情况。阿良，话说一半，你不好意思，信号不太好，我马上就到啊。你没事吧？啊？我们没事，小宝贝没事啊。哎，这边是南京环城公路，从南向北方向有6辆车的事故，你们赶紧派救护车过来。对，有人员受伤，还有救火车。8点50分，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南京环城高速由南向北滨海出口附近。我身后发生了一起多车连环追尾的重大交通事故。我们可以看到现场非常的紧急，目前警察、消防、救护人员已抵达现场进行现场救助。我知道，我理解。你们的情绪我都理解。你们，但是你们听我说。好，我知道。您是？你好，最高院刑庭的鲁南，你们无队叫我过来的。您受伤了？啊，没事。别激动，我别了。好，我知道，哎，吴队你好，我是我，抱歉让你久等了。别路上请讲。好。我是不是在哪见过你？不会吧？我第一次到南京。带卢法官去会议室。行，这边请。哎，卢法官。好。你们副庭在会议室啊，我处理一下就来。知道了。副庭，不好意思啊，我这是江州行政支队的乔政委。哦，您好，最高院刑庭鲁南。你好。吴队这回有事儿，他一会儿过来。哦，我刚才碰见吴队了，门口有几个被害人家属在围堵律师，他去处理一下。啊。您看我是在这儿跟您汇报。金港的案子不急，你先看看这案子。这是怎么个意思啊？今天把你叫来南京，除了汇报案子，就为……不好意思，我接个电话。喂，你们的心情我们能够理解，但法律是要走程序的。程序？我姐姐都走了9年了。9年了，你们年迈伸手，现在都没有个说。法院已经做出了判决，死刑是需要走复核程序的，好吧？请你们再等一等，法律一定会还你们公道。我们等不了了，必须要严惩凶手。你们要法律一定会还你们公道的。对。你们先回去好吗？请相信法律啊！相信法律。您好，这里是4星区交通支队，刚才是您在滨海出口报的警吧？啊，是我。怎么称呼？鲁南。哦，是这样，我们要麻烦您来支队做个笔录，协助我们了解一下事发当时的现场情况。如果您有受伤或者经济损失的话，也好一并处理。啊，这样，我现在这边有个比较着急的工作要处理，等我处理完了，我尽快赶过去，好吧？不是你这刚到，要急着去哪儿啊？我还能去哪儿啊？啊，晚上我得去上海赶车去金港啊！领导，您赶紧让我给您汇报金港那边案子的情况吧，我书面报告就写好。不，你先听我说，金港的案子不着急，回头再说。这边有个案子需要你协助一下。怎么？有什么棘手的问题吗？
这是咱们庭承办的另一起死刑复核案件，案情虽然牵扯到南京和江州2个城市，倒也谈不上有多复杂。这样，你一会儿把案卷看一下。啊。哦，等等，那个去趟洗手间，照照镜子，收拾一下自己，拿点下管最高院的法官。好，出门左拐。哎。不对，不对，不对！你又来干什么？还嫌不够乱啊？田阳的案子，田阳的案子已经到了死刑复核的阶段，我们的工作已经告一段落。你要是有任何的疑问，走程序上报。哎，久等了。哦，你先看看案卷。哎，有什么疑问，乔政委也能向你解释。哦，9年前的案子啊。对，9年前，在我市汉江区接到一起失踪报案，失踪人刘凤军于5月9日下午离开家后失联。根据家属提供的信息，刘凤军失踪当天携带了人民币10万元，打算去吴越广场换汇的集散地，私下换一些美元。根据这一线索，辖区民警多方摸排，通过走访得知，在下午的5点多，吴越广场绿豆汤摊子曾见到刘凤军随一男一女自广场离开。刘凤军遇害以后还被分尸了。第一部分尸块是在她丈夫报案后1周，也就是5月16日，在汉江西区跨海大桥下的浅滩区发现的。此后近1个月的时间里，我们又先后在汉江区和雁江区都发现了尸块。初步推断，应当是一起财产动机的故意杀人案，而嫌疑人很可能是以换汇名义将刘凤军带离吴越广场的一男一女。杀人和分尸用的同一把刀，而且这把刀还出现在另外一起刑事案件。说起来，这把凶器的发现时间甚至要早于确认刘凤军遇害的时间。5月11日。在汉江金汇夜总会附近，有2伙年轻人因为在夜总会发生摩擦，爆发了冲突，双方一路追打。其中一名男青年在路边的垃圾桶里捡到了这把猎刀，并用这把猎刀捅伤了对方一人。走了，杀人了！哎！警察及时赶到，把两边的人都抓了。这没有护手的刀，就是容易伤了自己。这刀上一共提取了5个人的 DNA。当我们把被害人刘凤军的 DNA 信息录入到信息库后，立刻就跳出了这个比对结果。我们才知道，原来凶器早就被起获了。伤人者的血留在了刀上被害人的血。刘凤军的 DNA， 田阳的 DNA， 还有一个不明身份者的 DNA。很幸运，在这把凶器残留的白细胞中，我们都提取到了 DNA， 其中有2组是与被害人刘凤军以及被告人田阳相吻合的。看来你对这案子挺了解啊，我也甭翻了，干脆你给我讲讲算了。之后的情况我更了解。还是我来说吧。当时虽然从凶器上提取到了 DNA， 但是被告人田阳还有李梦琪并没有犯罪前科，也没有 DNA 存档。再加上吴越广场人员构成复杂、流动性大，排查起来十分困难。江州警方始终没有能够确定凶手的身份，导致这个案件一拖就是9年。直到今年年初，我市经侦人员对于本市的斯塔瑞进出口贸易公司涉嫌贿赂海关人员，对董事长田阳采取了强制性措施。田阳被羁押之后，他的指纹
脚印还有 DNA 信息，我们都按照流程采样，并且录入了公安部的信息库。这不到1个小时，对比结果就出来了。主办室电脑警报响得满楼道都听得见。命案优先，这个案子当天就交到了我的手上。田阳就是9年以前在江州杀害刘凤军，并且将其肢解抛尸的人。之一，我看他还有个同案李梦琪。但是判决没他，还是人没抓着吗？就是因为李梦琪，你们老大才会来南京。哟，杨哥，这晚还忙着呢。这个吴队是您的？我发小，一起在审计局大院长大。她第一任老公是我大学同学，现在的老公是我法官进修学院的同期。哦，不，您这可是公事私事一起抓，甭瞎打听这些啊！总之，这案子在张涛手里复核了好几个月了，该提讯也提讯了，各阶段的证据全核实过，走访也基本完成了。我跟吴队沟通过这个案情，都认为对于这个案子，要慎重、慎重再慎重，不要紧赶着让这个田阳去死。刚才吴队他们不是也都说了吗？这个李梦琪8年前结婚，1年之后就失踪了，现在是活不见人，死不见尸。这跟我在金港复核的那个案子倒是有点像。咱们有句词儿叫做另案处理。怎么个另案处理？我是说，甭管这个李梦琪归不归案，他都不会影响对田阳的刑罚执行。还真不好说。从玉成开始，到张涛复核过程中提讯，这个田阳什么都认，只有一点，他坚称将被害人刘凤军带回他们租住的地方后，是李梦琪临时起意持刀杀人，他只是协助李梦琪分尸和抛尸。就这一点上啊，如果有李梦琪的口供来印证，自然是更完全。完全不完全的，也不会改变田阳的故意杀人罪。师傅，我马上过来，稍等啊。李梦琪怎么就突然失踪了呢？你能不能仔细的看看案卷？首先，吴越广场的目击证人证实，刘凤军是跟着一男一女离开的。其次，审讯田阳的时候，他准确地说出了李梦琪的各种身份信息。江州刑侦支队先后进行过3次照片指认，每次他都能够准确无误地从几十张照片中指认出李梦琪。第三，李梦琪结婚前曾混迹多处娱乐场所。江州警方找到了2名那一时期跟他相识的歌厅小姐，虽然时隔太久，他们无法明确地指认田阳，但却透露出李梦琪当时租住的地方，恰好就是田阳杀人分尸的那个筒子楼。那筒子楼现在还在吗？你说呢？9年了，对，早就推平盖写字楼了。都9年了，您觉得我现在还能做点什么？这案子不是张涛负责吗？哎，他人呢？哦，他跟乔治啊，哎，领导，您在他跟乔治现在也在江州，也在调查核实李梦琪的相关情况。哎，领导，您先别着急走，您得给我指条道啊！我就这几个小时，您让我到哪儿去给您找李梦琪去？鼻子底下是什么？吴队和乔正都在，自己去问。那2位你也看到了，他明显就不对付呀，这说话都夹枪带棒的。你尽量配合就好，这是他们公安主导的案件调查，人家内部有什么分歧，不关你事，你别在这推三阻四的。你别忘了，你金港的案子要组合议庭吧？你算上方院，你还差一个，到时候你可别来求我。啊，领导，咱一码归一码啊，您可不能拿金港的案子来要挟我。你说什么呢？什么叫要挟？我还不能给你布置任务了。这2边都是咱们的案子，需要分那么清吗？不是，领导。行了，抓紧时间啊，别耽误事了。去核实一下李梦琪的情况。别啰嗦了，赶紧去干活去。哦，对了，别以为我没问你就不知道了，你是遇上车祸了吗？受伤了没有？我是说除了脸上。我没事儿。赶紧换身，赶紧的啊，注意形象。好了，走吧。
法官，法官，哎，法官您好。哦，你是刚才那个？是的，是的。我是田阳的律师，我姓冉，叫冉森。哦，你好，你有什么事吗？我知道您是最高院的，是不是跟我当事人的死刑复核有关？我不是想替田阳喊冤啊，但刘凤军真的不是他亲手杀的。对不起，这个案子不归我负责。那个，你是律师，你应该懂规矩。这案件是张法官承办的，没错，但我向您反映情况也不违反规定啊。而且我认为，在这起案件的调查上，本市公安人为架设了很多障碍。那你应该去找督察或者纪委，懂吗？李梦琪只要一天没有归案，就不能确认是田阳实施的谋杀。如果是执行死刑之后才将李梦琪抓到，就只能听他的一面之词了，这样对田阳很不公平。这话你刚才怎么不跟死者家属说去啊？吴汉副队长知道李梦琪的下落。哎，最高院这哥们儿，怎么刚来就跟田阳律师搞到一块儿去了？卢法官，您看您想吃点什么？随便。那我就看着点了啊。哎，麻烦给我拿一下这个。来，您拿。这个多少钱一个？好了，给你了啊。谢谢啊。也不知道您爱吃什么，我就胡乱点了点。都行。水。嗯。谢谢。你刚才说吴队知道李梦琪的下落，什么意思啊？据我调查了解，田阳和李梦琪其实一直没有分开。虽然后来在江州，李梦琪傍上了大款，但最终还是追随田阳来了南京。是吗？那我八卦一下，既然这个李梦琪都已经追随到南京了，那为什么田阳又娶了别人呢？因为李梦琪在南京见不得光。什么意思啊？田阳来到南京之后，成立了斯塔瑞进出口贸易公司，但短短几年，斯塔瑞就成了南京排名前10的纳税大户。说这些全靠进出口生鲜，您信吗？你把话别说一半啊！既然已经说了，就把你知道的说说呗。我是斯塔瑞的法务，虽然财务记录我看不到，但我一直怀疑，除了正常的进出口贸易外，公司在暗地里同时境外走私。那你怎么不把这些跟相关部门反映呢？第一，我没有实证；第二，我端的是公司的饭碗。所以你老板被抓了以后，你就变成了他的刑事辩护律师。田阳是我的领导，也是我的当事人，不管是职业属性还是私心，他的个人权益都应当是我放在首位的。那田阳公司帮这个走私集团洗钱，他跟李梦琪是什么关系呢？南京最大的走私团伙基本上控制了东江港和北坞，也就是2个最大的口岸。据说这个团伙的头是个女的，所以我会觉得李梦琪在南京见不得光。李梦琪是个女的，没错，但总不能是个女的就是李梦琪吧？当然不是。哎，谢谢。虽然我觉得这个走私团伙的头目是李梦琪无凭无据，但这起码算是一个方向吧。我多次向警方反映，他们完全不理会。我甚至当面向吴队强调过这个调查方向，可他给我的回复是，与本案无关。等会儿，你之前可是说吴队知道李梦琪的下落，但是你现在这个意思，感觉你好像是在跟我暗示，这个南京刑侦支队的副队长
是本地最大走私集团的保护伞啊。咱们的人正在赶往医院确认身份。放大，再放大。吴队到底是什么人，我不好断言。但田阳宁可接受死刑的判决结果，也从未提起这个走私团伙一个字儿。走私也好，洗钱也罢，总不可能比故意杀人更严重吧？田阳宁死也要保护的女人，您觉得最有可能是谁？所以你认为吴队对这件事情选择性失明，是担心？假设，我是说假设啊，这个走私团伙的头就是李梦琪。只是走私的话，不涉枪涉毒总不会是死罪吧？可如果有别的死刑罪名缠身，那我想他不会顾及再把谁供出来。田阳的案子已经到了死刑复核的阶段，我们的工作已经告一段落。你要是有任何的疑问，走程序上报。你的这套逻辑啊，不能说是口语不通，不好意思啊，我话说的有点过，但确实是有点牵强。而且我刚跟你说了，我不是这个案子的承办人。不管您是不是这个案件的承办人，但我知道您是外来的，您不会受南京各方势力的影响。不管这个田阳他该不该死，但是我觉得啊，由你给他做律师，这都是他的幸运。哎，这个江州来的乔政委，你认识吗？凶杀案发生在江州，乔正是江州方面这个案件的负责人，他对这个案子格外上心，常跑来南京。因为我是斯塔瑞公司的法务，所以也询问过我几次。所以你对李梦琪的猜测，你也都跟他说过了。乔正其实还是很认可，他对李梦琪这个人很关注，很多关于李梦琪的重要信息都是他带。那乔正怎么看吴队啊？我没敢在他面前加个微信。好。我想你。卢法官，我是法官，你是律师，不能吃你的请，谢谢了啊。两位领导，在没有特殊原因的情况下，总拖着一起复核案件不给出结果，是没有办法向社会公众交代的，尤其是被害人家属。一起陈年旧案，汇集了3地的司法人员，还不够特殊啊？特别是让江州支队的政委都亲自到南京来了。吴队这边对案子一直没放手，但您太忙了，我也是过来看看有什么能帮忙的。行了，我队里还有事，那审判员回来了再叫我。卢法官，乔正，你这是在等我？你不觉得这事很奇怪吗？这比我现在正在金港办的那个案子比的话，这样算还可以吧？我是说在会议室那个局面。那也没什么。吴队跟我们领导希望我们能对这次的案子复核慎重一些，所以呢，你觉得有必要走到这一步吗？田阳这个案子在很多环节上都有操作的余地。公安这边可以延长侦查的时限，检察院可以推荐要求补侦，南京中院在判决上也可以斟酌，判个死缓，再限制减刑，我估计田阳这辈子都出不来了。
我是说，这案子一路速审速判，到最后让你们做死刑复核的慎重再慎重，不奇怪吗？可这也正是吴队找到我们，希望我们能对这次案件复核慎重一些的原因呢。他就是希望能有时间找到这个下落不明的李梦琪。可是谁在找？怎么？你是觉得南京公安这边办案有问题吗？还是觉得有人希望田阳死呢？我没这个意思，只是案子推到现在这个局面，我有一些疑问。邱正，你作为江州刑侦支队的领导，这个时间与其在这儿督战，还不如回到江州去加大寻访李梦琪的力度，来得更有效一些。东江港那边的走私团伙头目叫陈曼，也许是个假名。这不会也是听田阳那个律师的说辞吧？某种层面上，他知道的没我多。那具体的呢？我们只知道她是一个30出头的女性，身高1.67米左右，体态偏瘦。这些特征倒是跟李梦琪比较接近，但是这南京跟这个特征接近的女性，少说也得有个10万8万的吧。据见过她本人的透露，这个陈曼的脸上有明显的整容痕迹，而且不止一处。这些信息对你们公安来说有用，对于我来说没有意义。我是个在南京不方便执法，我更是一个在哪儿都没有执法权的审判员。这事儿啊，你呀，还是应该去找吴队。但吴队可是拜托了你们厅长。行了，我先走了，圈里有我电话。是李梦琪临时起意持刀杀人，他只是协助李梦琪分尸和抛尸。李梦琪怎么就突然失踪了？你能不能仔细的看看案卷？江州警方始终没有能够确定凶手的身份，导致这个案件一拖就是9年。我们做律师的，随时可能要见客户，备几套适合不同场合的衣服，能节省点。那什么，跟你商量件事儿呗。我这时间比较紧，也没空去买衣服。我看咱俩这体型也差不多，能不能借我一套我换换？你看我这啊，当然可以。您卖我也成。啊，不，您随便挑啊，就当我送您了。哎，别那么客气。哎，对，你以后说话呀，别老您的啊，太客气了。你看你这牌子我也买不起呀。你送我，我也不敢要啊。哎，这都可以啊。哎，好，我就是借穿一下啊。回头我干洗完了还给你。谢谢啊。没事。哎，对了，东江港和北坞哪个你比较熟啊？我这人生地不熟的，多谢你带路啊！我打个电话。哎，乔丽，你好。什么事儿，陆法官？不好意思打扰了啊。江湖救急呀，问你个事儿，如果你打算走私的话哈，你会怎么入手呢？什么叫我要搞走私啊？我不搞那玩意儿。我是说如果。那要看走私什么东西了。比如说像什么保护动物啦，啊，医疗器械、人体器官，什么汽车导弹、豆包咸菜，什么都可以。我想用什么样的运输方式呢？海运。那我得先找一个合适的码头。怎么个合适法呢？现在哪儿啊？南京。杂货码头呢，不方便运大件儿；专用码头呢，监管非常严。
那好歹你得先找到一个通用码头，就比如东江港。那我运气真不错，我现在就在东江港。卢法官，办案不能靠运气的。啊，对了，你干啥呀？这事儿跟朱红的下落有关吗？跟金港的案子没关系，我现在没时间跟你解释。到了码头，然后呢？躲避海关监察呀。怎么逃？不是我不愿意帮你啊，是你说的这个江湖，我没混过。好吧，好吧，谢谢了啊。哎，等会儿。哎，你是介绍的绍，朝廷的廷，没错吧？你们家就你一个吗？怎么突然问这个呀？哈哈，没什么，就多句嘴。行，那谢谢了啊，回头再联系。罗法官，咱们来这儿是要查走私。查走私这事儿用不着我，不是你说李梦琪有可能是走私团伙的老大吗？你离开金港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你接触过走私案吗？我说你懂不懂走私？哟，你不是跟我说没有下海的打算吗？我现在在南京有急茬啊，我就问你啊，走私团伙利用码头走货的话，我怎么才能找上这帮人呢？嗨，这事好办，你呀就找这个码头上最大的物流商，你就跟他说，你兄弟，我现在有上亿的货物要进口，但是又不想交税，麻烦你指点一下，这猪头应该往哪个庙里送呢？哎，别开玩笑啊！我都跟你说了，这是急茬，归不归我管这事儿，它也不归你管。行，赶紧的。这么说吧，既然是团伙走私，那么人家该打通的关节早就打通了，该伪装的地方你也绝对看不出破绽，所以你别指望找对了码头就能发现什么线索了。那物流部分呢？物流公司就负责搬东西啊，那杀人犯也是通过美团叫外卖的，好吗？那如果换了是你，你会怎么办？我，你说这个走私团伙成规模吗？规模不小。我会从仓储下手。成规模的走私团伙，大宗户必须有地方暂存，港口和进港的仓库临检的风险很大，如果把货物直接送到下家门口，那也不太现实。从港口到内陆之间的中转仓库是首选。接下来呢，要留意一下码头各批次货物的物流走向，看看哪一些是不在这个口岸停留，直接运到中转仓库。当然，这其中有很多正规合法的那个进口贸易，但至少可以缩小你的筛查范围。剩下的，那只有靠定点摸排了。物流交接是否用现金，有没有套号的集装箱等。走，不让进吗？不让进。好，快！好。反正总之吧，哎，你找到线索也好，找不到线索也罢，这搞走私的团伙可盐可甜，你小子一定要注意安全啊！好了。哟，陈师傅，师傅。快先给我起了吧，来不及了，我得上班去了。哎，卢法官，下一站去哪儿？去这儿。他们见过你吗？谁们？走私团伙？当然没有。我连走私这事儿都是猜测的。别紧张，我就是这么一问。把你名片借我用一下。你要这个干什么呀？我也没啥能做的。我在这儿也就待几个小时，碰碰运气吧。
师傅，师傅，你好啊，我是斯塔瑞的。我们公司一直用你们这儿做转运仓库，我今儿来看看货。斯塔瑞法务？嗨，什么法务？就是给老板跑腿擦屁股的。来，大热，抽口啊！这货是你想看就能看得了。曼姐的货，曼姐的货，你等等啊。喂，我这儿来个人，说是斯塔瑞的。地方对了，你原地等我。下梯，上来，上来，不能上来，不能上来，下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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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上来。对不起，对，下梯，下梯。不好意思啊。你干嘛的？我看你裤衩溜达半天了。你好，我是斯塔瑞公司的法务，我要找曼姐。找错地儿了，这儿没有什么曼姐，赶走。斯塔瑞公司帮曼姐带货，你们应该知道啊。哦，当然了，如果你们层级太低，这就是另外一回事了。斯塔瑞我当然知道，我还知道你们老板现在已经进去了。那你应该也知道他在里边对曼姐的事儿可什么都没撂，要不然你们现在还能在这儿劳动货呀？啊？这怎么的？威胁我呢？谈不上威胁，生意嘛，好合好散。我今天来呢，就是想替田总的家人要2人加费，啊，当然这事儿你们也做不了主，让我去跟曼姐聊。曼姐现在不在南京。她不在南京？啊。得，那我改天再来。哎，或者让曼姐跟我联系也行，名片上有我联系方式。哎，等会儿，冉律师，既然来了，别着急走嘛。曼姐虽然不在，但有些事儿我们哥俩还是能做主的。要不咱换个地儿聊？行。车帅啊！别瞎看，这边，在这儿等着。小哥，小哥，检查眼，给我。手机呢？手机给我。进去吗？哎，你干嘛你？这些东西我们帮你看着，进去。
坐，冉律师。您好，您怎么称呼啊？曼姐的事儿，您能做主吗？你很着急找曼姐啊？田总被判了死刑，人一死啊，就说不清楚了。所以有些事儿呢，最后还提前跟曼姐说清楚比较好。冉律师，这曼姐跟斯塔瑞的关系，你是怎么知道的？我是斯坦瑞的法务，您说呢？你不是冉芬啊？你谁呀？笑哥是吧？别紧张，别紧张啊！其实我是不是冉森这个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只要知道，我跟斯坦瑞跟曼姐的关系都非常紧密，这就够了。不然的话，我也不可能来到这儿，对吗？很好，这小胖是法官。解锁。你答对了，我确实不是冉森。来，麻烦你过去，那边去。把他绑起来啊！哎，我操！你要想活着出去，你赶紧动动手吧。法官大人。哎，你啥呀？进去！2号押运车在 S225省道中段遭遇3级滑坡，冲出路肩，掉到山谷里了，请求救援！我在，6个小时不可能。我让你的人来是帮忙的，不是来捣乱的。到底怎么回事？鲁南，鲁南，哎，你又搞出什么事了？啊？江笑，我学弟，我舔着脸把他调来当卧底，打入陈曼的走私集团，为的就是把这个团伙一锅端。快2年了，我这好不容易取得陈曼的信任，而且就在今天晚上，
整个行动就要收网。可你的人一到南京，哎，不到2小时，把我们2年任务差不多全搅黄了。哎，你都干什么了？不是你说让我查查这案子吗？那田阳的律师和那个乔正都怀疑这个陈曼有可能是李梦琪，我就顺着这个线往下摸呗。摸着摸着，我就瞅见。你说拉倒吧，你那叫摸吗？你那就是上面。我已经准备撤了，好吗？是你那2个兄弟非要带我去见你，那我只能随机应变了。你把嘴闭上，你还有理了。根据我了解到可靠消息，今晚9点，陈曼将返回南京，但他在京港转机的时候，会跟赶往京港这个岳志超碰头，利用伪造的票据清关一批走私品。但是这类报关清关明明网上就可以进行，陈曼这么做，就是要确认南京是否安全。你来看。这人是你吧？啊，我来的路上遇到了车祸，我这正救人呢。哎，这跟你们的行动有什么关系？这个人叫岳志超，是南京超越律师事务所的主任合伙人，也是陈曼的狗头军师。在这起车祸中受到了严重的颅内损伤，人现在在 ICU。嘿，这巧劲儿的啊！现在这个姓岳的能保住命就不错了，更不可能再去跟陈曼碰头。陈曼这人为人狡诈多疑，这种情况很有可能改变他返回南京的行程。这个情况确实很意外。吴队，咱有一说一，这不怪陆南，这就怪他。不过不是这件事儿。刚才吴队跟我紧急联系过，就是在商量。一旦陈曼改变行程，整个收网行动就要延后。可这小子突然冒出来，惊动了团伙的人。我为了保障他的安全，不得已拿下那俩人。现在他是安全了，可我这卧底行动啊，差不多就到头了。既然那2个人已经被控制了，你的身份就没有暴露，怎么能说行动被破坏了呢？再说了，陈曼今天不回来，要过个10天半拉月，等这个风头过去了，是不是风平浪静，他不是还得回来吗？被控制住了。你当我们公安是什么人？这2个人要羁押、要收监，就必须要有正当的罪名跟手续。就算我可以把他们单独在看守所收押，可是没有不透风的墙，任何一个环节都有可能走漏风声。哎，这再说了，哎，这不见了2个大活人，其他人不会调查监控吗？只要看到他们进了江校的办公室，这事儿就兜不住了。我多次向警方反映，他们完全不理会。我甚至当面向吴队强调过这个调查方向，可他给我的回复是与本案无关。咱们去这个保安的监控室把监控调出来，不行找人把它删掉吧。没有公安的强制力，这事儿怎么落实啊？可一旦动用公安的强制力，照样会引起他们的怀疑啊。但田阳宁可接受死刑的判决结果，也从未提起这个走私团伙一个字儿。走私也好，洗钱也罢，总不可能比故意杀人更严重啊！感觉你像是在跟我暗示，这个南京刑侦支队的副队长是本地最大走私集团的保护伞呀。吴队，我会尽量想办法，尽量拖延，不到万不得已，千万不能取消行动。啊，张警官，我想请问一下，你是怎么知道我不是冉森的？因为他跟我说过，他没有见过你们其中的任何一个人。他见过我，但他不知道我是陈曼的人，他只知道我是田阳的朋友。那他去过库区吗？至少我没在库区见过他。哦，我他妈也不想在库区见到你。
不对，不好意思啊，我呢确实是不知道你们这次的这个卧底行动。你看现在这个状况，咱们可不可以？什么？我们可不可以？可以什么？可不可以拿我兄弟的性命冒险，赌他卧底的身份不会暴露啊？哎呀，吴队，别那么大情绪嘛，咱们在一起好好想想办法。该想办法的是你们，你们要想好怎么向所有人解释，你们如何导致这次行动彻底失败的。没错，陈曼如果今天晚上不回来，这次行动就失败了。你们这一帮废物，都是什么东西？让你找个人这么费劲吗？啊！岳哥跟海哥刚刚是在这盯着我们卸货的，一转身就不见了。废物，真是服了！还不快去找去！如意，如意，王海，你们他妈人呢？不听。三潭医院斜对面有一家饭馆，他家的3咸虾仁饺子味道不错，台菜年糕也还行，去尝尝，别白来人。哦，对了，把你今晚去新港的票退了，通知房员把手头工作也停了。副领，我是来跟您请示补救的办法，您怎么还让我吃上饺子了？再说金港那边案子还没完，这里不需要你的掺和了。照这个打法，金港那边的案子，指不定你跟方圆这整出多出圈呢。这可是您一个电话给我叫过来的。没错，所以今后凡是背锅的还得是我。闹不好，你小子得换领导。别站着了，我这没有多余的饭碗。刘法官，您跟我说句实话，这么半天您都查到什么了？我说我什么都没查到，就算是我真查到什么，司法机关办案我也不能跟你说呀。那咱们聊点能聊的吧。那李梦琪，你们为什么那么确定他还活着呢？我是说，不光你一人啊，他这都已经失踪7年了。田阳被捕的那天，我也在公司。我是公司的法务，你们凭什么带田总走？有正式的手续吗？你们有证据吗？小陈，去我办公室拿一份刑事辩护的委托书来。这个是你的吧？来，给快照。耳环，还只有一只。是的，只有一只耳环。这只耳环应该就是李梦琪的。怎么了，陆法官？这耳环如果真是李梦琪的，那怎么会在田阳那儿？这田阳其实他有100种方法可以得到这个耳环，对吧？
包括杀了李梦琪。他没杀李梦琪，因为后来公安在搜查田阳轿车的时候，从车里发现了一个礼物盒，里面除了一瓶昂贵的欧泊尼眼霜外，还有一张卡片。从江州到南京，对你不离不弃，这话倒是像是写给情人的啊。目前我们知道的，从江州到南京一直跟田阳有关系的女人，就是李梦琪啊。李梦琪如果活着，她真在南京的话，那我相信南京警方早晚会把她抓住的。我就是一法官，在这儿人生地不熟的，还真帮不上什么忙。不是，罗法官，罗法官，谢谢了啊，罗法官。相对于国家司法体系，无论是我的当事人，还是作为辩护律师的我，都很弱势。我们的能力有限，我们的权力更有限。很多时候，我们只能寄希望于现行体制下的某个司法机构，或者更具象一点，某个办案人员。那你至少应该寄希望于对的人。那你告诉我，谁是对的人？是在其位的那个人，还是会为真相去全力以赴的那个人？你说这话怎么听起来像是在夸我呀？我只知道您从北京跑来南京，不会只是为了把手上的罪犯坐实落案。那我要是没来呢？那也要有人去替田阳争取一个公正的结果，这才是法律的正义。杨律师啊，我开始有点喜欢你了。回见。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罗法官，罗法官，吴队他在开会呢，你真的不能进去。这事啊，就由我们法院系统来办吧。吴队，我跟他说了不能进来，不怪他。老傅，你的人。你是诚心要国乱是吗？领导，我想了一下，我还是不能服从您的安排。你说那家饭馆我去了，不过那天饺子点的面味道还真不错。你是真有事儿？真有事。那你跟他说吧。吴队，刚才的事儿实在抱歉啊，回头院里要怎么处分我，那是后面的事儿。眼下呢，我还是有可能协助咱们照计划实现让陈曼返回南京的抓捕预案的。好，你说怎么抓？要么在金港抓，要么就是想办法让他回南京的计划不变，在南京守望。必须在南京抓。如果他不在南京被抓，那他的那些大小头目就会取代他，很快就会有第二个、第三个陈曼。只有他回到南京，他的手下才会露面。想要把他们一网打尽，这几乎是唯一的办法。那好，咱们就在南京抓他。如果找人代替岳志超跟他见面，让他安心的话，是不是就可以按照原计划来实施？岳志超跟了陈曼很多年，不是说找个人顶替就能糊弄过去的。试试嘛，如果不成功，还可以在金港抓他嘛。如果在金港那边抓，我就必须和当地公安合作，我要得到他们的支持，这需要花费时间，来不及的。我有熟人呢，你就别犹豫了。这是我的案子，我知道该怎么做。也许我的建议不是最好的选择，但你现在只有这一个选择。哎呦，卢法官，你怎么才回我电话呀？我还一直惦记着你那个走私副业的事呢。你可真够闲的。你知道你那条短信给我惹了多大麻烦吗？出什么事了？细节我回头再跟你说。现在解决麻烦的机会来了啊！你先决定要不要帮我。你这可算是胁迫了啊！说吧，需要我做什么？我可事先声明啊，这事儿存在一定风险，你先掂量掂量。那在一块走。说实话啊，跟我现在的处境相比啊，你让我干什么都行。鼓起来。太好了，首先你得马上出发，
1个小时之内赶到金港机场。剩下的我路上跟你说。没问题，我马上出发。乔律，你真不问问我具体要让你干什么吗？没问题了。他只是个律师，保密界限还是要明确的，不能让他知道全部行动内容。他比你们想的要懂事儿，知道什么不该听，什么不该问。当我知道这个金港的律师叫乔少廷的时候，我就查了一下。乔正是他的亲姐姐，你不知道吗？之前还真不知道，凑巧了。圈子不大，凑巧很正常。可是我现在怀疑的是，你是不是真的了解这位姓乔的律师？对于我们要用到他的那一部分，我很确定，这就够了。现在乔少廷已经在去机场的路上了，还有45分钟，陈曼就要落地了。咱们必须得抓紧时间，给出足够的情报来支持他，这样的话才能让陈曼相信。相信什么？相信他是岳志超律所的一名合伙人呢。岳志超哪年毕业的呀？他比我小一届，他都办不起什么案子呀？如果是南京以外的案子更好。他代理过的案件还真不少，主要是南京这边的，其他省份的也有一些。除了案件信息，最好呢，我还是要了解他的律所状况和家庭状况。如果是有更多的生活细节就更好了。抽不抽烟，喝不喝酒，我小孩在哪个学校上学，上了几年级，买不买奢侈品，养不养小三。如果是有他那个电脑硬盘里的动作片的番号，那就更好了。总之呢，越个人，越私密的信息就越有用。需不需要我把他番号里边那些种子也都传给你啊？是你在找我帮忙，别跟我开玩笑。你说的这些我都懂，但是现在时间有限，我只能说尽力而为。公安这边的技术部门也都在积极的帮你准备啊。但是话说回来了，百密还有一疏，有些情况你还是需要随机应变。事在人为，你赶紧去找，我到了机场就要看到。这么多事儿，这么多信息，他一下子记得住吗？放心吧，他肯定会挑重点的。再说了，作为全国10家律师，一目千行，过目不忘，这是基本功啊。哎，我还得再用一个人啊，冉森。谁？冉森。不行，他是田阳的辩护律师，有没有参与走私我都不知道。所以我才要用他呀。如果他没有参与，那说明他是安全的；但如果他参与了，只有动起来，他才会露出马脚啊。江笑，江笑，看见我弟跟孟海了。他俩不是只会装车的吗？我操，车是卸着呢，人没了，打电话也没人接。关键今天晚上这批货是孟海这条线的下家，他不在不行啊。孟海天然跟着你弟啊，学不了什么好，你就上周围澡堂找找。上次公安扫黄，我带人去方园后门救他俩，衣服都没穿，裤衩就他妈跑出来了。我跟你听我说，我弟是有点不靠谱，可是他关键的时候从来都没耽误过正事儿。是，我要今天晚上有单，他不是不知道。但那不是你弟吗？我管不了啊。你再好好找找啊。你这样。我去装车那边看一眼，你要实在找不着啊，就跟他们说今晚我去交货啊。他们呢，不至于连我这张脸都不认。乔少廷马上到机场了，你们的动作得快一点。我不能让他在没有保护的情况下去跟陈曼见面。哎，他知道你找我了吗？不知道，我希望他能有背水一战的状态。再说了。如果等你们出手，这就说明我们的最佳方案已经失败了。你们到了通知我啊。哎，乔正，能不能麻烦你帮我一个忙，去一趟南京医院的 ICU 病房？为什么？
有些事情你的身份跟交警好谈一些。我是说我为什么要听你的指挥？我要是你，就把右手抓的家伙给松开。我弟跟孟海到底在哪儿？这俩小子干死活，给了一箱充号的货，想自己跑单，人被我扣下了，咱怎么处置呢？等曼姐今晚上到了，她来决定。那他俩是第一次这么干，还是一直这么干？我没多问，我等曼姐到了，他俩有开口的机会。那咱就等曼姐回来。你为什么要让他上医院？你要知道，这好歹是我的案子吧？你做什么事情之前，你是不是应该先跟我？你放心，我没有向乔正透露任何我们的行动计划，我不给他安排点事儿，难免会节外生枝啊。我这不是……吴队，江校那边来信息了，跟他说照片收到了。不是，他请求紧急电话，现在已经打到指挥中心了。喂。陆先生找不着他弟弟跟孟海，跑监控室来查监控。我跟过来了，把他放倒了。但我现在没办法处理他，监控指挥车又不在，我怎么办？吴队，放倒了？什么意思啊？就是把他勒晕了。你把人控制住，我马上就到。不行，吴队，我现在保安监控室，保安就在楼下，我现在把他弄出去的话，人来人往，这风势太大了。那你什么意思啊？我可以干掉他。你疯了，江笑！卢星已经被你制服了，你这么做就是犯罪，绝对不行。我可以先把他勒死，然后让保安打120，把人往……绝对不行！哎，你是当卧底当久，你忘了自己是警察了是吧？江笑，队里的人马上就要死！我现在命令，马上撤出工业新区。鲁南，通知金港的律师，行动取消。海港支队可以直接在机场抓人。吴队，不能取消任务，就差这么一哆嗦了。我坐牢，死刑也罢。我这不是在跟你商量。吴队，通知队里备齐，全部集合，目标工业新区。是的。我这是命令，你听见没有？现在就给我撤出来！吴队，来，我跟他说说。江警官，我是鲁南。鲁南，你还有脸接电话？你先冷静一下啊！现在不是骂我的时候。就他妈你搞出些事了！我冷静不了，把电话给吴队。我他妈不想跟你说话。大男人不要意气用事。行动不会取消，你原地待命，我会想办法替你解围。咱俩的事儿回头再算。他妈替我解围！吴队，能不能让我帮忙处理这个情况？我需要您给我派一辆车。去吧。拜托你啊，稳住江笑，我会想办法把那个叫什么卢星的给你带出来。谢谢啊。客气。喂，鲁南，是我在医院了。岳志超的随身物品清单和现场照片我都已经发到你手机上了。另外，刚才在 ICU 门口，我见到岳志超的爱人和孩子了，我偷拍了一张，也发给你了。我现在回去跟他们再多了解一些情况。等等，你别去。你想用什么身份去跟他们谈啊？你的警察身份对岳志超的家属太敏感，
咱们现在并不知道岳志超他老婆对岳志超的营生到底了解到什么程度。岳志超不是律师吗？你说的营生指什么？你的问题太多了。那你过来跟他谈。我现在有事过不去，这样，你在医院等着，我找个合适的人去跟你联系。喂，罗法官，哎，我这边情况了解差不多了，你看我们在哪碰面呀？我有个急事需要你帮我一下。我把乔正的电话发给你，他现在在南京医院，需要你协助一下，好吗？但你还是不能告诉我，到底这些事儿和田阳的案子有什么关系？如果破坏了保密范围的界限的话，我恐怕连继续调查这件事的资格都没有了。所以说，你如果需要我继续帮你，就别问那么多。行，那你把电话发给我吧。喂，徐女士，哎，不好意思啊，我刚才在接电话。啊，您说，啊，我方便啊。什么东西？是刚找到的吗？啊，好的，好的，好。哎，我现在离您不远，我马上过来。师傅，哎呦，烟抽的怎么样？哎呦，是您啊！没戴眼镜，一下子还没认出来。跟星哥约好了啊！啊，没事没事。哎，喂！嚯，你这捆绑趣味可以啊！有那么多废话呀！哎，你干嘛呀？你到底怎么那么赶紧的呀？我这下面好几个电话催我去交货了。你现在就可以走了，啊？这儿交给我就行了，你忙去吧。如果有可能的话，帮我准备辆车。门口野马你开走吧。那辆车是挺酷的，不过太招摇。那车陈曼送田阳的啊，不是我的。啊？真不是我的。他跟你想法一样，想开又不敢开，没事到园区溜半圈，过过干瘾。那是怕车放着电瓶没电了。行了行了，别解释了。没问题。这你拿着，以防万一。我没有持枪证。这枪现在有户口本了吗？拿着呀！你这么，你怎么那么磨叽啊？你到底想走不想走啊？不要拉倒。哎呀！哎，慢点儿。喂，兄弟，酒量怎么样啊你？啊？徐女士，
怎么不进来说呀？田总现在不在家，我进去不太方便，咱们就在这儿说吧。您说您找到了什么？啊，我今天回来的时候，小区门口干洗店的人叫住了我，说田阳有2件衣服放在那儿洗，早就洗完了，但是一直没有取。打他电话呀也没人接，这不正好让我带回来了吗？我回来一摸，其中1件外套的口袋里面有几百块钱，还有半瓶这个。我问了洗衣店的人，说送过去的时候就有。这是漱口水。田阳从来都不用漱口水，我给他买他都不用。那也不是我的啊，因为我从来都没有用过这个牌子。您发现的这个又找到了我，那是什么意思？那件外套啊，是田阳上次出差的时候穿过的。不是说他这个案子牵扯到一个姓李的女人吗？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对这个案件会不会有帮助。我不懂法律，也不想帮倒忙，所以我想问问你，这个该怎么办？这个您打开过吗？没有。那您跟我过来一下。放里边吧，我们得把这个交给公安。好酒，我错了啊！嚯！行，已经也差不多了。我去，我操！哎呦，这不是新哥吗？怎么喝成这样了？没事没事，男人嘛，谁心里边没点伤心事儿啊？喝美了。讲出来就好了。哎，你们俩交给我，我给他扶进去。不用，你踏实歇着啊。对了，那个，邢哥这事儿，别随便乱说去啊。那底下人知道你笑话。知道。对了，那个楼上还有酒，下班没事整2口。好，这是讲究人，谢谢了。谢谢。小金，把车开停车场去，在车等我消息。好。小少廷已经到了，注意啊！通知小赵，那个穿棕色衣服的就是陈曼。他们没和乔少廷接触啊，怎么办？别理他，走过去，让小赵他们走过去。那个穿黑衣服的应该也是他们的人。
让小赵他们跟远点，问问2队到位了没有。他们不知道在那儿聊什么呢？跟小赵说，让他跟着陈曼。2队跟着乔少廷。来接岳律的吧？我不是接他，我是他的合伙人，我是来替他接人的。你是陈总的人？这弟弟为什么没来？岳律在去南京机场的路上出了车祸，我没见过陈总，所以我就举着岳律的牌子来接陈总。怎么了？陈总也临时有事儿？你好。喂。到车上。陈曼那边有3个人。行吧，我待会儿非得让乔少廷这小子把我骂死不行。我这边还好，就是费点劲，没事，你们就盯着那头就行了。好。嚯！小金啊，目标可能要离开机场，你把警车扔这儿，赶紧给我找辆民用车，开到停车场出口附近。这是陈总。陈总你好，我是超越的合伙人唐少廷。我认识世超那么长时间，没听说他有合伙人。陈总你好，我是德智所的乔少廷。赵队，领导指示，乔律师是自愿的，但他不是穿制服的，让你们一定要确保他的人身安全。明白了。你们合伙人的顾名思义就是面上看不见的。岳律师呢出了点意外，这次我来替他接待您。看新闻了，伤挺重的。是啊，还好现在人救回来了，但是呢还在 ICU。你觉得他有救吗？能活吗他？哎呀，颅内组织受伤，怕是不太乐观。行，不说他了，找家坐会儿，吃点东西，坐下来聊聊。去吃点东西。不行，我就先办您交代的事儿。刘文，沈清，
请我中心，我是鲁南，2号押运车在 S225省道中段遭遇山地滑坡，冲出路肩，坠到山谷里了。刘白伤势严重，他一直在吐血，我估计他最多撑不过1-2个小时就会死的。领导，你想想办法，刘白他已经不行了。押运车上的全球定位系统显示，再往前不到20公里就有将军救助站。我们已联系了那边，他们没有车辆，无法立刻赶到。救助站已经有人从往这边来了，追上刘白，往他们赶来的方向靠拢。那沈倩呢？不想刘白死，需要保障人方的生命安全。命令是我下的，事后追责我来扛。不可能！为了抓他，小闯这边牺牲了1名特勤，2名卧底，我不可能让他走。来，这什么命令？现在不是一心用事时候，你必须考虑清楚。对不起，领导，这个命令我不能执行。指挥中心，我是2号押运车押运员鲁南，我携带伤员刘白以及嫌疑人沈庆向救助中心方向靠拢。行了，把他扶起来，把他扶起来。怎么样？啊，那些信息他们用上了吗？卢法官压根儿就不想听我询问到的情况，应该是过时效了。我知道你们司法机关办案，或者要开展什么行动，是绝不会向我们这些体制外的人透露的。有时候既不知道目标，也不了解进展，更无从猜测结果，就这么被牵着鼻子来回转，真挺沮丧。就目前他们做的事儿，我知道的不比你多，尽其所能提供帮助吧。校长，有些话我知道我说不合适，吴队他们这么做对您真的太不信任了。他们有他们的道理，我在南京不方便执法，所以很多事情我确实不能参与太深。我最近了解到，斯塔瑞公司刚成立的时候，加上你，田阳一共聘用了2名法务，另外1个是女的，有印象吗？印象不，印象不深了，只记得他姓刘，干了不到1年就离开了。我应该还有他的名片，我可以回去找一下。您贵姓是？就是想多了解一些情况。在田阳身边见过这个人吗？没印象，我应该是没见过。这是8年前的李梦琪。在当年婚礼的礼单上，我们找到了田阳的名字，所以田阳
很可能就在婚礼现场。当初这个李梦琪，可能就是因为田阳穷才嫁给别人的吧？那她后来为什么跟着田阳回南京啊？因为田阳有钱了？我是田阳的律师，不是他的爱情顾问，这个事儿我还真回答不上来。但田阳确实挺有女人缘的，来南京。徐慧文，你了解多少？不了解你，只是在田阳家见过1、2次，挺朴实的，听口音应该不是本地人，啊。老毛病。我对苦味的耐受力太差了。哎，你有漱口水吗？没有。这话说回来呀，不是一家人，还真不进一家门。志超跟他那老婆爱贪小便宜那劲儿啊，真的是一模一样。他手上老戴的那块百达翡丽，您见过吧？为了那块表给我折腾的呀，非得让我去找沈阳的总代给他打折。赵哥，别往后震一震，我在反光镜能看见你。小金啊，前面就是高速连接线了，你们要格外小心，这种路段最容易暴露了，别跟太近，但也别给我跟丢了啊。我这边呢，能帮你们找到外面找不到的表，而且还保真。靠边停一下，我有点晕车。怎么了，陈总？乔律师，志超是在去机场的路上突发车祸，直接就送去医院，到现在都没有醒。他什么时候把我的事托付给你了？干嘛呢？这是？死了嘞！把包拿来。陈曼要勒死乔少田啊！对，赵队那边的人亲眼看到的，赵队离他还有3公里，是不是该出手干预了？吴队，吴队。陈曼是走私犯，不是亡命徒，他不会干这种既没意义又暴露自己行踪的蠢事的。给你2分钟解释。不是那案子，你以为那2个人是怎么判的缓刑？我记得这事儿是志超亲自去办的。当然啊，是他开的庭啊，这带取保候审是我运作的呀，没有取保哪来的缓刑啊？他可没这么说。当然啊，你是他的老板，他要向你邀功，而我在乎的是实惠。哎呀呀呀呀！还有上个月在江州被扣的那批货，
9号出的事儿，他1个礼拜后才去办，早上去的，中午就办妥了。你以为这效率是哪儿来的？是我在江州海关运作了1周。你不是说好了2分钟时间解释吗？怎么又来了？你松手，让他把东西收了。我不松，你先让他松，他松我再松。你还是没解释，志超是怎么把今天这事托付给你的？这是他给我发的邮件，内容和日期都有。你不会不知道他的邮件地址吧？中午我跟他联系，是120的人接的电话，还问我是不是他的家属，我就知道出事了。既然志超对我有托在先，我就必须帮他把这事给办了，我才跑到机场来受这个罪。你们一直都这样吗？互相托付？手机不是在你手上吗？你自己往上翻呐，有很多我们的邮件往来啊。我说你们搞进出口的现在都那么暴力的吗？要是信不过我，你就让我滚蛋就好了，你何必把我往死里勒呢？开车。乔二婷怎么样了？我们在等海港支队的现场汇报。哎，卢星怎么喝成这样了？嗨，一醉解千愁嘛。江笑呢？他没事儿，他让我谢谢你。这家伙还真大方。刚才我说让他给我准备辆车，二话没说就把野马车钥匙递过来了，害得我差点没忍住。你别说，要不是因为工作压身，我还真想摸摸那车。那辆车啊，就是陈曼送给田阳的。可能嫌他太招摇了，田阳虽然很喜欢他，经常摸摸看看，但从来不把他开出园区。现在他人进去了之后，这车就归了江笑了。今天晚上行动结束之后，你想摸都摸不了了。我这琢磨了半天，还是觉得乔律师那边风险太大了。这陈曼一伙真要害他们。您呀，千万别那么紧张，吴队心里边有数。再说了，乔少廷他于公是大义凛然，于私是两肋插刀，这是。他们到商业中心了啊。好，这位乔律师啊，没事就好，没事就好。老傅，我们这次准备虽然仓促，但不代表我们没有准备。好，你稍等啊，我这就出来。乔律师要吃点什么？我不吃了。方便的话，帮我点杯咖啡，普通黑咖就行，不加糖不加奶。志超也老点这个，是不是你们当律师的都喜欢喝咖啡啊？怎么可能啊！这哥们儿对咖啡因过敏，好像还对茶碱过敏。我们每次在一起的时候，他不是喝水就是喝酒啊。是吗？那我记错了。陈总，您还有什么需要盘问的？干脆一次性问完吧。省得在这左一句的右一句的试探，我是在给你干活啊！你到底能不能信得过我？你心里最好还是有个数。乔律师这脾气可比志超大多了。我就说错一句话嘛，不至于。
忙了。远程有监控，现场有测影，我们搜集了岳志超所有个人还有工作信息，模拟了陈曼各类问询的应答方式。我们甚至还伪造了岳志超跟乔少廷之间完整的网络通信和电话通讯记录。老傅啊，刑侦也是技术活儿，破案不是靠人命堆出来的，更不用乔少廷大义凛然。无队。说。他们进了一家露天餐厅，乔二廷已经报了官了，一切正常。请照对他们，千万注意策应尺度，不要暴露身份。我是当过牧羊犬的，别的不敢说，就布控和策应这类活，我还从来没有暴露过。你怎么在这儿？当然出任务。你呢？走那边说去。这就是你半道开小差去拿的重要物证啊！当时徐慧文电话里说的挺着急的，我就赶过去了，没想到误了你这边的事。你觉得这瓶漱口水会是谁的呢？啊，田阳自己不用又随身备着的，一定是他很重视的。会是李梦琪的吗？啊，当然有可能。这上面一定有指纹啊，或者 DNA 什么的。你没用手碰过吧？没有，毕竟是做法律工作的，这点常识我有。那我再告诉你一个常识，叫做证据来源。我刚才不是跟你说了？他说你就信了？你有没有去问过这家洗衣店？你有没有去核实过田阳出差的时间和他把衣服送到洗衣店的时间？这些应该是我的工作了。行了，咱俩别跟这儿杵着了，到你车上聊吧。你看啊，你把它交给我，这就变成了我或者是公安机关的工作了。但是你不奇怪吗？田阳被捕，从侦查、公诉到审判阶段，这个东西都没有出现过。偏偏到了死刑复核，才由被告人的家属交给了你。就算徐慧文说的是真的，怎么这么巧啊？这半瓶漱口水的来源恰好就是公安机关取证范围之外的一家洗衣店。你刚才说的那些我都可以去核实，但我相信徐慧文没理由撒谎，因为太容易被揭穿了。另外，如果他和李梦琪有关联，那田阳的死刑复核顺利通过，对徐慧文才是最好的结果。他没必要在最后的节骨眼再给出这么一个干扰项。你说的也不是没有道理，但是我们并不清楚，对于徐慧文来说，什么才是最好的结果。哦，这也不是我的啊，因为我从来没用过这个牌子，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对这个案件会不会有帮助。你怀疑徐慧文？不是怀疑，是一种习惯性的警惕。乔正呢？他不是跟你在一起了吗？啊，从医院离开后我们就分开了。哦。天堂。他是不是别的事？我不想跟孩子说。妈，等回头啊，一切安定下来再说吧，好吗？哎呀，妈，我现在家里来客人了，我回头再跟你说，啊。不好意思啊，我妈电话。没关系，能理解。哎，我刚才听你打电话口音，不是本地人啊，老家哪里的？江苏，小地方。
曹警官，你今天找我有什么事儿啊？你听过李梦琪这个名字吗？我听冉律师说过，你跟田阳结婚6年多，如果他生活中有什么不对劲儿，你肯定有察觉啊。前些年吧，我孩子还在上中学，我这个孩子是我跟我前夫生的。那个时候我白天要上班，晚上还得照顾他的功课，我哪有时间天天盯着他呀？田阳公司是做什么业务的？了解吗？进出口食品啊，不是假货吧？怎么可能呢？我们都有执照的。再说他没事还得给孩子吃呢。哎，你平时用什么化妆品？我看你保养的挺好的。我什么牌子都有，乱七八糟的。参观一下，别介意啊。现在好多人都用这个牌子啊。是，紧致效果特别好，香气也不是那么浓，男女用都合适。下午给冉律师漱口水的时候，他还问我那个牌子是不是我或者老田用的。老田根本就不用漱口水，我呢，也只用你刚刚看的那瓶。孩子出国上学以后，有时候我嫌老田打呼噜太吵了，偶尔也出这屋。打扰你半天了，我该走了。你要是想起什么，随时给我打电话啊。哦，我没给你留电话吧？啊，对。你把你手机号告诉我，我拨给你。1684-0524-811。收了，一会儿存下来。走了。广西贺州市，主犯叫王林。我之前在行动简报里不是跟你们说过了吗？不对，冉森从学会。也就是说，一旦乔少廷把这张伪造的发票输入电子报关系统，就会触发警报。是的，而且祭祀的这样无权干预，你们得赶紧想办法通知他。办法我们来想，警照得做好布控。现在有个突发事件，广西那边替陈曼伪造报关发票的团伙被端了，所有的文书号输入了电子报关系统，其中就涉及到金港进出口的。金港警方已经协同缉私部门普遍撒网了，现在就等着警报被触发，通过电脑 IP 定位来实施抓捕。商业中心已经有金港的同志在那里守株待兔了。如果乔少廷把这张伪造的发票输入电子报关系统，就会触发警报。这样，不管陈曼是在金港被抓还是逃走，我们南京这边的行动可能就失败了。这发票是假的，报不过就是报不过，这必须得让缉私局那边网开一面。我现在去找领导汇报，但从我找领导汇报到领导找缉私局协商，再到解除这张发票的警报，需要时间。当务之急是要求乔律师把这件事情给拖下来。如果故意拖延报关的话，会不会引起陈曼的怀疑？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现在得先通知乔律师这件事儿。你先去跟领导汇报吧，通知乔少廷拖延时间这事儿，我来想办法。你有什么办法？言文，你去吧。你真有办法？试试看吧。
喂。啊。你确定他能明白你想爱是什么？那需要我做什么呀？好，我明白了，我来想办法。小谢，你过来一下。那边那个是谁的人？那是吴队的人。接个电话行吗？那麻烦乔律师开个免提吧。喂，陆法官你好。乔律师是吧？我是最高院刑庭的鲁南啊，我跟你联系过，你有印象吗？当然，我还存了您的电话。找我有什么事儿啊？依据我们掌握的情况，2004中刑出自第0105号刑事判决书，也就是王博李晓坤故意杀人案的死刑复核，是不是你们所已经拿到了2名被告人的代理委托啊？是的。我跟你说啊，由于案情已经进入到死刑复核阶段，所以我有义务通知你，你们最好尽快确认具体的委托律师是谁，免得耽误这个阶段的代理工作，懂吗？我明白，您放心吧。还有啊，算我多嘴问一句，这个阶段的代理律师是谁啊？总不会是你吧？这个指派呢，是所里头最终决定的，为什么不能是我呀？是这样，你好像因为投诉被停止执业了。刑事辩护必须要由正常执业的律师来担任代理工作呀。你被吊扣执业证，你还敢代理死刑复核案件，恐怕会触犯律师和律师事务所违法行为处罚办法呀。鉴于你的职业经历一直不怎么清白，我还是特别提醒你一下啊！如果你对相关规定不了解的话，你可以随时来问我，但是我不想看到你的名字出现在委托书上，懂吗？卢法官，虽然我被停止执业，但是是有时限的，很有可能在死刑复核阶段，我的执业证就恢复了呢。而且啊，恕我不敬，您作为法官，用这样的态度和措辞说话，不合适吧？哼，像你这样的情况，停止执业至少3个月起。至于我的态度和措辞，你有意见，你可以投诉我。什么世道，到哪儿都是三孙子。啊，没事没事。我来。要小心这个。我能去趟洗手间吗？哎，刚好我也想去一趟。哎，上洗手间带手机，不怕掉进去啊？你就这办法？如果乔少廷稍微机灵点，这个办法就有可能行得通。这里面不可确定的因素太多了。这个乔律师能不能正确领会你的暗示？他能不能像你想的那样，临场应变？金港公安现场的配合能不能到位？这些环节都是不可控的。实施和制定一个计划，永远要面对意外，而解决意外的唯一办法就是随机应变。可控的部分靠自己，不可控的部分靠信任。那你就是相信乔少廷啊？那家伙的求生欲挺强的。你跟领导汇报过了？跟基斯那边商量是需要时间的。那大概需要多久啊？他不可能一直这样拖下去。我们只能等。
你还真挺称职的，严防死守，就是不太挑地儿。哎呦，等会儿，这太野蛮了。不对。哎，你不能平白无故的给我半瓶漱口水，就说是重要物证吧？来源呢？取证记录呢？你好歹把那个姓冉的律师给我留下来做个笔录吧。事发突然，这些东西都可以慢慢补。我的想法是，你先让技术队查查看，看上面能不能提取到指纹或者 DNA。如果有，咱们缺什么补什么；如果啥都没有，那就拉倒吧。经了这么多人手，肯定是能查得到的。但这是个程序问题，我们但凡收了他做物证的话，就需要登记，需要登记就要把相应的材料补齐。如果陈满和李梦琪真是同一个人还好，如果不是，我真的不知道他们俩你们更想让谁归案，是陈满还是李梦琪？小孩子才做选择。哎，乔尔亭那边传出来信息了，赶紧招呼你们人，按照这上面编排的去做。好的。报关的网页伪造的怎么样了？差不多了。可是我们怎么才能让那个乔律师点进我们这个链接呢？哎，他之前用什么方法登录的网页？电子邮箱。是我们掌握的那个吗？对，就是。你把链接直接发到他的邮箱里，就冒充是海关的自动回复。好。那他能看出来是我们发给他的吗？没事，在邮件上加一个数字编号就好。好的。哎，方圆，有急事啊！父亲交代了工作，需要你、吴队还有雄伟法庭的兄弟们帮个忙。陈曼往外面打了电话，查。好。依据我们掌握的情况，2004中刑出自第0105号刑事判决书。再不补就赶不上飞机了。大概还要多久？10分钟吧，就是重来一遍，很快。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应该很快就会通过。我知道，到时候周寿会收到报关通过的短信。你们的木质外包装箱上没有 IPPC 标识。会不会搞错了？这批货的到货港是哪里啊？西平啊。行，那我马上打电话找人去核对一下。你找的不会是宗飞的人吧？宗飞？
西平港那边一直是宗飞做主的，你不知道啊？陈总，我不是不知道，是不理解。我和岳律师经手的所有工作，都是为了让您的业务变得合法化，或者哪怕是看起来合法。光是合法这一点上，我们就不可能跟宗飞那些人有任何的牵扯。哎，乔律，什么事？在西平港吗？啊，我正准备离开呢。赶紧回去。你帮我确认一批刚到港的货物，这里面可能有一部分的木质包装箱上是没有 IPPC 的。别，哥们儿，能不能绷一会儿？我先去趟别的地儿。不行，我赶时间呢。你行不行啊？你要不行的话，我换别人了。哎，算，你别麻烦别人了。你把货号发过来，我现在就回去啊。哎，别走了，回去。找这人可靠吗？陈总，咱们做的是合法生意，可不可靠都不存在风险。我能喝点东西吗？谢了。哎，鲁南，这金英又是谁啊？现在知道这件事情的人越来越多了，你不要忘了，我们的行动是有保密范围的。没有人知道这次行动的内容和目的，包括乔少廷，他们只知道自己应该完成的任务。倒是你，赶紧催领导，再这么拖下去可就兜不住了啊！不是我，哎，我现在正忙着呢啊，有什么事儿咱们待会儿再说，好吧？等一下，陆法官，你听我说，我现在正在田阳家旁边的洗衣店附近，我本来想着过来核实一下那瓶漱口水的情况，没想到你在我在这儿看见谁了？他怎么在那儿啊？好，那你在这儿等我啊，我这就过去。哎，你哪儿也别去啊！我告诉你，现在是行动最关键的时候，你必须留下来协调各方人员。这不是有你吗？你才是行动总指挥啊！知道就好啊！我现在就命令你留下来协调各方人员，直到陈曼坐上回南京的飞机。抱歉，我是法院编制，还真不归你管。再说了，我去也是为了协助你啊，不是你说李梦琪你也想要的吗？哎，你。你看，不是木箱，是木箱下面的防潮架。我是问你该怎么办。哎，要是极个别缺标的话，那还好办，我可以让您偷偷给换了。但是现在看来这么多，恐怕要等到检疫人员检疫之后，给这些防潮架打上 IPPC 标示，才能顺利通关啊。离西滨港最近的检疫机构大概是几分钟车程，要不要我现在安排他们过去？这么说吧，需不需要我改签机票？你是必须亲自等到这批货物过关吗？行，那我抓紧时间。没事，你放这儿吧。我现在就过去啊，你放心啊，1-2个小时就检疫完了。咱们啊，这出入境检疫局有人啊，我一会儿看看检疫员是谁啊。慢点，好啊，好嘞，那这么着，哎，老胡，谢谢啊，没事。毕哥，咱现在去哪儿？去离这最近的西平检疫局。然后呢？然后找个检疫员过来检疫那些钢架。那批货的防潮架都有标示啊，咱这不是假照片吗？还检疫什么呀？我哪知道检疫什么呀？
乔队职员给我发了个信息，告诉我都安排好了。好，记住啊，乔队咱自己人，他怎么说咱就怎么做。好的，走。乔正跑这洗衣店干嘛呀？你跟他在医院的时候，没跟他提那瓶漱口水的事吧？没有，我一个字都没提。跟着他。哎，卢法官，店员好像就是跟他说了徐慧文取走衣服的时间。不用这么大疑心吧？你怎么知道的？哦，我一直在外面看店员跟他说话，我这个人懂一点唇语，店员说的话也都挺简单的。那乔少言具体怎么问的？角度问题没看着。嘿，我刚想夸你。啊，我到了啊！你看看，法院贴着封条呢。到这儿，法院封检疫站干嘛呀？这谁知道啊？你没地儿问去啊？西平港广源检疫检验站啊！你先别挂，等会儿。除了这儿之外呢，还有2个检疫点，离港口都很近，而且路程也差不多。您看让他们去哪个？都行，赶紧抓紧时间。你别在这儿耽误功夫了，直接去下关检疫站。金毅他们走了吗？行，那把封条撤了吧。替我谢谢检疫站的同志们配合工作，也谢谢询问法庭的兄弟。剩下的我回头跟你解释啊。辛苦了。那我们现在怎么办？等着他？你在车上等我，我进去看看。这已经牵连了方方面面这么多人，大家伙再合演一出戏给陈曼。要是陈曼发现其中的漏洞，这戏毕竟是戏啊。戏演砸了，金港的公安现场就能抓捕陈曼。最坏的结果我都已经想过了。底线是无论如何不能让陈曼再逃走。吴队，领导那边已经完成交涉了，海关在几分钟内就会对陈曼的假发票开绿灯。知道了。这倒是个好消息，可怎么通知那个乔律师呢？我有个办法。到了，催命一样。你就放心吧，都搞定了。还能不能让人吃口饭啊？啊，就这么说了。我到了啊，看看啊，下关检疫检验站。怎么才到啊？来不及了。你不是在那个出入境检验检疫局有人吗？让他们别去现场检验了，就在这搞定。什么就在这儿搞定啊？这不是这么回事儿。你连过场都不走，人家怎么给你开手续啊？就是钱的事儿，摆什么破架子呀？告诉他，让他报个数。我给你5分钟时间打通关节。
搞定了。赶紧报关通过，这样你也不会耽误飞机。我在志超这儿呢，我也算是不负所托了。没想到这次报关这么麻烦，我也算理解为什么志超要找你合作了。我记得来的时候你说，上个月江州那批货是经你的手才报关成功的。啊。你上卫生间的时候觉得无聊，还能看社会新闻。乔少廷，德智律师事务所合伙人，全国10家律师因为王博、雷小坤的案子及牵扯邹亮的死，被警方羁押审查。你在看守所被关了1个多月，上个月怎么去的江州？有些事儿，您最好还是别问了。万一我说漏了嘴，您又让他在这儿把我勒了吗？别紧张呀，曹律师。他只是在考虑要不要赶紧走。去哪儿？去你家，或者去华邦医院、幼儿园也行。陈总，您这就……一点玩笑也开不起，你给我解释清楚不就行了？既然二位查过我，那不会查到我还有个亲姐姐吧？没错，我上个月是在看守所，而且我的亲姐姐乔少妍是江州刑侦支队的政委。您说的情况我们都明白，但是如果您要做进一步的查询，我们需要您提供客户有可能涉案的相关证明，以及您单位所开具的介绍信或者是调查函。您应该也明白，这些年来，越来越重视对通讯隐私的保护，我们也是规定的。明白了，谢谢。哎，我先问，你怎么会在这儿？这上面可没说还有你这么个弟弟。他是公安，还要把他的亲属全部都公布出来，好让有些人有事儿没事儿去个律所、去个学校什么的要挟他。麻烦解个锁。兄弟，咱们就这么走下去，什么时候是头啊？我看你这兄弟也快挺不住了吧？你们这基层的公务员也太不容易了，一个月也就赚个几千块钱吧。我不是瞧不起你们赚钱赚的少，我就是觉得你们一天这么拼命，太不值得了。你这哥们要真没挺住，国家能给补偿多少钱？5万、10万、20万，不能再多了吗？500万，你
和你的兄弟每人500万。知道你这人仗义、讲义气，让你自己拿着钱走，把兄弟扔这不管，你肯定不能干。你再想想他，要是就这么走了，能给家里留下什么？放了我！如果是我没追上，3天之内，钱我肯定送到。最后，我申请在报上，从来都是说话算话的，而且这件事情你没有任何责任。起来！起来！你要是再废话，我就认定你要逃跑。啊？你刚才不是还夸我仗义吗？那我就提前给你知会一声。就现在目前这种情况啊，你如果再这样，我会跳过鸣枪示警的程序，懂吗？起来！扶好啊！喂，小舅子，你这是在干什么？你又想使唤你姐姐是不是啊？我说你是不是一天到晚闲着没事干？你要是真没事，就过来陪你姐夫我哈2口，行不行？哎，姐夫，我姐呢？哎姐，你使唤你姐，你姐使唤我，她这不在旁边都 Jackie 呢吗？我这帮她拿快递，你是打电话真会挑时候啊！我正在上班，你等会儿啊。我是你老公，咱俩下楼买菜，手里现在被挟持，不管他是什么，把他圆过去。你等会儿啊！哎，晨儿，稍停电话。哎，什么事儿？哎，姐，今天咱们的乔大队长没上班啊？135我的夜班，你忘了？哎呦，我这一忙给忙糊涂了。你把 Jackie 给我，我带他溜2圈啊。啊，对了，你别忘了问问他啊，那个葡萄上次给咱爸了，他收了没有？咱爸吃过了，挺好吃的，但是呢，就是太甜了。你跟姐夫说啊，以后不用这么麻烦了，这边都有卖的。哎，爸最近身体怎么样啊？挺好的，就是不安分，总是发牢骚，总是嫌我这儿照顾不好，那儿照顾不对的。我呢就跟他抬杠说，有个闺女啊回不来，
您看儿子在您身边尽孝，您总该知足吧？不是让你多溜几圈吗？再去溜去。是我不好，有些事儿是不能拿忙来当借口的。我对不起爸，也对不起你。对了，姐，我跟你说个正事儿啊，就是上回我托人找你去找那个江州海关运作那批货的事儿，你还有印象吗？什么货呀？你上个月不就是让那个星月的律师过来报关吗？怎么了？哎，对，是。事情不都办妥了吗？我记得最后是按工艺品报的吧？哦，对，是。那当时如果没有你帮忙，这事儿肯定办不了的。那个岳律师呢，这几天可能要去趟江州，他是想啊，连你带海关的那些朋友呢，一并表示感谢。什么海关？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别在电话里胡说八道，没记性是不是？行，我明白。那岳律师他，你让他来了之后直接跟我联系，有什么事儿见面再说。行，那等他到了江州之后，我就让他直接给你打电话啊。那先不说了。哎，少廷。哎。你多保重啊，帮我给弟妹还有孩子带好。你跟爸说，我要是一有空啊，就回去看他，好吧？哎。看来你姐办事比你靠谱。系统问题也怪我？笑什么？亲姐俩呀，这默契度就是高。我相信刚才就算是我不在旁边，就凭你们姐弟俩这个聪明智慧啊，肯定能把这个关给过了。你别担心啊，你弟那旁边啊，周围全都是咱们自己人，所以安全你100个放心。是，我让乔律去帮这个忙。你为什么要把我弟卷进来？首先，我真是不知道他是你弟弟呀。这其次，在金港我也只熟悉他这么一个律师。最重要的是，我觉得他行。你为什么让他一个人执行呢？哎，这事儿应该已经解决了。我保证，还给你一个全虚全影的弟弟，行吗？你什么也保证不了你。这是这几年来，我弟第一次给我打电话。你这话是要感谢我吗？你想多了。我就是说啊，刚才我听这话里话外的，你弟弟好像对你意见挺大。他真的是因为你平时太忙没时间回去看你父亲吗？他不满的。是我母亲从病危到过世，我就没有回去过。原因你不用告诉我啊，我理解。我相信啊，你肯定是有你自己的理由。我就是说呀，这都是一家子人，何必呢？对吧？有什么事儿可过不去的呢？你现在有空了，都回去看看不就行了吗？回去过，从头到尾
少天一句话没跟我说。那你父亲呢？他甚至都没正眼看我。真是情父子。那你解释解释。没法解释。现在该我问你了。啊，没错，我是跟踪你到这儿来的，但是你为什么要到电信大厦来呢？你看，你还来继续回答我的问题吧。乔律那边应该是搞定了，他们正去停车场，估计是送陈曼赶飞机。太好了！哎，转告海港的弟兄们，等行动结束之后，我一定去金港请他们吃饭。那乔少廷行吧？我就知道他能办妥。行了，只要他们上了飞机，这事儿就算成了一半了吧？刚才还真是有点紧张，要不是乔正恰好在边上，嗨，这事等我回去慢慢跟你细说吧。我怎么还不回去？不是你让我继续找李梦琪的吗？你不需要在吴晗那儿替我说好话。是就是嘛。我倒是觉得吴队他并不是针对你，他只是对行动的保密范围有些紧张。对了，你刚才说你去洗衣店核实了徐慧文取衣服的时间，那这跟你的电信大厦有什么关系？我和徐慧文交谈期间，注意到几个疑点。首先，她用的化妆品里有欧珀尼这个牌子。现在好多人都用这个牌子啊，紧致效果特别好。其次，我注意到徐慧文和田阳是分房住的。嫌老田打呼噜太吵了，偶尔也住这屋。那这电信大厦呢？中间他接了一个电话，用的是黑莓手机。当我走的时候和他互留电话，他掏出了一部3星手机。走了，给我存下来。走了。现在一个人用2个手机也很正常。但用黑莓手机的不常见啊，毕竟大部分使用黑莓手机的人看重的是它的通信加密服务。另外，他留电话时下意识就说出了3星手机的号码，说明3星手机应该是他的常用手机，但他却用不常用的黑莓手机和他家人通话。所以你来这儿是为了查他的通讯记录？没错，但这部分超出了我的权限，所以，就算你没有跟踪我，我也会去找你和吴队的。哎，不好意思，小郑，麻烦你叫辆车，咱俩一起回支队啊。你好，先生，刚刚您闯了红灯。不好意思，刚才我有点溜号了，对不起啊，对不起。麻烦您出示一下驾驶证。哎，好。哎，你人呢？我这正准备叫你一起回支队给漱口水做笔录呢。卢法官，我就在这附近呢。我刚闯了个红灯。警察同志正在开发。哎，行了行了行了，你怎么老在关键时刻掉链子？行了啊，赶紧的，支队见。怎么着？还真等着我给你开门？不敢。卢法官，你听我解释，我不是瞎跑，我去跟那辆玛莎了。玛莎？是啊，你应该也发现了，有一辆紫色的玛莎一直跟着我。你去找乔正了，我刚下车想溜达一会儿，玛莎就动了。
我觉得不对就赶紧去。所以你去玩《速度与激情》去了，追着了吗？我没跟过。但我行车记录仪一定拍下了车牌和型号，你们查查看，说不定还能发现什么细节。这样啊，我跟吴队说过了，既然这事儿牵扯到徐慧文和他让你转交的物证，所以呢，你得去做个笔录，你就直接交给他吧。啊，你带他去吧。哎，乔丽，我帮了你个忙，我少活10年。我正准备打电话夸你啊，说你沉着冷静、智勇双全呢。得了吧你啊，少来这套！我就问你，那3个人跑不掉了吧？抓人这事儿可不归我们法院管啊。我告诉你啊，我知道你很明显掺和到了公安的布控行动里。我不知道你在里面扮演的是什么角色，但是在嘉华中心递给我手机的，还有那个一直在我身边晃来晃去那半长头发的小伙，肯定就是公安。你就说吧，是不是会把这3个人抓起来？不出意外，再过2个多小时，这帮人应该就归案了。你们负责把他们绳之以法，那咱们就两不相欠。你跟他们是什么仇什么怨啊？大哥，刚见面就把我往死里勒，那是好人能干出来的事儿吗？有道理，这种人绝对不能让他们在外边待着啊。总之啊，我个人非常感谢，也非常抱歉让你冒了这么大险，谢谢啊。什么意思啊？你说完了就完了？我还没说完呢。我问你，刚刚你为什么不跟我姐在一块啊？你这是担心你姐啊？我还以为你们俩关系不好呢。没错，我是跟她关系不好，那你以后也别把她牵扯进来。今天这事儿跟你姐手头的案子到底有没有关系，现在还不好说啊，所以也算不上牵扯。还有啊，别一提你姐你就上头。哎，我说小舅子，你是不是一下就听出来我是恁姐夫了啊？你也闲得无聊。你可真是个工具人。啥工具人？别人当工具使也没什么不好的。办案抓人对我来说就是工作。连办的什么案、抓的什么人都不知道，也是工作。反正是维护法律，领导交代的工作就尽职尽责的把它做好呗。唉，高境界。擦的什么东西，还挺香。雪花膏的味儿啊，我还挺喜欢这种，怎么讲，古早味儿。哎，吴队，好，我这就去找你。什么事儿？冉森的笔录我们做完了，行车记录仪我们也看了，是辆紫色的玛莎，车牌照是I79361，那辆车我也看到了，车上应该只有一位女性司机。吴队，我们随时可以出发。哎，我再强调一遍啊，除了1队还有2队，其他的人都去找这辆玛莎，我们已经联合交管部门进行排查。有消息的话，第一时间通知你们，出发。还有事吗？最重要的事还没跟你说呢，我希望我们之后说的话，不要让乔正知道。你什么事儿都不让他知道，你们俩之间是有什么芥蒂吗？我跟他之间完全是公对公，只是有很多事儿他在这根本就插不上手。但如果行动内容被泄露的话，他又是知情人之一，就会很麻烦的。那我明白了。如果现在这样的话，万一情况内容被泄露了，你只需要怀疑我和父亲就行，是吧？如果真的是那样的话，我到时候真得好好查查你。
那个徐慧文的通讯记录呢，我们已经查了。那部黑莓手机是登记在他儿子名下的。陈曼在机场打出的那个电话就是打给这个号码的，而且他们在通话期间刚好就是乔正去找徐慧文的时候。他怎么跟陈曼还有联系啊？你这是揣着明白装糊涂是吧？作为给陈曼洗钱的公司，徐慧文很有可能就是斯塔瑞的真正控制人。现在这么看起来的话，田阳不管是作为老公还是董事长，都只是个傀儡。那你们之前怎么没调查出来啊？因为徐慧文的身份是有保密范围的。他现在发现自己暴露了？应该是。他到现在也没有回家，2部手机都关机。我们已经定位了他的手机信号，应该都是在往出城的方向走。那他很有可能把2部手机……这我知道，很有可能把2部手机扔在2个出租车上，给司机几百块钱，让他们分别朝不同的方向开，干扰侦查。所以最有效的是去找那辆紫色的玛莎。哎，不停。张涛和肖志啊，已经从江州回来了，哟，正从机场往这边赶呢。那郑超回来了，我是不是可以撤了？哎，不对，你之前是不是说等冉森录完笔录，我跟付婷就可以走啊？无队的前提是，要是没有什么意外情况。要真有什么意外，咱也做不了什么呀。哎，你觉得徐慧文有可能警告陈曼吗？陈曼现在在飞机上，他们俩现在联系不上啊。再说了，留在这儿的大管家又是你们自己人，我觉得徐慧文现在对陈曼尽忠的最好办法就是确保自己不要被捕。趁着张涛他们还没到，那我能不能先去交通队录个笔录啊？人家都等我1天了，我做完就回来啊。行，那去吧。哎，冉律师，你还在这儿呢？哎，我正说要把我这衣服拿去处理一下呢。哎，我估计这时间也来不及了。要不这样，我回去把你的衣服干洗完了给你寄过来，行不行？这都快7点了，你别在这儿蹲坑了，赶快回家吃饭了啊！卢法官啊，您和公安的人跑进跑出的，可什么进展都不跟我说，我陪您忙活了半天，没功劳也有苦劳啊。这样，我的2个同事，也就是田阳死刑复核案的承办人，正在来这儿的路上，马上就到。有些话呢，我虽然不能跟你说，但是我可以详尽如实的告诉他们俩。到时候呢，你该提辩护意见提辩护意见，他们该怎么复核怎么复核，好吧？我也只能交代到这儿了。那您是现在要走了吗？没有，我得先去交通队去录个笔录去。我送你吧。不用不用不用，这都1整天了，我老跟你这律师搅和在一块儿，说不清楚。师傅，不好意思，稍微等我一下啊。别泄气，今天啊，真是帮了大忙，不光是帮了我，也帮到了你的当事人。我向你保证，我这2个同事绝对都是尽职尽责的法官，啊，他们一定会审慎的对待田阳这个案子。谢谢你，卢法官，我相信你。保重。师傅，有醋的吗？有，这也是醋的，这也是醋的。喂，是肖警官吗？是我，你谁啊？我要走投无路了。你怎么了？我有重要的消息要透露给你，但是我只能跟你一个人说。你要说什么呀？你要是想找到李梦琪，就一个人过来见我。你在哪儿呢？静宝区
东鼎路北口那个废弃的商业楼。我就说，怎么在这么惨烈的事故现场，你还能保持冷静？嗨，原来你是法院的同志啊！说实话，事故发生那一瞬间啊，我也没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好在运气好，没受伤。出租车司机在高速行驶的情况下，没有看清旁边的路况就变道，引发了这起事故。我看这司机也不像是疲劳驾驶啊。但是我们查看了监控，推测后边的车辆正好处于后视镜的盲区里。盲区？你的意思是后视镜和倒车镜都看不见的那个夹角？对，我们相信出租车司机在变道前肯定通过后视镜和倒车镜观察过，而后面那辆车正好处在他的盲区内。哦，其他那伤员怎么样了？伤势有轻有重，但都没有生命危险。那就好。对了，这里还要感谢及时报警、参与积极救治。谈不上，给你们添麻烦了。不客气，不客气。我在这儿呢。从江州到南京，对你不离不弃，这话倒是像是写给情人的啊。不好意思啊，请问这个能借我看一下吗？哦，我媳妇儿啊，让我给她买这个牌子的东西，我觉得挺老贵。这东西好用吗？还行，能用，也没那么贵。嗯，这个味儿。我还挺喜欢这种，怎么讲，古早味儿的。他家东西都这味儿，跟小牙膏差不多。谢谢啊。现在好多人都用这个牌子啊。是，品质效果特别好，香气也不是那么浓，男女用都合适。啊，这南方的天儿真是说变就变，还好你来得及时，要不然我就成落汤鸡了。我想你陪我去个地方见个人。支队人手这么紧张吗？在没有弄清楚事情的原委之前，我不想扩大知情范围。搞得这么神秘，我跟你去，那我就不知情了。我信任你。我何德何能啊？比你队里的兄弟还能让你信？我老公跟我说过，他有一个和他过命的朋友，在一次押送过程中，也是下着这么大的雨，出了意外，他受了重伤。他那个朋友在雨里扛着他走了很久。后来又遇上了劫匪，他的朋友击毙一个捕获一个，圆满的完成了押送任务。最重要的是，他还把我老公及时送到了医院里，救了他一命。我老公叫刘白。哎呀，这个老傅可真是会牵线搭桥啊！得，不对，我以后是不是得叫你弟妹啊？我个人特别感谢你，也信任你。好吧，老刘的事儿咱们回头再聊。你这带我到底去见谁呀？你给我的那瓶漱口水上采集到了 DNA 样本。不会这么快就出比对结果了吧？比对信息库很庞大，运气好的话可能1个小时，运气不好的话，1天是他，1个星期也是他。不过前提条件是
必须在信息库里有相同的 DNA。那到底是出没出来结果？信息库的结果没有出来，但是内网弹出了吻合的结果。内网？公安人员的生物信息在内网上都有备案。你给我的那瓶漱口水，上面的 DNA 是乔少爷的。在车上等我。把大灯关了！卢警官，我们是湘菜救护站的，来的路上正好遇到工委会的车，还把我们先把大灯关了！什么？先把大灯关了！好，小唐，灯关了，灯关了。你们是救助站的？对，卢警官，我姓马，救护站的卫生员。这是受伤的同志吧？小唐，快，把这个同志抬上车！先别动！你来救人都不带给担架吗？卢警官，实在不好意思，来的时候没有车，这么大的雨，我们拿担架也不方便。你都不问问我，他受的是什么伤啊？
没错，我确定。我到现场的时候，他已经死了。手下那么多人你不带，你干嘛非让鲁南跟你一块去呢？当时在瓶口有乔正的 DNA， 这件事情原本就很奇怪。但是呢，又没有指向什么明显的犯罪。如果那个时候消息传出去，很容易引起凭空揣测和风言风语。所以我想着让鲁南陪我去最合适了。我只是想找他聊聊。聊可以啊，你打电话让他来不就是了？我给他打电话，他没接。你怎么知道他在那栋废弃大楼里啊？行，知道了。在哪儿？静宝区。这周围有什么？有几个待拆迁的小楼。你为什么要去静宝区那个废弃大楼呢？因为徐慧文给我打电话，约在那里见面。徐慧文给您打电话这事儿，你怎么不先通知我们呢？因为没人告诉我你们在搜捕他。把这个记下。他在电话里怎么跟你说的？我还走投无路了。你怎么了？我有重要的消息要透露给你，但是我只能跟你一个人说。既然是吴队要你陪他去，你又为什么没跟他一起进去？他应该说服你们吴队，是他说他自己先进去看看，让我在车上等他。那你为什么又进去了呢？徐慧文的2部手机，一部扔在出租车上，另外一部封在一个闪送包裹里。他拿哪个手机号码给你打电话呀？这个号，上面有时间。这是座机号吗？9字头的，是不是网络不好？你应该打过呢。看通话记录。我一到就给他打了，没打通。既然你没有直接联系上乔政委，你仅凭一个定位，就摸黑跑进去，这不是轻身犯险吗？你干嘛让鲁南跟你一块去呢？我也是怕事态发展到什么我说不清的地步，所以让鲁南去，这好歹有个见证啊。至于为什么我自己进去，我当时没多想，我就想着在1对1的情况下，乔正会更放松，很有可能会更加坦诚。吴队跟乔正在1楼都没有发现徐慧文的尸体，怎么偏偏被你发现了？我这么跟你说吧，吴队呢是从大楼的这个方向进去的，而我呢发现了玛莎拉蒂之后，是从大楼的另外一个方向进去的。徐慧文的尸体离我进大楼的方向很近。你看到他的尸体之后呢？之后我就看到了乔正。
你怎么会在这儿？这是徐慧文吗？如果乔正没有发现尸体，那就说明他来的时间跟我们一样，晚于徐慧文的死亡时间。在之后，吴队就出现了。 我不是让你在车里等我吗？为什么擅自下车？我本来只是想在车周边溜达溜达，看看周围环境，毕竟这儿挺诡异的。但是后来我发现了那辆紫色的玛莎拉蒂，也就是说，这儿很可能不只有乔正，还有其他人。那你可以给我打电话，你就这么贸然进去。再说了，一个徐慧文又不是我对付不了。我只是发现车了。 我怎么知道车里面坐着谁？到底有几个人啊？再说了，我进去也是为了协助你啊。我怎么觉得是你不信任我？信任你。那乔正呢？也相信。除了她是乔少廷的姐姐，你对她还除了有什么了解？刘该是你老公之外，我对你了解也不多呀。 但这并不妨碍我相信你。这徐慧文到底是自杀还是他杀？不好说。 现场勘验的结果得明天才能出来。为什么呀？那个地方的电力被掐断了，楼里这么黑，怎么完成勘验啊？现在只能把现场封锁了。可以借一些照明器材用吗？你不是不知道，今天队里有重大行动，人手本来就吃紧。再说了，这灯借来了，天都亮了。那验尸呢？尸检能不能帮助判断是自杀还是他杀？除非有非常明显的防卫性伤口或打斗痕迹。如果徐慧文只是从高空摔下来，验尸最多能证明她是被摔死的。哎呀，这再说了，这验尸结果不也得等明天才能出来吗？借。不对，问完了。不灵，不对，你就直接跟我说，徐慧文的死有鲁南什么嫌疑？傅灵，您放心，跟其他人比起来，我嫌疑最小。 是他说的这样吗？该帮的不该帮的，我们都帮了。上天入地无所谓，出生入死也认头，可别到了最后啊，自己都摘不干净。鲁南，我们走。老傅，不是，老傅你就到这儿，有什么案件复核上的托付，张刀交趾会跟你们沟通的。鲁南只是来帮忙的，我不能说最后把他搁在这儿吧。再说了。 这件案子他又不是承办人，我也无权要求他继续留下来。傅灵，要不然咱们再待会儿。啊？我算了一下，咱们最晚10点多离开这儿，应该就会赶上最后一班去京港的火车。你是管协是管软硬了？我是觉得目前这个状况，如果会影响到田阳死刑复核案的结果的话，那我觉得他就不完全算是个闲事儿。我想等张涛和焦志来了以后，跟他们核实一些情况。 然后最终给出一个完整的结果。吴队，你是不是也倾向于徐慧文是他杀？我是觉得，不管徐慧文是他杀还是自杀，他的死都很可疑。那如果是他杀，你觉得动机是什么？灭口？谁灭口？是陈曼集团还是李梦琪？我问过江笑了，应该不是陈曼的人动的手。 因为他们根本不知道陈曼还有徐慧文之间的关系。有道理，但我觉得应该也不是李梦琪。你的意思是，徐慧文和李梦琪之间并没有什么关系？不是，因为我觉得李梦琪可能已经死了。
小郑，要不要吃饭去？我这儿有饭卡。我可以走了。你没戴手铐，门又没锁，外边又没人看着你，你不是嫌疑人呐。你这饭挺好啊，有菜有肉的。你真不说。那这徐慧文他到底是什么意思啊？他是说他知道李梦琪的下落，还是说他知道谁是李梦琪啊？他只说我要想找李梦琪，就一个人去见他。事情到了这个地步，我总有种感觉，这个李梦琪啊，很可能已经死了。不可能。徐慧文话里话外，更像是他会把李梦琪交给我。你这么肯定啊？你好像很希望这个李梦琪还活着，能跟我说说为什么吗？乔正，田阳和徐慧文到底跟你什么关系啊？一个是案件嫌疑人，另一个是嫌疑人家属。除此之外，我不认识他。那为什么徐慧文从田阳的口袋里找到的半瓶漱口水上有你的 DNA 呢？我不知道，而且我不怎么用漱口水。那你用眼霜吗？想起来就会用。怎么了？没什么，我就，哎，那个欧什么欧珀尼那个牌子你会用吗？我什么牌子都用。不对，你也用眼霜吧？吴队在3楼发现了徐慧文的挎包和她身上的东西，这是物证清单。知道了。啊，这个能给我看看吗？乔正，我们局的领导已经跟你们领导联系过了，你们领导的意思很明确。首先，你这次来南京并不是公派；第二个，明天现场勘验结束之后，如果你能彻底洗清嫌疑，我们会派人送你回江州。你们领导要求你回去之后就尽快向他述职。第三，从现在到排除之前，你不要离开这个院子，我们会给你找今天晚上休息的宿舍，希望你配合。这算是对我强制措施吗？不算。不过你们领导也说了，如果说你拒不执行的话，就拿你当一般涉案公民对待。不对，我也有个疑问。你说在那瓶漱口水上验出了我的 DNA， 我怎么能知道，在整个过程中，那瓶被作为物证的漱口水没有被污染过？你什么意思啊？我的意思，这是你的地盘，你想怎么查我都行。谁来监督你呢？乔正啊，不只是漱口水上有你的 DNA， 你在江州从警10几年，9年以前突然离职，2年以后又回到江州支队，并且获得提拔。在你离开的那段日子，刚好是刘凤军被田阳杀害，李梦琪失踪的时候。你查我人事档案？不用我查，你们领导发给我的。不过你离开的那2年到底去了哪儿，是一片空白，没有任何人知道。我爱人那2年出国工作，我跟他去国外了。真是令人信服的解释啊！车钥匙呢？什么钥匙？那辆玛莎拉蒂如果是徐慧文开过来的话，那他身上为什么没有车钥匙呢？也有可能车不是他开的，或者落在现场的某一个地方了。也可能是在杀害徐慧文的凶手身上。呼叫吴队，说。您看在哪里布置抓捕预案？楼下院子里集合。收到。乔正，
等今天晚上抓到陈曼之后，咱俩再慢慢聊。吴队注意安全。不好意思，我同事到了，我得去跟他们照一面。对了，那个小郑，我想去洗个手，你能借我你那个护手？算，我也甭绕圈子了，我就是想看看你那个护手霜，就是那个雪花膏味的那个。谢谢啊。贵的、便宜的，哼，原来都是一个味儿。三爷、老九，你们终于来了啊！辛苦辛苦。老大啊，我跟他们俩也嘱咐的差不多了。吴队他马上就抓人，这后面也没你什么事了。你要急着回金港，那就回吧。不是领导，那个隔壁就是预审和看守所，田阳就羁押在那儿。你又要干什么？哎，你们俩不想提训一下田阳吗？我们不用了。哎，如果有需要，我们随时可以再提训他。那你们肯定缺个笔录，正好当年在市检2分院我就干过。田阳，你之前跟我们以及公检机关陈述的是，你和李梦琪在红星大院同居。是啊，李梦琪在那里租了房，你也就另租了房。你们既然同居了，为什么要分开租房？那为什么？他往回带人方便呗。李梦琪婚前的情况很复杂，她做过陪酒女、出台的那种，还被戒毒所抢着没收。田阳，你平时跟李梦琪到底住不住在一块儿啊？有时候住一块儿，有时候他跟别人睡。别推我！那你跟徐慧文结婚以后，你们俩住在一块儿吗？张小石！啊，我是说你们俩是在一个房间睡吗？是啊。是吗？你确定？嘿，那你说的好像跟徐慧文说的不太一样啊。嫌老田打呼噜太吵了，偶尔也住这屋。啊，有时候他嫌我打呼噜，就跟孩子睡了。所以孩子出国以后，你们俩就彻底分房住了呗？那这么看来，你是真的不太喜欢跟人同住哈？你也是法官啊？我告诉你啊，田阳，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徐慧文的真实身份了。他也被抓了？很不幸，他死了。你和陈曼一直拿我当傻子，你没受益啊，你没挣钱啊，你他妈装什么装你？我要是把你的事说出去，咱们一个都没有，都没有，都没有。你一点都不难过吗？田阳，就算演戏，你好歹也装出点悲痛的样子吧。否则的话，不管是作为斯塔瑞的法人，还是作为徐慧文的老公，你这都有点显得过于摆设了吧？啊？我再问你，李梦琪到底在哪？他说过，我们分开之后就没联系过。好，那我换个问法，他现在还活着吗？
再说一次啊，我跟他分开之后就没联系过，应该活着呢吧？9年前你们俩也算是亡命鸳鸯啊，就算是分开了，一点旧情都不念吗？那为什么你被捕的时候，办公室里还留着他的信物呢？那东西我们也鉴定过了，真东西，这价格正经不便宜呢。女的嘛，不都喜欢带钻的东西吗？你说的那个带钻的东西是这个吧？是这个耳环。当初他说他喜欢，我就给他买了。后来我们分开了，我当然得要回来。这么贵的东西，凭什么让他拿走？所以你把这东西要回来，是因为它值钱，跟你惦不惦记它没关系。我凭什么惦记他？从江州到南京，对你不离不弃，这话倒是像是写给情人的啊。这就有意思了啊！哎，田阳，你在撒谎啊！这个东西呢，它不是个耳环，是个钻戒。而且也不是你买给李梦琪的，这是人李梦琪的老公求婚的时候买给她的。李梦琪是8年前结的婚，7年以前失踪的。在失踪之前，这个钻戒她一直是戴在身上的。如果像你说的，你之后从来没跟她联系过，那这个钻戒是怎么到你手上的？只有一个，这只耳环应该就是李梦琪的。他没杀李梦琪。根据咱们卧底警员提供的情报，陈曼飞机落地的同时，走私团伙的各个成员会分别从东江港、北坞。有事儿，前面等你。洪家堡、丁字沽、小南楼向工业新区汇合。我们的行动呢，最主要分成2个部分。1队、2队去机场，和布控在那里的兄弟单位展开联合行动。3队、4队去工业新区。听明白了没有？明白了。干嘛呢？哎，这是你带我去找乔正那车吧？这是徐慧文玛莎的车钥匙吧？是吗？我在车座位底下发现的。是吗？我看见了，他就是在这辆车的座位旁边找到的。今天的行动马上就要收网，我劝你们2个人不要在这自讨没趣。怎么？你以为在南京就没人管得了？我没有见过这个车钥匙。二位，先别着急撕啊。那个，乔正是我找来的，这把车钥匙也确实是我在这个车座位底下发现的。啊，当然了，5队说的也没错，他应该是没见过这车钥匙。那谁放的？你先别着急，乔正，我得先告诉你一个比较遗憾的消息，李梦琪应该早就遇害了。没错，李梦琪遇害的时候，田阳应该就在现场。他们之间的关系非常微妙。可据田阳供述，他和李梦琪是情人。
9年前他们都在红星大院租房同居。对，但他们不是同居，他们是邻居。有时候住一块儿，有时候他跟别人睡。你好，杨哥，这么晚还忙着呢？呀。 李梦琪啊，在风月场所混了几年之后，调到了金龟婿，算是从良了。我推测，正是因为她嫁入豪门，所以才被眼红的昔日邻居所杀。是田阳杀了他。请问这是什么？我最开始看到他的时候，我以为是一枚戒指。在询问李梦琪丈夫之前，我也以为是枚戒指。是的，因为它的确就是枚戒指。这是李梦琪的丈夫在向她求婚的时候送给她的，但是在婚礼上她又收到了一枚更大的，有5克拉，但是她舍不得冷落这枚，所以就把戒圈给磨细了，当成耳环戴。这个物证，包括我的同事去江州取得的信息，所有的这些，都只能在附卷里才能看到。对于只能看到正卷的人来说，这个就只能是枚戒指。但是在几个小时之前，有一个人第一次向我提起这件事的时候，就跟我说他是只耳环。只有一个人，这只耳环应该就是梦琪。怎么了，鲁芳？也就是说，这个人无法看到附卷，但居然和我们掌握同样的细节。他之所以会认为这是只耳环，是因为就是他杀了李梦琪，并且把这个从他耳朵上摘下来。这个人，才是从江州到南京对田阳一直不离不弃的那个人。李梦琪只要一天没有归案，就不能确认是田阳实施的谋杀。如果是执行死刑之后才将李梦琪抓到，就只能听他的一面之词了，这样对田阳很不公平。那也要有人去替田阳争取一个公正的结果，这才是法律的正义。你好，杨哥，这么晚还忙着呢？呀。
道我在外面玩了吗？我没有。你那什么眼神？你什么态度？你看着我！我跟你说话呢。你要不相信我在外边，我为了什么？我做这些有什么意义？你给我一个答复！你告诉我，你拿起来说话，告诉我。你太让我失望了！你太让我失望了！咱们俩才能活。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俩怎么回事儿。你们俩来往那些东西，天上都收着呢。只不过是在外面找了个地方悄悄藏起来。哎，乔正，你有什么事吗？就是之前请你帮忙核实一下斯塔瑞的那个女法务，怎么样？我回去查了一下，那个她叫刘芬，现在应该是广腾律师事务所的合伙人。我还找到了她当年的名片啊。那太好了。哎，你能不能帮忙把名片送到支队这边？也顺便把你提供的信息留个笔录。现在吗？要是你方便的话。好，我马上过来。应该是没起义。收网行动分散在好几个地方，我得马上去现场，留下4个人对他进行拘传，应该是够了。拘传？没有实证，
现在开拘留证太勉强了，先用拘传的方式把人控制住。那最多12小时啊！12小时我们能搜集到什么证据？钥匙车上没有指纹，他一定是戴着手套的。现在可以肯定，一定是他在漱口水上做了手脚。就算他用漱口水栽赃了我，又试图拿车钥匙陷害你，这能证明他杀人了吗？那把凶器上的 DNA 呀！什么？杀害和肢解刘凤军的那把杀人凶器上，不是有一个不明身份者的 DNA 吗？不可能，怎么可能呢？哎，我告诉过你的。我知道，你们南京支队曾经对斯塔瑞所有的员工进行过 DNA 排查。是啊。你们江州支队对田阳的所有亲属进行过 DNA 排查，但是我想请问，冉森属于哪一部分？斯塔瑞的，是我们排除的。我仔细看过了，你们队是根据斯塔瑞公司员工纳税证明的花名册进行的取样对比。对啊。那里面没有冉森，而且根据律师法，律师是不得在企业内任职的。田阳的亲友中没有冉森，我们也认定他应该是属于你们的筛查范围。怎么就我们呢？好，这不怪你们任何一个人，冉森就是用了这个盲区。在田阳被捕的时候，他就一再强调自己是斯塔瑞公司法务的这个身份，我认为他是故意的。你们想想，他为什么要故意规避 DNA 的排查呢？不对，再不走真的来不及了。如果真的像你说的，2个小时以后就会有实锤，我得赶紧去现场了。这边拜托你们俩了，随时联系。走。你们4个回车里待命吧，把警灯关了。哎，杨律师，卢法官您好，您已经离开南京了吗？啊，还没有，我领导这边临时有点事儿，给耽误了。怎么了？啊，我就是想问一下，您帮我交给支队的那半瓶漱口水，从上面找没找到对案件有帮助的线索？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正在调查案件的信息，我是不可能透露给你的。而且就你刚才问的那个问题，我也确实不知道支队这边调查的进展怎么样。你放心，公安这边如果有什么进展，只要是涉及田阳案件的，我相信他们都会通知你的。那您看，我可以告诉田阳的爱人说，那半瓶漱口水，支队已经作为物证收走了。你还是先不要跟他说了，等公安这边通知吧。谢谢你啊，李法官。不要再等了，这家伙已经发现自己暴露了。啊？情况有变，冉森很可能要出逃，我们需要直接抓捕。这不可能！这次行动任务已经透支了我们所有的抽调能力。要不这样，那4个兄弟继续留在支队设伏，如果冉森来了，就把他扣下。完了，这小子很有可能让人给跑掉了。他识破了？怎么会？这家伙真的是太会提问问题了。你看啊，就我们俩最后一次见面的情况，我现在应该已经在回上海的路上，或者已经到上海了。
你回答很充分啊。然后他又问我输火水的事儿，你刚跟他通完电话，所以他可以推测出，要么就是调查结果还没出来，要么就是我们已经知道你是被陷害的了。这也只是他的推测，我觉得你敷衍过去了。所以他紧接着又问我说，是不是可以把收物证的这个事儿告诉徐慧文？那怎么了？你说我们之后会通知徐慧文，没破绽。因为我知道徐慧文死了，所以我在回答他这个问题之前，我迟疑了一下。你觉得冉森会仅凭你回答晚了半秒就起疑？他早就起疑了，要不然你以为他在这时候打电话问我是为什么？他就是为了证实他的怀疑。我觉得咱们应该再等等，万一呢？没有万一，你还不明白啊？他之所以这么问，就是因为他很有可能在徐慧文被害的现场看到过。你是说徐慧文也是他杀的？不是可能，是肯定。徐慧文尾随到电信大厦的时候，看到你我和冉森在一块儿，他意识到自己的身份暴露了，而且他怀疑是冉森出卖了他。冉森意识到徐慧文的冒失会引火上身，所以就开车追他，应该是想追上他以后用话稳住他，或者说商量对策。可是徐慧文在那个时候已经是惊弓之鸟，没有给他这个机会。电话，那接电话。徐慧文冷静下来以后，他首先想的是怎么减轻自己的罪责。他在电话里跟你说，要想找李梦琪，其实他是想把杀害李梦琪的凶手交出来，那个人就是冉森。但是他没料到，冉森会下杀手。老田要去死，只有他死了，咱们俩才能活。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俩怎么回事儿。你们俩来往那些东西，田阳都收着呢，只不过是在外面找了个地方悄悄藏起来。
好，就算你这些怀疑都成立的话，我不明白，冉森为什么要试图勾陷我跟吴队？他做的所有这一切，都是为了保住田阳的命。他除了千方百计地构建李梦琪这个同案存在的观念之外，做的所有动作，都是为了把水搞坏。因为他知道，局面越混乱，我们做复核工作的顾虑就会越多。吴队，笑个电话。张笑，啊，你回工业新区了？我正从东江港往这儿赶呢，大概还有10几分钟吧就到了。其实你不用这么赶，你不用在场的。那可不行，我都憋这么长时间了，就为今天一锅端子，怎么着我也参与一把。哎，姐。您待会儿啊，跟现场布控兄弟们知会一声，别把我当贼一块抓就行。你少的，行。哎，哪位？江总，是我，冉森。冉律师。哎。我有点东西忘在田阳那个车上了，那个见面我再跟你细说。你在哪儿呢？我去找你去。谢谢你们啊，你们真是帮了大忙了。吴队已经派人协助筛查交通监控，看能不能发现冉森的车。他这一跑啊，又不知道要藏哪儿去了。那就是我们的事儿了，放心吧。好了，小郑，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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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方便的话，帮我跟少廷说，我还是想回去看看大伙吧。没问题，放心吧。我想他这次的态度会不一样。谢了，保重。再见。啊，再见。这冉森和田阳也真行，一个打死不招，一个拼了命的去保。这都是冉森早就帮田阳设计好的。如果田阳被筛查出是刘凤军案的嫌疑人，那就把同案和主谋都往李梦琪身上栽。只要李梦琪的尸体一天不被发现，那田阳就很有可能不会被判死刑。就算他被判了死刑，咱们最高院也很有可能不予核准。可是万万没想到啊，这南京警方为了诱使陈曼早日回南京，联合检法机关是速审速判。冉森这下慌了，因为他也吃不准这田阳会不会在临刑前啊突然认怂，用坦白来换条命，所以冉森这更是在帮他自己。哎，福亭，你说田阳那儿为什么会留着李梦琪的那枚戒指？很多凶手都有留被害人的遗物当纪念品的习惯，咱们复核过的一些案件里面有这类人。这是一种怪异的癖好。他有这个癖好倒是不奇怪，但是被害人不止李梦琪一个呀，至少还有刘凤军。可是我翻遍了物证清单，这公安在田阳的家里、办公地点、车上都没有发现任何有关刘凤军的遗物。这都9年了，没准丢了。不对。田阳应该是留了什么东西，只是还没找到。那辆车啊，就是陈曼送给田阳的。可能嫌他太招摇了，田阳虽然很喜欢他，经常摸摸看看，但从来不把他排除园区。现在他人进去了之后，这车就归了江笑了。今天晚上行动结束之后，你想摸都摸不了。师傅，麻烦你靠边停车。怎么了？
咱们都落了一个线索，我得赶紧通知吴队。我的东西麻烦您帮我拿一下，咱们车站见。师傅，真是想一头是一。师傅，咱们走。来，鲁南，吴队，江笑在哪儿？他正在从港口到工业新区的路上。你问这干嘛？我跟你说啊，江笑开的那辆野马，田阳很有可能把它当成一个移动保险箱了。那车上应该会有他跟冉森、跟刘凤军，还有李梦琪的相关物证。我知道了，之后我们会好好搜查这辆车。我现在在忙，没时间跟你说话。哎，等会儿。那个，如果这车上的东西可以给冉森定罪的话，那他在出头之前肯定会去找这辆车。江笑知道咱们要抓冉森吗？他不知道，这本来就不是他的案子。再说了，在这个时候哪有时间跟他解释？就这么着。哎，冉律师，什么事儿啊？这么着急？不好意思啊，江总，田总之前对几所学校有过捐赠啊，相关的文件他落进车里了，我看能不能找出来提交给法院。虽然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对他有帮助。啊，没事，那你抓紧啊，我这赶时间。哎，好。哎，姐，在哪儿？我这是出了点事情，然后耽误一下，我这马上到现场了。你车上有重要的物证。物证？现在没有时间跟你解释，冉森可能会找上你。冉森，我跟冉森在一块儿呢。他说找什么捐赠证明？这找完之后我就过去现场了。什么情况，姐？别听他胡说，他是田阳的同案，立刻拿下他。明白。张警官，手别动。他往高架那边跑了，红色野马，安逸7435P。红色野马，安逸7435P，快！抓住他，别动。手拿出来，来，手拿出来，慢点。来，扶着他。别动，慢点。别交眉虎口。3分钟。各队注意，倒数3分钟。准备好，2队准备完毕，3队准备完毕。部队，各队回报，陈曼手下的大小头目已经聚齐了。其实咱们现在就可以抓捕。在陈曼被控制之前，先不要动手。毕竟民航客机上有很多乘客，我不想有任何意外。好的，吴队，被擒的评断是乔正。吴队，卧底警员被冉森袭击了，伤得很重。冉森开着那辆红色野马正沿兴隆高架出逃，你们的一名刑警开车跟上去了。什么叫伤得很重？伤哪儿了？到此进经窝处，有可能伤到动脉了。
还不清楚动脉的破损程度。现在人是清醒的，来不及叫120。鲁南正开车带我们去最近的医院。吴队，我现在跟上他们了。在民用车辆的路段，不要强行贴靠，跟住就行，等待增援。吴队，目标出来长运民道，从经济出口离开了新东高架，并引发连续的追尾事故。收到，交管部门协助确定车辆位置，随时向我汇报。你别乱动！把手台给我。吴队，我是鲁南，我们现在离最近的医院还有几分钟车程，中间正好要经过一段经济国道，如果有需要，我可以跟上去。我现在转达的就是江校的医院。吴队，目标下飞机了，高队准备完毕。吴队，你的人，你的案子，你的行动，别说话，你选。别说话。我不用选。送江少去医院。吴队，你是个好领导。小孩子才做选择。不过没错，你确实不用选。小孩子才做选择。各小队，出发！冉森，给你1分钟时间停车归案。我会试着跟中队说，你是自首的。算我自首了，然后呢？能饶我不死啊？还是说只要我把刘凤军和李梦琴2条命都认下来，你们就放我平阳？卢大哥，这1分钟不够你做思想工作的吧？但已经足够我开除南京了。你别费劲了，你刚刚重伤了我们的人，你跑不掉的。所以不是我给你1分钟，是你只给自己留了1分钟。
你们这些衙门口的也太瞧不起律师了。别忘了，我也懂公安的布控方法、侦查技巧。你办不到。有这方面能力的律师，我大概认识一个。你还差得远。省省吧。我告诉你，吴法官，可惜了。什么？非结不成，又打算来语重心长那一套。我可惜的不是你，我是可惜这辆车。我还挺喜欢这辆车的车速。我们查看了监控，推测后边的车辆正好处于后视镜的盲区。盲区？你的意思是后视镜和倒车镜都看不见那个家长？这车好开吗？来，快！冉律师啊，我开始有点喜欢你了。回见。各部门注意安全，先不要靠近，车辆有漏油的情况。
法官，怎么样？江桥已经脱离危险了。医生说，虽然只是动脉上破了个小口，但足以让他几分钟内就挂掉。幸好我们及时送到医院。其实最需要感谢的是你啊，一直把手按在正确的位置上。行了，那我来赶紧走了，冯林还在等我呢，再晚赶不上车了。哎，乔正，你为什么？我是说，你来南京不是公派，但是好像你对这个案子一直有执念。其实，我认识李梦琪，她是服刑人员子女。他们成长的道路，往往比同龄人更坎坷。这是干嘛？这干嘛？我们已经到达现场。这干嘛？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个时候我对李梦琪特别关注，简单到我只希望她能好好活着。其实，我一直不愿意承认他不在了。这一次田阳的死刑复活，我以为我能找到他。明白了，多保重。卢法官，又怎么了？首先，我跟你说啊，那3个人已经归案了。再有，看在我今天跟你做了几分钟姐夫的份上，我能跟你说2件事吗？那你还是别说了。嘿，你们这姐俩真是。行，那我只跟你说1件。你对你姐夫有多少了解啊？我是说你亲姐夫。他好像是一个什么出版社的一个什么翻译吧？怎么了？我看了你姐的个人档案，你姐夫应该是国安学院毕业的，对吧？哦。9年前他被公派到海外工作2年，因为某种特殊情况，你姐必须要陪在他一起生活。你是个聪明人，你应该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吧？你不会说我姐是为了顾全大局，才
他从这个家离开的吧？顾全大局是一方面，另一方面，我想他是为了保护家人，而且还不能说是什么原因。好了，我说完了。不是，等等，陆法官，怎么了？你不说有2件事吗？还有一件呢？他很惦记你。师傅，哎，鲁南，9年头没见了，忙活什么呢？嗨，我还能忙活什么呀？刑庭这点事儿，还有什么是您不知道的呀？哎，您那个反担保业务做得怎么样啊？我听说买卖越做越大呀。这出来自己挣钱倒是自由，怎么样？想不想出来一块干呢？我还想熬到中支管理局给我分房呢。你小子啊，有空出来喝2回去。啊，我现在在外地出差，等我回去呗。出差？去哪儿啊？京港。京港是提讯被告人吗？不好意思，我也起晚了。啊，是。那等你回来再约吧。好嘞。辛苦你了，还特意来接我啊。不辛苦，我就是想确认一下，你到底有没有任意门？怎么，火眼动车，有点累啊？软卧还是很舒服的。哇塞，院里现在给你包软卧了？做梦吧你！我自费的。哦。最后一班动车只有软卧了。那你这一天打1个来回，庭长那边同意了？我这一路上写了一份20多页的报告，不但交给了庭领导，院里边也收到了。哦，那这么说，他们都愿意挺你呗？我可不敢自作多情，他们挺的是这个案子。哦，对了，你要那干净衣服，我给你放后备箱了。好，谢了。你在南京折腾半天，到底怎么回事啊？张涛和焦志那个案子出了点岔子。出岔子了？严重吗？小事一桩。我不明白，被害人朱红被王博和雷小坤从落差30多米的山崖推下去，这案子有目击、有物证、有供述，铁证如山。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还要接这个案子？被害人朱红的尸体没有找到，不对吧？是不是因为被害人朱红的老婆是严秋？我知道你和他当初……不管当初怎样，现在这个案子就是缺少被害人尸体。难道说？是因为朱红的老丈人严培旭和邝北平是兵团战友，所以你想借这次机会？办案就是办案，这跟你我和邝北平的恩怨不是一回事儿。那你坚持要给王博、雷小坤辩护，总不能只是因为朱红这一条人命吧？人命？我说了，朱红不一定是遇害了，他只是落水了。被申请人作为基金管理人，认为对所管理的债券基金加杠杆的决定，是取得了申请人，也就是基金托管人的指示和许可。这案子为什么不让乔律师来？咱们这边没什么证据，赢的希望很渺茫。难怪这么大的案子派给我，原来是为了保住乔律的不败金身啊！咱们所要想继续发展，有些表面功夫还是有必要做的。对，我们就是要精心打造出乔律的不败金身，多方运作成京港10家律所。还有洪律师这样的核心业务骨干。我是核心业务骨干，那乔律算什么？是打手。
曹总，我的客户说你的手下还有几个在他们门口晃悠呢，几个意思啊？谁的人在那边？不是说过不许再往姓刘的拆迁户他们家门口派人了吗？都他妈给我滚过来，知道吗？这么点小事儿，您打个电话不就得了，还亲自跑一趟？哎，小吕，别让我开庭。曹海的辩护人，你在辩护意见里说，作为这起抢劫案中被害人与被告人双方唯一的成年人，曹海却不应当承担任何刑事责任。我是说，他在这起共同实施的抢劫犯罪行为中不具备任何地位，他既不是主犯，也不是从犯，更不是胁从犯。在案发当日，4名被告人在曹海家楼下对2名被害人实施抢劫，其中有1名被告人认识曹海，也知道曹海家就在楼上。他喊了2声，曹海听到之后下楼，他跟这1名被告人在一旁抽了根烟，聊了会儿天就离开了。本案4名未成年的被告人均指认曹海未参与实施抢劫。曹海的辩护人，那按你的说法，出现在抢劫案发现场的曹海是什么性质？他就是路过。注意法庭秩序。谢谢。得罪哈，我这完全是属于胡搅蛮缠。都是工作，能理解。毕竟被告人的家属在场。小绿，牛啊！没错，我儿子就是路过。你说法院是不是应该当庭放了他？你的手下去威胁我客户的时候，为什么每次都带3、4个人啊？你也知道人多唬人是吧？曹海已经快20岁了，身高1.8米，在2名被抢劫的孩子眼中，他戳在那儿就是站脚助威的成年人，还当庭释放，缓刑你都别做梦。哎，等等，您刚刚不是说他就是个路过吗？我是在努力争取让曹海不要在一起全是未成年人实施的抢劫案中作为唯一的成年人被判的最重，仅此而已。还有你要清楚啊，曹海是个成年人，抢劫是暴力犯罪，是重罪。我要是能为他争取到1年的实刑，你就烧高香去吧你。我先走了，赶时间。别让你的手下再去骚扰我的客户，有时间在家多管管儿子，还笑得出来。给我方造成巨额的损失，本质上是被申请人由于过度追求收益而不顾操作权限，向撒旦下注而导致的结果。咱们还有什么可说的？根据我方与被制申请人签署的基金托管合同，该损失应由申请人详参公司。人家律师可不怂，眼看没辙了啊！我方申请之前乔律不是看过这案子吗？你要不要问问他？这时候想起你师傅的好了。违规的增加概念操作。老绿啊，现在办个案子都这么拼的吗？碰瓷儿算敲诈勒索，你知道吧？你带领那个女孩根本就没有说实话，我当事人根本就没有性骚扰她，你们后续拿不到任何的证据，这案子你们赢不了。不重要，就像我之前说的，你们同意和解，我们就撤诉。哎，这案子你们铁定会输，我当事人凭什么跟你们和解？你这么有信心会赢，你找我谈什么呀？申请人认为你们超权限操作，这部分你们有什么解释？这个，只要诉讼持续下去，你的当事人就会不断地出现在舆论热点上。把过去的成就、现在的职称以及未来的前途全都玩完了，几年之内绝翻不了身。被申请人这一方的操作并没有越权，而是得到了客户及申请人，也就是基金托管人的临时指示的。等到诉讼结束之后，再过个3、5年，也许公众会逐渐遗忘这件事，你的当事人可以小心翼翼地在学术界探头，但是已经晚了。
他的黄金上升期已经结束了，想要的位置呢被同龄人占了，那些奋起直追的后辈会挤压他在圈内最后剩下的一点生存空间。在合同上清楚地注明了客户是2个人，梁中先生和他的夫人李静女士。基金管理人的杠杆行为是李静女士把指示通过托管人传达过来的，这部分仲裁庭可以调取他们的联系记录。你们现在赔钱和解，尽快的让事件平息，是唯一的选择。被申请人在得到授权的情况下，也可以调取这部分记录，作为证据出示。你的当事人是个惯犯，在圈内被他骚扰和侵犯的女性不止一个。没错，我的当事人在事件描述上也许会有些偏差和夸张，但骚扰行为，哪怕仅仅是言语骚扰，那是一定发生过的。否则，我的当事人不可能选择第2天直接报警。咱们都是律师，凡事得讲证据。没错，咱们都是律师。律师就有责任让当事人接受对他有利的处理方式和结果，更何况，总得有人让他付出代价。我当事人也许在行为上是有些不检点，但是在这件事情上，他多少有点冤。300万，一个子儿都不能少。马律师，让他赔了这个钱，以后至少他在想要去骚扰那些年轻弱势的女性的时候，他能想到这7位数。我不相信他会在道德上自省，但也许价格能让他放老实些。说。少廷，可以呀，对方主动要求和解了。哎，你是怎么知道李静给过基金托管人加杠杆的指示的？我不知道，我只知道他跟基金托管人的经理有一腿。如果这件事情败露的话，对于他们整个家族来说，这都是个大丑闻。而且基金托管人这边也会失去他们最重要的客户。你是从哪儿打听到的？你先别问我这个。王博、雷小坤的案子，我让邹亮去查朱红他们家财务状况的事儿，你怎么会知道啊？啊，东子告诉我的。他担心你对这个案子执念太重，干出什么出格的事儿来。薛东，他又怎么知道的？你那个老同学不是在金港银行吗？金副所是金港银行常年的法律顾问。那薛东知道了，邝北平肯定就知道了。不能吧？东子虽然是金副所的，但跟咱们毕竟这么多年兄弟。他在金副所，就是邝北平的人。主任，您多虑了。张正这次去律协参选，无非就是想表个姿态，让大家觉得他们德智所有能力跟咱们一较高下。至于什么石家律所啊，或是韩松阁的儿子，在竞选过程当中根本起不到什么助力。6年前德智所主任换选，张正投了自己一票。当时我也以为他只是想表个姿态，结果就是现在他作为德智所主任的身份，公开跟我上对台了。不过也许你说的对，毕竟你和张正、乔少廷是同一个宿舍出来的，可能你更了解他们。要我说，张正没那个魄力。不管是当初还是现在，真正敢对您亮刀子的，只有乔少廷。真正有资格上华山论剑的，可不是那种对谁都敢亮刀子的小儿科。所以，主任，德智所有个致命的弱点。你的意思是，只要摆平了乔少廷，就能摆平张正？我只是想说，张正和少廷恐怕不完全是一条心。
你和他们也不是一条心吧？嗯？当然了，主任，在学校那会儿，这俩还忙着到处抄论文呢，我已经拿到双学位了。层次不同，玩不到一块儿去。来，这香精、色素加自来水的破玩意儿，咱都喝了多少年了？你怎么不喝呀？上回咱俩见面，我喝了半杯，闹了一宿肚子，已经过了肛肠铁胃的岁数了。那你还买？你还让我喝？照顾一下人家生意嘛。你照顾人家生意那么些年了，人家老板也没把闺女嫁给你啊。不过你可小心点啊，胖北平有可能要照顾你们的生意的。怎么讲？不怎么讲，就是看在老同学的情分上，给你提个醒。是因为我去律协参选的事儿？不好讲。也许冲你，也许冲少廷。哎，有没有什么建议啊？退选，管好你的狗。不是2选1。那我2个都不选。还有，少廷不是狗，是我兄弟。你要真拿他当兄弟，你自己去咬人啊！走了。主任，这些都是裘少廷正在经手的案子。你们自己看一看。同样是我带出来的，为什么只有乔少廷是执家律师？哎呦，乔律师，百忙之中抽空过来呀？演出结束了，那我进去跟阿祖打个招呼。孩子睡午觉呢。哎，我跟你说啊，今天这个刑庭的时间真的是赶不了，我这紧赶慢赶的好不容易到这了，这儿没车位，然后我绕了一大半。我理解理解。离婚协议拟好了吗？这个事儿咱们能不能再谈谈？那婚姻又不是过家家，接了离，离了接的。婚姻不是过家家这种话呀，我转送给你。你一天到晚的也见不着人，我本来就是丧偶式育儿啊，离了有什么区别啊？哎，你这话说的什么叫丧偶式育儿啊？那我忙归忙，我不管多晚，是你不管多晚回来，都会到阿祖的床边给他掖被子，然后把你买的那些零食、玩具放到他床头，对吗？对呀。但是咱儿子睡了，他感觉不到你啊。你让手下买的那些昂贵的东西啊，代替不了阿祖需要的父爱，那只能感动你自己，那是你需要的，我们需要陪伴。也许你说的对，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我可以。就像今天这样，我相信你一定是百忙之中抽空过来的，我真的相信。可是演出就是结束了，你就是做不到，对吧？咱们第一次结婚的时候就约定好了，如果过不下去，就分道扬镳，别勉强。我知道这些年你兼顾孩子和工作。兼顾孩子和工作这种事情，我从来就做不到。不是你凭什么就天然的觉得我能兼顾孩子和工作呢？或者你觉得我就应该兼顾啊？啊？
你我的一天都是24个小时，轻重缓急的全在取舍。我做取舍了，你也做。行了，这几年，我看你每天风尘仆仆、一脸疲惫的回来，说实话，老乔，我真的挺心疼的。自从6年前，你做了德智所的合伙人，你的事业就踏上了高速轨道，你停不下来了，而且你身不由己。你的心意我明白，你只是做不到而已嘛。以前的乔少廷也许可以，现在的乔律师做不到。赶紧接电话吧，明文协议拟好了发我。哎，马律师，怎么了？小月，方便说话吗？怎么着？你当事人妥协了？不需要谈了，我当事人已经解除了委托，他换律师了。换律师？为什么？是因为你劝他？我还没来得及劝呢。他直接就把我给炒了。他换什么律师了？目前还不清楚，但是据我当事人自己说，他新换的这位律师肯定不会跟你们客气，一定会把官司打到底。今天又搞了什么？陶律，温馨下午茶，心情瞬间满格。心情不好都被你看出来了，谢谢。小绿，张正说，仲裁休庭后，你拉着对方律师一顿猛唠，对方同意和解了。对方同意和解没错，但恐怕不是因为我会聊天。想当初你还是实习律师的时候，跟着我去看守所会见，连问什么都不知道，现在已经能独当一面了。我说你这进步的速度能不能放慢一点啊？不然的话，这间办公室很快就不归我了。瞧你说的，要真想要独立办公室的时候，我会来找你商量如何涂抹韩律师意见。也是，反正韩律师不怎么来，干脆把他赶走。找我什么事儿？刘先生电话打到我这儿，说拆迁公司那个姓曹的带人。姓曹的抽什么风啊？他倒霉儿子。他儿子的案子，曹总和咱们解除委托了。我今天刚给他开完庭啊。具体的情况我也不清楚。曹总是派人直接来所里解除的委托，他们也说庭都开过了，所以代理费不用退。我知道了。贸易出口银行的案子明天要开庭，你帮我整理一下材料，准备好出庭来。小吕，这案子让我去吧。我是说可以在委托律师一栏加上我的名字，反正口行的案子也就是走个过场。我是看你最近有些疲惫。你不是一直想做王博、李小坤的案子吗？那是个99%会输的案子，不是我想要，是主任想把那案子从你手上拿走。还是师徒亲啊，眼瞅着就把我给卖了。主任，我这话说的可不亏心啊。你不亏心，是我有点伤心。我先去整理材料。大忙人，一块儿吃个饭啊？从那会儿到现在，不就个调料吗？搞得比出庭还正式。人啊，总得有点执念。我的执念，也就是这碗调料而已。啥意思啊？你是说我的执念风险太高呢，还是代价太大呀？吃肉，吃肉。小丁，这黄北平针对咱们所也不是1天2天了。王博、雷小坤这案子背后肯定有他的干预，再加上我要在吕协跟他竞争这会长，他心里肯定膈应。你就别在这个节骨眼上火上浇油了。你就没想过，
也许这是个机会。啥机会？让咱们所散摊的机会。一个拉仇恨的好机会。这所本来就是咱们俩从他手上抢过来的，这仇恨早就拉满了。如果这一次我来出头，邝北平会把所有的矛头都指向我一个人。你以为你是什么呀？大侠吗？你以为金港是你一个人的江湖？你可以仗剑冲出去，把所有不该惹的大佬全惹一个遍，然后甩下一句“祸不及合伙人”，我们就都安全啦。看来宏图说那话吧，确实不亏心。是你想让我把这案子交出去？不只是想。哎，还记不记得那个时候在宿舍里我们涮肉啊？调料不可口，宁可有肉不吃。那次我没让你失望，我答应过你能吃上这口，我说到做到。6年前我也没让你失望，我答应过你能坐上主任的位置，我说到做到。今天我也不会让你失望，这个案子我不会输。咱们的顾问单位金港银行说是昨天晚上死了一位中管，好像是下班之后在办公场所之外的地方因为吸毒过量。吸毒过量？金港银行的中管还吸毒过量？呵呵。死的那个人和乔少廷有什么关系啊？你怎么会认为这事儿跟乔少廷有关系啊？那要不然他一大早到我这儿来干什么？少廷，好久不见呢！你要来找我，提前跟我联系吗？赶紧走。王博、李小坤那案子，我不做了。我今天就把案子交出去。你在说什么呢？手上其他的案子，我也会转出去。我赶紧走。我可以退货。明明是冲着我来的，能不能不要再为难那些当事人？你做不做什么案子，或者说，你做不做合伙人，这都跟我毫不相干啊。但是，有些话是不能乱讲的。我可以离开德智所。
乔少廷雄赳赳气昂昂的来认怂了。那这是好事啊！好什么好？乔少廷脑子进水了，他这认怂吗？他这是在挑事儿。他就差手持逮捕证了，他在这儿开什么玩笑啊？我没说过吗？惹怒了老头子，咱们谁都没好果子吃，对吗？周亮，昨晚上你做什么去了？我问你呢。你是乔少廷？是我。邹亮你认识吧？我知道，昨天晚上我先打了120，然后报了警，派出所的同志给我做过笔录。笔录我们看过了，现在有些情况需要你进一步配合调查，请跟我们回队里一趟。你们刑侦呢？我可以配合你们，但是现在不行，我得去开庭。你们留个联系方式，等到我完事儿之后，我会过去找你们。看什么？没什么可看的，赶紧工作。我都说了，你们是怀疑是我杀的邹亮？带走。不错，我们誓约了昨天晚上见面，他给我发的信息。他的手机肯定你们都查过了，应该都看到了吧？你们俩是老同学？对，从小学到高中都在一起。那你们关系怎么样？挺好的。真的挺好的？来，看看这个。干嘛你？开那么快干什么？差点撞到我！什么？怎么了？我跟你说多少遍了，事儿办完之前别给我打电话。你火气这么大干嘛呀？怎么说我们也是发小是吧？再说，是我在帮你办事，你有脸跟我说你帮我啊？我要的东西呢？2礼拜了，快了，就这几天，到时候再给你个惊喜。那你现在叫我过来干嘛呀？我给你，天天闲的没事吗？我跟你在这玩。你们为什么发生争执？他管我借钱啊。什么钱？0920，提讯。向右转，去步走。王博雷小哥那个案子我们看了，你是嫌疑人的辩护律师，你为什么要让邹亮帮你调查被害人家属的银行单据？我是觉得，或者说，你为什么要让他帮你伪造被害人家属的银行单据？你们两个准备见面的那天晚上，这些单据都在邹亮的车上。我们查过了，全部都是伪造的。我想问你再借点钱，但不白借啊！我说了，会给你惊喜。邹亮，你干什么了？我不刚给你20万吗？我钱都用完了。不是我还债了，是不是又？没有，真没有。没救了。乔小婷，我知道你从小就看不起我，但毕竟我们认识了20多年了，你就这么不信任我吗？我当律师那么多年了，有3种人不可信：嗑药的、耍钱的、好色的。你现在是废人3项冠军，我信你？我傻呀？是我给邹亮钱，
让他伪造银行单据，甚至想方设法去篡改银行网络内部的数据。可是他都替我把事儿办完了，我为什么还要杀他呢？我没有从小就看不起你，那个时候我看到严秋望着你的眼神，我甚至会很嫉妒。你等等，我真就是因为那天下午在停车场，我推了他这么一把。那如果这么说的话，我们俩从小到大最起码想要互杀对方800回吧？乔律师，我们对你进行羁押调查，不是靠推测，我们是有证据的。证据？什么证据？监控视频拍到我到邹亮车里把他给杀了。这倒没有，他停车的地方正好是监控的盲区，但是在他车里到处都有你的指纹，包括他注射毒品的针管上，这你怎么解释？他瘫在那儿了呀，我得看看他能不能救啊！邹亮到底是怎么死的？这个我们会查，你先把自己的问题交代清楚。我没有杀邹亮，我没有杀人，我没有。充电宝有吗？我充过电。有的。之前没见过你，你所里新招来的吗？怎么称呼？我叫肖珍。您是怎么知道？欢迎欢迎。哦，是所里让你来接我的吗？不是，我刚入职没有多久，因为我接手了少廷，你真出来了？是取保候审还是？我是清白的，解除强制措施，是不是很失望啊？嘿，我还真不是一般的失望，我还打算能给您做辩护律师呢。你的价钱我付不起，能力我不认可，为人我信不过，免了吧。你这张嘴呀，哎，我今天真在向阳路这边办事儿来着，本来就是打算去看守所接你。接我？就我现在这寒碜样，你是想来刷优越感的吧？在法大宿舍那会儿，你多寒碜的样，我没见过呀。这会儿有急事吗？中午一块吃个饭。我刚出来不到5分钟，我任何一件事都比跟你吃饭重要。乔少廷出来了。应该是被排除嫌疑了。我就相信少廷他肯定没杀人，他能这会儿出来是好事儿。恐怕邝主任不这么想。我到咱们所工作后，您的案子都由我来接手，包括今天要开庭的明月阁酒楼损赔案、一间公司建筑工程纠纷案，还有输购集团的商事仲裁。我被羁押当天，那个要开庭的贸易出口银行贷款纠纷，那个案子后来怎么样了？
法院好像按照原告没到庭自动撤诉处理了，不过事务所应该做了一些弥补工作。王博和雷小坤的案子一审判了死刑，两个人还都没上诉。看守所里头消息没那么闭塞。你刚才说，不是所里的人派你来接我的？张主任跟我说您今天出来，我就主动申请来接您了。谢了。你这么急找我，有什么事啊？明月阁那案子？您一直是我仰慕的前辈，很多人和我说，要是能和您学习的话，是能够成为好律师的。你看看这个能成为好律师导师的律师，刚从什么地方出来呀？跟你说这样的话的人，你确定他不是在嘲讽我啊？他进去这件事儿不见得和主任有关系，就算有，他在里头待了这些天，主任出了气，他也得到了教训，应该是皆大欢喜才对。那既然都了结了，薛律师还在担心什么？我担心这不是结束，而是开始。有水吗？哦，有。麻烦你师傅，在不超速的情况下，把车速开到最快。谢了。要纸吗？进来。薛律师，肖律师到了。1小时之后，老地方。不好意思，肖律师，让你久等了。坐。简历给您。嗯。肖律师的工作经历还是挺丰富的啊，但是我看你做专职律师还不到半年呢。嗯，是的。为什么想来我们这儿？因为在金港，金富和德智算得上最顶尖的律所，我想大部分求职的律师都会想来这儿吧。也对。就像你说的，不是还有德智吗？为什么先选我们这儿？简历我都有投，是咱们所先让我来面试的。我喜欢你的诚实，还有耿直。肖律师，我问句题外话，你觉得全金港最优秀的律师是谁呀？乔兆廷啊。你应聘全金港最好的律师事务所之一，你有什么样的优势能够说服我同意你入职？因为，在你心中，全金港最优秀的律师甚至不是我们所的哦。虽然最优秀的律师不在这儿，但是金富无论从人员配置、业务水平、社会资源等等各个方面都是最好的律所。可我们这里没有乔兆廷哦。你要不要再去德智那边了解一下？明白了，谢谢薛律师。太有个性，干不了我们这一行哦。别误会，我不是那个意思。坐。
薛律师，有句话呢，不知道当不当讲。说，如果你们愿意拿出一个合伙人的位置作为奖励，5年之内，全京港最好的律师一定是咱们金副所的。你对自己就这么有信心吗？也不一定是我，也许是薛律师您呢。但总之，不会还是乔少廷。有点意思。都已经弄好了。有这布置样本间的功夫，手上的案子赶紧弄。案子也已经弄完了，这有个案子马上要开庭了，赶紧准备。最近的庭应该是今天上午，对方提了管辖异议，那就准备答辩啊。您手里拿的就是我写的答辩状，请您过目。行，我知道了，我会看的。出去吧。之前没怎么见过你，你所里新招来的吗？怎么称呼？我叫肖珍。乔律师，您回来了。哎呀，兄弟，你可算是出来了。对不住啊，我上午在律协有个会，后来肖律提出来了，正好他不是接收你的案子。我身上很脏。咱兄弟俩还在意这个呀？哎，你就直接过来了，没回家看看？我过来看看状况。这段时间肯定发生了不少事儿。哎，不急这一半天的，着什么急呀？王博、李小坤的案子，我听说现在是宏图在办。啊，对，宏图办的，我觉得还挺尽心的。你还不知道吧？王博、李小坤没再提出上诉，说白了，这结果他俩也认。他俩可能是觉得，就算不认，也没有翻案的希望。少廷，不是我说你，非要去招惹邝北平，弄成现在这样，我怎么惹他了？你别给我装傻。就是被害人朱红的岳父，你让邹亮去调查财务状况那个严培旭，他是邝北平在兵团的战友，这事儿你明明知道啊。现在呢，莫名其妙的损失了一个邹亮，你自己也被羁押调查，好不容易出来了。就别再耿耿于怀了，让这事儿翻篇吧，好不好？那案子该走死刑复核了。说，钱到底还不还？没钱，没钱，我没钱。你让宏图把那案卷给我看看，回头你让他把卷放到我办公室。你都撞了南墙了，还不死心？你还不知道，你被羁押之后，你的律师执业证被扣了。
上个月咱们所要年检，咱们是合伙所，你不在就缺合伙人，就审不过。我跟韩律师商量，就把宏图补充成合伙人，所以那就说那个办公室现在是洪律师的办公室。先这么安排，你东西都没动，全在那屋呢。等有时间了，咱们再重新规划一下所里的布局。没事儿，我反正也不怎么用那个屋，而且本来我就打算从咱们所退伙的。你什么意思啊？公安抓走我那天早上，我见过邝美萍。我可以离开德智所。对，也许你说的对，该翻篇了。最近你不在，外面发生很多事儿，确实我有点手忙脚乱，有些权宜之计你别往心里头去。这么多年兄弟，我不会亏待你。趁这段时间好好回家陪陪老婆孩子，好吗？行，我先捯饬捯饬，回头再聊。谢了，兄弟。哦，对了。贸易出口银行那案子后来，那天你没有按时出庭，合议庭也是不开面，就给按自动撤诉处理了。诉讼费得扣1半吧？我记得那案子的标的是18个亿，诉讼费好像交了900多万，904万1800。因为你那天的意外，导致客户损失了450万左右的诉讼费。那咱们的职业责任保险够赔的吗？赔上了，但是上限是200万。剩下的呢？当然所里赔上了，还真能让人家找咱们所要无限连带责任呢。不过后来，这案子韩律师接了，办得还不错，客户很满意，也给咱打了折，最后所里只赔了200万。给大家添麻烦了，因为接受调查，我的银行卡被临时冻结了。等到解冻之后，我一定会第一时间把钱都交还给所里。少卿，你为什么总是这么见外，不着急？进。主任，明月阁的案子，我现在就去开庭了。哦，哎对，乔律师，你们都自我介绍过了吧？咱们所的王牌，京港律师的标杆，以后你就多跟着他走学。嗯。去吧。嗯。乔律师啊，你要没地儿去，上屋里待会儿。哦，谢了，我还有事儿。乔律师，打扰您一下，我现在要去给闽月阁9楼开庭。这个案子我接手之后，我仔细的看了案卷，也和客户沟通过了，应该没什么太复杂的情况。不知道您还有没有什么需要叮嘱我的？你看着挺年轻的，拿红本多久了？半年多了。出过几次庭7次，5次民庭，1次刑庭，还有1次劳动仲裁。单独出庭几次？2次都是民庭。这案子确实不复杂。哦，对了，洪律师手上办那刑案，你参与了吗？没有，好像那个案子已经到死刑复核阶段了。希望以后有机会能和您一起办案子。行，等有机会了吧。咱们这边收费都是计时的。当时我知道您临时有情况把车扔这儿了好些天，这样就按最低20一天算您。您把这些天的停车费啊给结一下。你看我身上没那么多现金，
微信、支付宝都行。我这在线支付宝的银行卡被暂时冻结了，你再容我几天。那么多车在等着，你先放我出去吗？我这也没办法呀。你先别。不好意思，忘给您交停车费了，多少钱？不是你，咱们这边一共740，扫这个码就行。其实3点钟才开庭，时间还早，您不用刻意送我，我坐地铁过去也是可以的。你刚才也不必帮我，谢谢你的好意。都是事务所的同事，我就是帮您垫一下，您不会不还我了吧？哎，唐初，我出来了，我要不要回家一趟呢？今天是谁接阿祖呢？哦，我就是特别的想看看他。我明白，我明白。那咱们就还是老地方，晚上见。好。你刚说什么？啊？怕我不还你钱是吧？哼，开个玩笑。像你这样的所里的公资律师，税后到手的工资应该也就是5、6千块钱吧？嗯。你住家里呢，还是在外边租房呢？我和一个朋友合租。那是1个月的房租大概是2000块钱，所里的交通通讯补助1个月是300块钱，700块钱说垫就垫，也不是件容易的事儿。你就是到法院吗？向阳法院旁边有个麦当劳，您知道吗？知道。时间还早，我去那儿买杯咖啡。麦当劳的咖啡。嗯，挺好。喂，小李啊，我是……哎，乔哥，这阵子联系不上你，没出什么事儿吧？哦，不好意思啊，我这前段时间发生了一点小状况，就是我这门打不开了，这怎么回事啊？嗨，您那不是该交这个季度房租了吗？房东和我们一直联系不上您，这房东有点不高兴，就把锁给换了。行，我知道了。你应该贷了有些年限吧？对，差不多5年零3个月。那先生，您今天发票带了吗？发票？这个表是当时在婚礼上我拿钻戒跟我老婆换的，他没给我发票。那估计您不会绝当了，我估计您很快就会把它赎回去。对，就是周转一下，很快。这个表的原价在3万5。那根据您目前的这个成色、这个状况啊，我给您3折。哎，肖律师，你还在麦当劳吗？路边等着我，我这就到。来，740，谢了。乔律师，您不必这样。欠个1天半天的是钱，欠时间长了就是人情了。我不喜欢欠人情。现在还有时间吗？聊聊闽月阁的案子。好。原告葛平是咱们委托人闽月阁酒楼聘用的洗碗工，下班后在自家酒楼门口被自家的采购车撞成了重伤。我记得葛平伤都挺重的。
对，光肋骨就中断了19根。根据对方庭前提交的伤残鉴定呢，葛平已经构成了8级伤残。伤残鉴定符合标准吗？轻度智力缺损和智力障碍、活动能力受限、右耳重度听觉障碍、骨盆倾斜、脊柱损伤致颈部活动角度部分丧失，任何一项不够。他们自家的货车在自己经营的场所撞伤了自己的员工，这既是交通事故，也属于工伤，涉及竞合问题吗？对方没提，是按照损害赔偿诉的咱们。肖律师，我能不能旁听一下？求之不得。少廷，你还不如跟我一起中饭呢。你上这儿干嘛来了？我来观摩学习啊。什么大案的值得咱们乔大律师亲自旁听啊？你们认识？肖律师，之前来我们所应聘过。这么优秀的年轻律师，竟然没有得到你们所的留用？乔律师吧？哎呦，我今天见到偶像了！我是薛律师的助理，我叫高维，现在还是实习律师，一直久仰您的大名。没想到今天在这儿能见到您本人，您本人看上去还真是更什么？干咱们这一行的，祸从口出，慎言啊！少廷，我发小的那个，考了资格证书就到所里来实习，我就带带他呗。别解释，会打圆场，还挺招人疼的。听说你被海港公安拘留调查了很长时间，怎么回事啊？你跟着我那会儿，我是怎么教你的？做刑事案件代理，务必要小心谨慎。你呀，就是学不会守规矩。我之前说了，那案子我可以不要了，我甚至可以退伙离开德之所。那你还来法院干什么？年轻人做人不要太虚伪。主任，看来曾院长也希望能够进一步推动选派实习律师到法院，从事审判辅助工作的计划。别的不说啊，这么做确实有利于增加法官和律师之间的相互了解和信任。从长远上来看，也能给律师创造出更好的职业环境。这件事儿，目前还只是停留在嘴上说说而已。真想有实质性的推动，还要等我在律协说了算才行。您只要一出山，这一届的律协竞选，那还不就是走走过程？那可不好说。张正在诉讼圈子里混了这么多年，影响力不可小觑。乔少廷刚才那模样你也看见了，随便一出手，都是他们这个层面不够看的。你是在暗示乔少廷被公安调查，是我在背后操纵他？当然不是，主任。少廷办案一向爱出格，这是他自找的。乔少廷，公安是把他放了，可他闹出这么大事儿，他这个律师还能继续干下去吗？这件事部里局里可以不管，但律协也没有办法。律协作为一个
律师行业的自律组织，他们应该起到主导作用。你看下笔录，先在这儿签个字儿。你怎么跟这儿呢？不上去？说吧，什么事儿？没有，没事。我这人真挺没劲的，对吧？总是伤害了身边的人还不自知。你在里面是不是遭挺多罪的？我看他们连家人都不让探视。哪儿那么夸张啊？那是看守所，又不是渣滓洞。你老是这样，报喜不报忧，好面子死扛。我现在洗心革面了，你看到的是一个全新的我，特通透。没看我都没陪你喝酒吗？什么意思？我其实呢就不喜欢喝酒，之前陪你喝酒呢是为了让你开心。我现在想想，完全没必要这样做啊！我就是不喜欢喝酒，我为什么还要陪你喝呀？那你一直都可以明说啊。好面子死扛呗。哎呀，不扛了，真的觉得有点累了。离婚协议签好了吗？没带。我是觉得啊，你出了这样的事儿，我们离婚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多虑了。离婚这事儿是我出事之前我们就商量好的，不算你落井下石。明白。你的文件在看守所的时候寄到家里的，以后你跟你身边那些人都说一下，像这样的文件不要再往我那儿寄了。离婚协议我签好了呢，会寄到你事务所啊。你有功夫就多来看看阿祖。你今天见上小赵婷啦？这人怎么样？帅不帅？我见到那个版本呢，有点落魄，70分吧。不过梳洗打扮之后，有65分。我看你回来就闷闷不乐的，还以为这人见光死不及格呢。哎，我今天啊，和他最亲密的接触，是他请我吃了个这么大的肉饼。来，友情提示啊，肉的好吃。左边这个。人还是很 nice 的，就是有点丧。冷淡风，我喜欢。他今天旁听我开了个庭，不过当着他的面啊，把案子办砸了。我这个案子是不是算办砸了？该说的都说了，能做的也都做了。可是我居然漏看了事故车辆的基本信息。乔律师既然知道，为什么没有提醒我一下？我没想到你会漏看啊，也就是说，我以为在案情上，你不会有什么失误的。是证据本身就有瑕疵，还是你出错了？都有。证据本身有硬伤，他也说了，无论我有没有疏忽，证据的硬伤都对抗不了。
被告全安保险公司对刚才闽悦阁餐饮有限公司确认的赔偿金额有异议吗？经公司调查，我们发现，该事故车辆，也就是车牌为港 GN9935的厢型小货车，应于去年的8月份验车。依照保险法、道路交通安全法的相关规定，以及投保书和双方签订的保险合同，全安公司对于闽悦阁餐饮有限公司应承担赔付的金额不予理赔。恕我直言啊，赵律师，我们这个行业啊，要求每一个从业人员都必须实现精密、严谨、高效的逻辑闭环。客户对我们出钱购买的是容错率为0的法律技术支持，也就是说，我们不可能因为我们自己的失误，事后去向客户寻求谅解。是的，你看看我，就是最典型的反面参照。但是现在还是有办法解决的。那乔大律师就没像人生导师那样指点指点你？不过今天我似乎知道了，如果这个案子换做他会怎么做？不过这次客户应该察觉不出来你会有什么失误。为什么你觉得客户察觉不出来？是按肇事车辆逾期未检，这是一个客观存在的事实。一旦涉及到保险赔付，就一定会被拿出来抗辩。如果肇事车辆未年检和这个案子的事故发生之间并不存在因果关系，那么我可以主张保险公司的免赔条款是显示公平的。我不认为合议庭会对一个合法的民事协议所确立的法律关系进行拆分，并介入到这样的一个程度，这种抗辩很难成立。那我们还可以起诉保险公司，要求其履行理赔义务。如果一个案子的审理是要以另一个案子的结果为前提的话，那么这个案子程序是可以被终止的。不管结果如何，客户会知道我们穷尽手段了。话倒是没错。您觉得我不该这么想吗？没什么该不该。你是在维护委托人的权益。您觉得我是在绞速、浪费审判资源？我们都非常了解被害人的情况，被害人的家庭经济状况呢，我们也都很清楚。我就是希望葛平能够尽快拿到剩余的赔付，不要再在法律和文字游戏当中去耽误救治。还要咖啡？喝点别的。白兰地。老样子，不加冰。你可真行，当着太太的面故意不喝，把人气跑了，跑到这儿来一个人喝闷酒。任何一个在看守所待了这么久的人都有心情不好的权利。为了见太太，特意剪发、洗漱，还换了身衣裳。那没准我是怕衣冠不整被这家店给轰出去呢。老板结账。嗯。你太太来之前，你衣服的袖子是挽上去的。她进来的时候，你又把它放下来。你是怕她看见你手上没有戴结婚时她送你的那块表。其实你很在意的。她也在乎我。除了她和我爹，这个世界上应该没有几个在乎我的人了。别这么悲观。我也很在乎你。对。还有咱们德智所的全体同仁，都挺在乎我。你出事当天，我想请人斡旋一下，张正特意给我打电话，叫我和我父亲不要干预。关和我认识张正的主意，他大概是怕我耽误他竞选地区会长。恐怕他担心的不是这个。他是怕你出来以后继续干更多出格的事情，所以你看，还是我更在乎你一些。王博雷小芬那个案子，被害人周红的尸体还没找到，我让邹亮帮我去查周红他们家的财产情况。邹亮居然把自己的命给搭进去了。
匡美萍不会放过我的，也不会放过张正，还有我们所。你是没睡啊，还是醒了？一个朱红不知道死没死的，一个邹亮不知道怎么死的，你让我怎么睡？我刚刚得到消息，估计几个小时后也会正式通知你。律协接到投诉，说你通过邹亮违法调取银行单据，侵害他人隐私，你的执业证被暂扣了。律协会对你进行听证。我怎么一点都不觉得意外？怎么了？也要起来做操了吗？乔律，你这是被老婆扫地出门啦？算是吧。快捷酒店也是有住宿功能的，你非要抠门到睡会议室的话，能不能睡地上？这桌上的东西搬来搬去的，我还得收拾。在派出所睡板睡惯了，真要让我睡软垫吧，还真有点不适应。哎，张正来了吗？哦，主任说他在办公室等你。我们有点饿了，我给你买点儿。就这个方便面吗？这个吧，我给你泡，5分钟就好。你得让我跟你说多少遍才能记住？每天下班之后，早上上班之前把人都收拾好。顾盼不收拾，你也不收拾。还有这些文件，我是不是应该先敲个门？没事没事。大早上那么大火气，一个个不让人省心。说正事啊，我接到通知，律协勒令我停止执业，现在我的执业证被扣了。恐怕一时半会儿呢也转不了所，咱们所里是打算对我怎么安排？少廷，你看你这也没少遭罪，出来了呢，就好好休息休息，放松放松，换换脑子。一呢，是把家里的事安顿安顿；二，是好好准备准备听证会的材料，咱把这些糟心事都了了，好不好？那不行，一码归一码啊，因为我的个人失误。导致所里头承受了这么大的经济损失，应该是由我来负责的呀。我联系了海港支队，他们说我的银行账户呢这周之内就会解封。但是问题来了，我这卡里头呢只有170多万，还不够赔所里的。这样吧，剩下的钱所里全出了。前提呢？前提是我不再去惹那些不该惹的人或事儿，是这意思吗？就当我花钱买个安生，200万。
我的膝盖可能不值那么多钱，但是张主任您想要的安生，200万不多。行，当我不懂事了，人情做了一半，200万就200万，爽快。你不会真的觉得，只要我不强出头，邝北平就不会针对你，或者咱们所吧？你不会真的觉得我怕那老头吧？你不是也说了吗？我是为了你。先生，你这么摊一堆，很影响别人使用啊。你们这人怎么都怪怪的呀？怪什么怪？要完赶紧走。听顾办说，你昨天睡会议室了。我都不知道你昨天出来，等我回来的时候，他们说你已经走了。到底怎么情况？王伯廖坤这案子是你办的吧？是我办的，刚定的卷，辩护词还附在里面，回头你可以自己看。你不觉得这案子有什么问题吗？我知道，被害人朱红的尸体没有找到，但是王博和雷小坤对为了追讨债务绑架朱红的事实供认不讳，对把朱红锁进铁笼子的事实供认不讳，对把铁笼子踹下落差30米的山崖供认不讳，对这个铁笼子坠入关亭湾供认不讳。海港支队第2天在离案发地3公里的入海口处捞到了这个笼子，虽然笼子门是被撞开了，但是在笼子里找到的衣物碎片，经朱红的爱人严秋辨认，是属于被害人的。王博、雷小坤驾乘车辆后备箱里找到了头发和皮肤组织的 DNA， 也是朱红的。再加上其他的目击证言，绑架朱红地点的监控录像，证据链是完整的。说到底，还是缺被害人的尸体。拜托，案发已经5个多月了，分局和市局会同各方专家已经研讨过很多次，京港中院为这个案子开会都开扯了去了。朱红在铁笼子里是被捆绑的，即便他有水下呼吸的超能力，以当时关亭湾的水深、流速、水温，任何一个条件都让他不可能活过半个小时。笼子上的锁，经勘验是笼体变形几段的，不是砸开的，也不是撬开的。朱红不是胡定尼，他的尸体最大的可能性是被卷进了海里，也许有一天会随着潮汐飘回岸边，也许不会。胡定尼是谁？不管他是谁，都不影响被害人的死亡推定。没有尸体。无人机扔2颗地狱火弹头下去，也找不到恐怖分子的尸体，好吗？不是一回事儿。这当然不是一回事儿。你跟我一样清楚，这案子我办的没问题。你是在质疑我顶替了你的合伙人位置，还占了你的办公室吧？你当这是我？哎，这位女士啊，你怎么还在这儿？这是男厕所。你怎么又来了？你刚才不是尿过了吗？哎，你这说话什么意思啊？我有上厕所的权利，我爱尿几次尿几次，你管得着吗？啊，邓律师，我要告他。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对不起啊。误会会。这是我一个单位的同事，发生点争执，只不过是场合不对。拿着东西走吧。请便。主任，您出去啊？啊。哎，东子，什么事儿，主任？我听说乔尔廷的徒弟顶替他做合伙人了。我也听说。哎，他那个徒弟叫什么来着？宏图。在我印象当中，他还是整天跟着乔少廷用后面唯唯诺诺的小姑娘。您这都哪年的事儿了？人家现在早就是叱咤风云、独当一面的洪律师了。我出来了啊！
哎，你说咱俩大老爷们儿又是同行，你这非搞得跟那什么似的。那老爷子的手段你我都见识过，谨慎点没坏处。你找少廷谈过了？你这是谈妥了还是没谈妥？我没太明白他的意思。我现在啊，也是拿他没招了。之前带的那徒弟挺他吗？你说红赌啊？啊，那他是不是只能去找韩松河的儿子了？或者说，修真？哎，这么说吧，一个是大腿，一个是大白腿，换你报哪个？证据你不是第一天才看到，车辆没年检怎么了？去告保险公司啊，把现在交通事故的案子停下来。可是如果我们拖延这个审判程序，葛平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拿到这笔赔偿费用，他家的经济状况实在无法支撑。说什么？我想我在跟你强调的是这个职业的操守，只要不涉及违法犯罪问题，我们就应当无条件、穷尽手段来维护客户的权益。当我没说啊，走一步看一步吧。哎，东子，你说我跟少廷是一根绳上的蚂蚱，你跟着凑什么热闹啊？跟你一样啊，都是为了兄弟。嗯，为了兄弟。明约阁餐饮集团在全国有70多家连锁店，自我还是实习律师的时候，咱们所就是他们的常年法律顾问。这样一个大客户，凭什么近10年如一日的信任这里？是因为我们宅心仁厚？是因为能力？是因为我们有能力在任何事情上为他们提供最强大的法律技术支持？这不是区区几十万的事儿，甚至不是一个集团客户的事儿，这是事务所的声誉问题。如果你想当一个圣母婊，这案子你不用办了。而且我非常愿意看到你坐在葛平家属那头，和我对挺。知道了，黄律师，我现在就去办。别忘了出购公司那边的事儿，催了好几天了，马上处理一下。怎么了，乔律？王伯雷小坤那案子的卷给我。谢了。乔律，你知道规矩的。非合伙人的律师想要调阅案卷，填一下书面申请和保密协议，找主任签个字。我这刚从张正屋里出来。你还站在这干嘛？没什么事，我就先出去了。你都别逗了啊，我就过一眼。乔律师，麻烦你出门左转走10米，只要大领导点头，案卷你拿走。关门。乔律师。洪律师就这样，有时候说话冲。你是去舒购公司吗？啊，舒购公司的电商团队有突发状况，需要去做个观察研讨。舒购公司是咱们所的常年客户，我以前老跟他们打交道，我跟你一块去吗？哦，不用了，我自己可以处理的。我不忙，也许能帮到你呢。找我有事儿啊？主任，你现在是不是很后悔让我晋升合伙人？这话从何说起呢？现在乔律一回来，就在质疑我办的案子，
啊，你说王伯雷咬婚那案子，哎呀，他不是这案子折进去的吗？能理解。你看，这案子查的没问题，诉的没问题，审的没问题，你办的没问题，最后判的也没问题，那你就让他看呗，反正对结果也不会产生什么实质性的影响。实质性影响。昨天是不是肖律师去看守所接的他？吃醋了？肖律师来咱们所办过好几件案子，从没出过问题。昨天跟乔律打了个照面，下午去开庭就给我整出幺蛾子。哦，你说芈月阁那个案子，那案子可能有点什么吧？再说少廷也不一定就跟这事儿有关系。我现在已经是合伙人了，你应该相信一个合伙人的判断。别说你是合伙人，就算有一天你坐在我的位置上，你也别忘了，你也还是少廷带出来的徒弟。我要是没记错的话，你跟乔律也都是邝北平的徒弟。我爸还在医院等着挂专家号，先走了。你们电视购物的环节呢，是终端客户向你们下单，你们把订单呢发给商品厂家，厂家直接发货给终端客户，货到付款。现在呢，出现了多起有人先于厂家发货，把一些假冒伪劣的商品发给终端客户，并且接收货款的情况。这种情形很像诈骗，我建议你们直接向公安机关报案。收购本身还好办，但是收购背后是全球3大零售企业之一的 Marico， 任何下属分公司或者子公司的负面事件，都可能引发股价的波动。所以我们想先进行内部调查。为什么你会觉得是他？如果你核对一下订单泄露的状况，列个时间表的话，你会发现3个组的订单都在其中。但是3个主管当中，只有朱琪经常加班。用他的话说，他经常愿意用自己的时间去帮助那些还在试用期的业务员。您上周就应该开始休产假了吧？我这个组啊，有一半的业务员都是刚从培训部转过来的。如果说我不盯着他们，错一单，那他们试用期就到了。可是总得去生孩子呀。嗨，能第一天是一天吧。现在这个竞争这么激烈，这就业的形势也不太好。我还是想他们能够拿到正式的合同。3个业务组的订单是互通的吗？业务员的电脑上只显示给他派送的订单，我们各个组的主管的电脑上是可以在同一个系统里看到所有的订单。3个主管的电脑，业务员能看到吗？系统集成单据的页面是不可以让业务员看的。如果说我们离开工位，那电脑肯定是要锁屏的。这个规定真的是这样执行的吗？锁屏，肯定锁屏。别看我来的时间没他们2个长，但我这人做事情是最讲规则的。我是从国企出来的，你得按规矩来。要是出了问题，一旦查出你违反了规则，那你以前做出再好的成果都没用。所以你知道最近出现了多起订单被劫的情况吗？肯定知道啊，3个业务组都有啊。这个情况也是我们3个商量好之后跟领导反映的呀。你认为订单是怎么泄露出去的？就说3选1，那这个嫌疑范围也太小了呀，这太冒险了。我觉得可以查一下公司的网络系统，我们的系统可能被黑了。如果让你说啊，你觉得杜腾和朱琪谁的嫌疑更大？这你让我怎么说呢？又没有证据，总不可能随便咬人吧？别人可不一定这么想。反正我是没法说这件事情一定是谁干的。哎，你知不知道，朱姐肚子里的孩子不一定是她丈夫的？
你真这么认为？这是我们能给出的最佳答案了。其实你早就知道，对吧？要不要再斟酌一下？我要去向刘总汇报了。肖律师，朱祁应该是无辜的。我并不能决定谁有罪谁无辜。刘总现在问的是有什么疑点，我只能把有疑点的地方告诉他。如果他们觉得有问题的话，自然会向公安机关报案，警察会找出谁是真正的犯罪嫌疑人。可你一旦说他是最大的嫌疑，那整个公司上上下下所有的人都会用看待罪犯的眼光去看待他。她是孕妇，不会被辞退的。我这样做并不会造成任何实质性的伤害。你明明知道不是朱祁，真的不是他。对。朱祁在加班的时候是有另外2组的订单泄露，他加班的时候一般也不会开电脑，他电脑登录登出的时间也是有记录的。我不该说是朱祁有嫌疑，我更应该说是3名主管在合伙的吃里扒外。或者像杜腾说的那样，有某个超级黑客摆着存有巨款的金融账户不去碰，偏偏黑进一个电购系统来，然后再精挑细选的截取几10万的订单。所有泄露的订单时间段都直接指向了朱祁在岗或者加班的时间，这很明显是刘总有意为之，他就是希望我们给出一个这样的答案，然后他拿着这个答案去向董事长或董事会呈报，而公司呢无法开除朱祁。乔律师，你我都是律师，但您比我有资本，您可以任性，可以承受所谓正义带给您的任何结果，而我不行。苏购是咱们所的重要客户，而刘瑞刘总是咱们的客户代表，我不可能去跟他说，你为什么要贼喊捉贼？你误会了，我没别的意思，我只是想帮你。我没有让你帮我啊。对不起。乔律师，您是不是想教导我如何成为一名好律师？有些方向是个人选择，我教不了你。教授，处方的事您就别再担心了。再说您和严老先生都这么大岁数了，再拿药直接让他家属来就行，或者您直接给我打电话。东西都带齐了吧？宏图，怎么样，王雷？现在还不确定能不能取得上号，我先去处理点事儿，我再求求领导。啊，谢谢你了。没事。揉揉腿。再等等。办公区域。哎，南哥，我就不记得有哪个活是不急的。金港怎么样啊？你是不是也开始向往巡回法庭的工作了？你可知道这儿的巡回法庭管了4个省的案子，我们那帮同事一个个不是过劳肥就是过劳瘦，我这外来户算是全庭最轻松的一个了。马上就不轻松了，有复核案件，王博、李小坤故意杀害朱红的案子，你知道吧？知道啊，不都上新闻了吗？那不就是金港的案子吗？但听说没有找到被害人的尸体。金港中院把这个案子证据链锤了不下100遍了，判死刑了？判了，而且2名被告都没有上诉。那就是也认判决结果呗。但是这缺少尸体的定罪，哎，我记得之前业务学习咱们是不是看过一个类似的国外的案例？你说的应该是理查德·克拉夫斯杀妻案，不过国内也有同样的判罚。我记得是个80年代的案子，也是没有找到尸体。那个案子最后还是找到了被害人的指甲和牙齿碎片，还有一些毛发以及骨头碎片的 DNA 证据。
那这个案子现在没有任何法医学证据吗？一言难尽啊！你赶紧回来看卷吧。我这工作没结束呢，你要实在不行，我先进系统里看吧。你是第一次做复核啊，死刑卷是不能进系统的。那你干脆把卷带来金港呗，反正你要过来提讯被告人，不正好？翘首停。实在不行的话，你就把整卷都背下来，我知道你记忆力超赞的。哎，你怎么不说话呢？那个我开玩笑呢，我忙完就回去啊。不用了。啊？我去金港找你。北平啊，你这么忙，这种小事就别亲自陪我来了。我不该来，你更不该来。拿药这种事儿，让你闺女来不就行了吗？严秋得带孩子，她现在一个人挺不容易的。早年间也没什么事儿，估计就是岁数大了，天一潮就犯毛病。没事儿。哦，对了，害死我女婿那2个，什么时候执行死刑啊？老哥，全在我心上。先让司机送你回去，我还有点事儿。我还以为一言不合就把你扔在这儿，自己开车走了。我没那么幼稚，观点不一样很正常嘛。那更何况你说的也没错。对不起，刚才是我态度不好。回所里吗？上车。您是那种什么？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有良心的律师。首先，我的证被扣了，我现在不是律师。至于良心那玩意儿，人人都有。我不知道目前在你的语境当中，良心算不算种讽刺？不是讽刺，我只是觉得在这2个案子里，相比较律师的职业性，您好像更倾向于某种个人的价值评判。要看你对律师的职业性是个什么概念了。我的理解可能很浅薄，就是在不违反法律规定的情况下，最大限度地维护客户权益。这不浅薄啊，你说的没错。但是，啊？我在等您下边要说的。哦，没有但是。宏图，哎，今天实在是加不上号了，我刚跟领导提这事儿，就被数落一顿。没事没事，今天麻烦你了，实在是不好意思啊，也没帮上忙。146号红岸7到5号专家门诊，其146号是你爸？是。到5号专家门诊，要不赶紧先进去看吧。行，我们先进去，回头给你打电话。好好好，走吗？把东西都拿好。谢谢你啊。没关系。那就拜托你，不是麻烦你。爸，你这也太结拜了。是洪先生吧？是。来，谢谢您，大夫。没事。妈，你先进去。走吧。哦，我来吧。没事。这人上了岁数了，腰椎难免出问题。我已经跟这医生打了招呼了，以后啊，有什么事儿就直接找他就行。方主任。你为什么要帮我？我知道，你不会平白无故帮我。
需要我做什么？我需要你做什么？我需要你什么都不做，可以吗？是不是只要我不帮他，什么都不做，你就能让我随时都要父亲来看病？这是你的孝心，和我有什么相干？我去办点别的事儿，有什么情况随时跟我联系。谢谢您。我有个问题想要问您。问。如何才能做好律师？你是想做好律师呢，还是做好律师？前者靠努力，后者靠天性。哪个更重要？都重要。二者发生冲突呢？看取舍。还算一见如故呢，够专情的呀，也没换换。习惯这股香气了，味儿正，性价比高，适合我。你好，麻烦再来一瓶。常律，你可是近海远洋捕捞行里的头目，摆了。我大概是惹了什么不该惹的人了。有什么事儿跟兄弟说。谢谢。还真有个事儿，我有个同学啊，在这事儿上把命给搭进去了。我想让你帮我找点东西，都在里边了。先喝点儿。还有个事儿呢，我不太好意思说。哼，不好意思4个字你都说出来，还有什么不好意思？说。我想借点钱。你什么意思？就是那种小额借贷，你懂的。洪律师，舒克公司的事情已经处理完了。刘总说电购团队可能有内鬼，我和他们团队的3个主管都已经聊过了。谁的嫌疑比较大？刘总的嫌疑比较大。这个结果是需要你向刘总直接呈报的吧？我和刘总汇报。不用告诉我。你处理好了吗？那就不用告诉我具体细节。明月阁的诉讼材料准备好了吗？这是起诉全安保险公司的起诉状和证据目录，您过目一下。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我就带上授权委托书去明月阁一并盖章了。其他的手续也别落下。法人和企业资质的信息一定不能出错。法人代表身份证明和营业执照副本复印件都已经准备好了，相关信息也在天眼查上核对过了。洪律师，到办公室来的。在这儿等我。26万，你过过？不用，一哥介绍的朋友，我信得过。你这车啊，压不压就这么回事儿，还得是人经济面子大。谁说我脸大呢？那我就再大点儿，这利息再降降，10个点，就这么定。我跟你说，乔律师可是大人物，保不齐你哪天马高凳短，求得着人，知道吗？喝了。就当交个朋友，我跟这哥们儿也算一见如故。走了，不送。
谢了。这10个点也不少啊！你到时候要真是还不上，跟我说，我再想办法。你都为我搭上那么大一人情了，你放心，能还上。哎，玉，这么就出去了？不是，人家要劫你色，我倒不担心，就把这钱要是抢了，我叫个出租车。歇了，别嫌次。手动挡会开吧？特别烧机油，勤加着点。谢了。东西先放这儿吧。芈月阁的案子，原告撤诉了。啊？怎么会？芈月阁的吴总和对方在庭外和解了，具体的赔款数额还不清楚。但既然对方撤诉，说明赔款已经落实了。至于诉不诉保险公司，吴总打算先和保险公司协商一下理赔事宜，不用现在就搞。那这个案子结案了，定卷吧。没什么事儿的话，我就先出去了。肖律师，你刚才显得有点过于惊讶了。我就是希望葛平能够尽快拿到剩余的赔付，不要再在法律和文字的游戏当中去耽误救治。过关，干了！不行，我干不了。葛平的那个姓孙的代理律师可谨慎了，就跟我有什么阴谋似的。从头到尾都没有提我的名字吧？但是那个孙律师走的时候提到你了。他说什么？他说他替葛平谢谢我，还有他让我替他转达对肖律师的谢意。他还说没有人知道你做过什么，但是他知道，他会记得。什么情况？对了，那什么，你稍等啊。25万，剩下的175万，等到我银行账户解封之后，我立马转给你。来。哎，你说我想花钱买个太平，怎么就这么难呢？不难。哎呀，还是你膝下有金山啊！哎，你让宏图把那个王博、雷小坤案的案卷给我。哎，芈月阁这案子私下和解了，你知道了吧？据说对方律师不知道怎么就突然开窍了，以阻塞消防通道、湿滑地面没有安置警示牌、私自规划。允许机动车在酒店门口人行区域里行驶，以及原告葛平在春节期间被强制要求20多个小时在工作岗位，要向交管部门还有劳动局举报。这吴总啊，就害怕芈月阁被封门，也就答应私下和解了，赔40多万。那吴总也别嫌肉疼，你问问他，给他40万，撞他个8级伤残。他自己乐不乐意啊？哎，这
这个结果还真不算糟糕，但我就是有一点没想明白，你说这庭都开了，怎么对方律师就能想出从这个角度来逼迫闽月阁和解呢？都是律师，谁也别装傻。烟呀！啊！你什么情况啊？这是？我戒烟了，哎。为什么？你进看守所，我进医院，这儿支个架。本来呢，都推到手术室门口了，又推出来了。怎么了？人认为你没治了？就是甲状腺出问题了，他们说是被气的。哎，行了，不说这个了。我这也要去跟吴总一块儿吃饭，商量一下后面保险公司赔偿的事儿。你跟我一块儿去吧。我不去了，不吃当事人的饭，你知道的。我知道，我买单行不行啊？那也不去。不过啊，可以适当的让这个吴总买单，他活该。行。哎，你这刚回来，怎么就非得跟宏图过不去呢？没有啊，我就是想看一下王博、雷小坤的案子呀。嘿，人家可是觉得你在针对他。他的案子办得没问题，就不怕我针对啊？是，可这案子从头我都盯着呢，宏图办的没毛病。再说他不是你教出来的吗？他你都不信啊？改改吧。什么呀？大写的言不由衷。少廷，真的算了吧，咱们已经扳倒过邝北平一次了，以后肯定还有机会。但是啊，绝不是现在这个案子。这个案子，你陷得太深。在我被公安机关羁押的时候，你并没有想过为我做些什么。一方面呢，你相信我不会杀人，对不对？对，谢谢你。另一方面呢，是你更加的相信我，一旦出来之后，会继续咬着这个案子不放。邝北平他想搞死我，虽然我跟他认怂了，但他还是会搞死我。被关这么多天，这只是个开始。暂停职业资格，就只是道开胃菜。我不知道他要做到什么样的程度才会罢休。听我的，只要你罢休了，他就罢休了。怎么可能呢？你忘了？当初我们一起把他搞下台，他有多恨我，他就有多恨你。为什么现在他对我格外青睐呢？那是因为他相信，他也相信你和唐初相信的，即便是我在他面前跪下了，他也认为我不会变。现在你明白了，爱我的人，恨我的人，甚至我瞧不起的人，还有共事的人，所有人，他们都相信我，乔少廷不会变。只有我自己知道，我曾经跪下过，那不是做做样子，是彻彻底底的跪下过。成年人谁没跪过？我每天给所有人跪。去你妈的所有人！去你妈的乔少廷！吃饭吧，别迟到了。
如果你记忆力没错的话，南哥，这案子京港中院判的没什么毛病。刑事审判和死刑复核是两回事儿，复核不过的案子，并不代表他审的或者判的有问题。京港中院和海港支队单独附卷里边那2份说明你看了吗？看了，不是说王博、雷小坤最开始委托的代理律师涉嫌贿赂在银行工作的老同学做伪证，被刑事拘留了吗？哦，我看天眼查上这哥们儿信息是挺全的，曾经是德智所的合伙人之一，还说是全国10家律师，办过挺多大案子的，而且在圈内也挺有名气的。他那个老同学还死了，他涉嫌的罪名是故意杀人，应该是以提供毒品的方式过失致人死亡更准确一些。这个叫乔少廷的律师啊，总是能搞出点事情来。你认识这律师啊？不认识。不过听我师傅提起过好几次他的名字，大概意思就是说，代理个死刑复核还这么刚的家伙，哼，挺少见的。那你说京港中院和海港刑侦支队把这2份说明放在附卷里是什么意思？他们觉得这案子判的有问题？被告人的代理律师在办案过程中找人去查询被害人及其家属的财务状况，而且他找的这个人呢，还恰好就挂了。这要搁谁看，是不是都会觉得挺可疑的？那咱们明天要不要赶紧去提讯一下被告人啊？咱们先拜访一下海港支队。我这是第1次做复核啊，以你的经验，当地公安机关和审判机关会不会对咱们很抵触啊？人命关天的事儿，抵触不抵触，都得过最高院这一关。收购集团的高层找到我，说他们下属的电购公司有内鬼。经理报上来的调查结果说，是那个姓刘的经理，他就是吃里扒外的那个，而且他还想借机栽赃给一个他想开除掉的中管。那个中管呢是一个孕妇，按劳动法规定不能被开除，不过要以牵扯犯罪行为来要挟他，或者通过流言蜚语给他制造压力，很有可能迫使他主动离职。有证据吗？核查一下泄露订单的出单时间和所有管理者登录订单库的后台记录，你会归总出证据的。这事儿我要是办妥了，我可就干脆连那个电购公司的常年法律顾问一块给撬走了啊！随你的便，反正也不是我的活。你找我见面就是为了说这件事儿？我还以为是乔少廷那边。如果你撬走了电购公司的法律顾问呢，你拿到的顾问费，我要分1半。当然没有问题啊！我还以为我们之间不是早就说好了吗？一事一议啊。这2天，乔律师陪我处理了2件事情，让我增加了不少对他的了解。我觉得，你是不是觉得他比我要善良？不好说，但是他肯定比你聪明。乔少廷确实是京港最好的律师，他值得你我冒险。儿子，爸爸，爸爸给你带来好吃的，吃不吃？吃。爸爸帮我拿一下，我拿不住。自己事情自己做，快下来，快点。你也在家里待了那么多天了，你想不想回去跟你们幼儿园的小伙伴一起玩啊？不想去了。为什么？你能不能和老师说我病了？哎，你说你这孩子，这谁教你的呀？这不撒谎吗？不能这样啊！我们班有个男生叫99，他老是打我。
他是只欺负你呢，还是说所有人他都欺负？就只欺负我一个。他追着我打，我不理他，他还打我。爸爸，你能帮我打他吗？这恐怕不行啊，这小朋友的事情要自己解决的。但是如果你要把他打坏了，那爸爸可以解决。那我就躲在边上，趁他不注意的时候一下跑出来打他。这也太阴狠了吧！谁教你的？你记住了啊！大老爷们儿，明人不做暗事，除非别人主动欺负你，否则你不能动。但如果别人一旦动你了，你就给我打他。明人不做暗事，知道吧？谁让你吃这么甜的东西呢？啊？我给他骂，跟他没关系。你要骂的话，你骂我，你别骂他。是，除了你还有谁啊？那个，儿子，爸爸跟妈妈说几句话，你到别的地方去玩去，小心啊，别摔了。把东西拿着，真乖。哎，表找回来了，嗯，我还以为你丢了呢。丢什么呀？这表不一直都在吗？只问咖啡的时候就没见你在，还用袖子挡着，怕我看见啊？你想多了。下来。好。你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困难人人都有，我能解决。你是不是打算继续查那个案子？就是让你逮进去那个？你觉得呢？我觉得除了我年老色衰，以及你变心劈腿之外，一定还有什么别的原因，让你一出来就非得跟我签这离婚协议。不能说你不了解我，只是你太高看我了。其实，在前天晚上我们见面之后，我才想清楚的。你金港银行的约我到江州银行见面，几个意思啊？准备跳槽啊？不亮，你的选择，在你决定之前都做好了。啊？什么？没什么。你天性如此嘛，是吧？匡北平不会放过我的，还有我们所。这段时间呢，我会尽量有空就回来陪阿祖玩。房贷呢，我会一直还完。如果你有什么困难的话，你遇到什么困难都不跟我说，我遇到什么困难会跟你说呀。我知道，为了你自己，你肯定不会说，但是为了阿祖，请你记得，你还有一个能帮得上忙的前夫就好。你回头把协议寄到律所就好了。下次爸爸还给你带吃的。被告律师，原告认为你们之间就是一种借贷关系，认可吗？不认可。从双方签订的协议来看，对项目是共同出资，实操层面也是共同运作和经营的。更何况在风险和收益问题上，并没有设定任何的保底条款，所以我们认为这显然是一种合作。合作？对。我现在职业证被暂扣，而你却可以出庭。另一方面，我拥有你最需要的东西——办案经验、案源。每一个新入行的律师最需要的就是案源。我现在是有活干不了，你是有本事没那么多活。所以你觉得我们俩可以互补是吗？是不是很完美？太过完美了。我是说，原告对于进口车的衡量标准完美到有些苛刻。被告销售的汽车确实是进口车，只不过车辆进口采用的是 CKD 的方式。请被告律师解释一下。Completely knocked down， 这是一个贸易名词，指的是把进口车全部拆散为零件，再以零件进口的方式在国内重新组装。为什么要这么做？能够大幅合法地降低进口税费，而原告作为购买者也确实享受到了因税费降低而带来的价格优惠。这是不是更像合资车的生产方式？不是，合资车一般都有10%到60%的国产化率，而被告销售的汽车，哪怕一颗螺丝
都是进口的。听起来还是挺诱人的。但是像乔律师这样资深前辈，为什么会纡尊降贵的找我合作？首先，我认为你是个业务能力出色的律师；其次，在刑事要件上，你是个有本的律师。我现在不算。再就是，所有我介绍过来的案件收入，扣税之后，我要分一半。那不行。根据双方签订的房屋销售代理协议，只规定了每平方米16000元到18000元的销售定价空间。至于被告是否能把受托房屋销售到18000元以上，恰恰是被告通过了努力营销取得的成果和收益。原告无权就这部分溢价收益向被告主张权利。可原告认为，能够高于你们约定的最高单价完成销售，并不是因为被告工作努力，而是因为整个地区房价上涨所导致的。不管原告主张的理由是什么，这是一份合法且符合双方真实意图的民事合同。被告并不存在任何的违约行为，所有通过履行合同取得的合法收益，自然归被告所有。原告凭什么要求分走一半？我除了可以给你带来案源，还可以帮你分析案件的法律关系，找出争议焦点，组织抗辩证据。这些倒不麻烦您，我自己可以搞定。好吧，我可以开车。哎呦，字面意义上的，我有车，我可以给你当司机。这倒是会方便很多。有辆车呢也很加分。要不这样，46。我不光是司机，你看着我乔少廷，给你当全职助理。张主任说所里给我派的案子也快开庭了，不会和咱们的案子撞上吧？如果真碰上撞停事故，可以打电话给合议庭协调。法院要是不同意改时间呢？嗨，到时候再说呗。你之前不是说咱们合作你也有个条件吗？是什么具体还没说呢？这个到时候再说也可以。这王博、雷小坤的案子不是审结了吗？现在是死刑复核阶段，我想把这案子跟完。我知道我还没有拿到代理权，但是我可以想办法。我怎么觉得不是想跟完这么简单？被告人自己都没上诉的案子，死刑复核阶段的工作还有什么意义吗？这个程序的设置必定有它的意义，辩护嘛，有总比没有强啊。哎，乔律师，我怎么记得之前您开的不是这辆车啊？代步嘛，有车总比没车强啊！上车。那也就是说，条件是让我继续跟进王博和雷小坤的案子。您在外边做事，我在法院出面，那费用怎么算啊？什么？费用？什么费用啊？一个被告人自己都没有上诉的案子，就算拿到了代理权，人家家属也不一定会付费的。可是我是不做义工的，乔律师。你开个价。按照一般的收费标准，死刑复核阶段2、3万吧。行，就按3万算。前一阶段呢是我代理的，死刑复核阶段费用减半，我拿出1万5来跟你分。哎，不对啊，前一阶段不是您代理的，您进去了，所以就是3万。好，3万就3万，我俩5-5开，我给你1万5，行了吧？这个案子不属于我们合作的案子，是您找我帮忙，相当于呢挂靠费。肖律师，你这就有点乘人之危了。那实在没办法，你只能找别的律师了，我是没意见。
3万，都给你。至于吗？3万块钱，笑得跟5个似的。就是觉得我猜对了。猜对什么？绝不只是想跟完而已。你去开谁的庭？创辉销售公司和新泉房地产。我问的是，这案子是哪个合伙人派给你的？不是所里的案子。你自己接的案子？我怎么没在行政那儿看到收案记录？你是怎么拿到盖章的代理协议和所函的？这案子是我介绍的，行政可能就登记到我名下了。我刚从张正那儿出来，跟他打过招呼了，以及进门的时候忘了敲门，对不起。这是调卷申请和保密协议，张正都签过字了，麻烦你。王博、雷小坤那案子的卷，给我看一下。瞧你说的，这么见外干嘛？上次跟你开个玩笑，你居然当真了。来，安珍，你看的时候，如果有任何问题，随时问我。等你看完了，记得给我点评点评。哦，对，正好，现在有一个刑案要交给小肖去办。这孩子毕竟入行时间不长，没怎么出过刑庭，经验上还是有点欠缺。你正好帮他参详参详，就当社会关门弟子吧。案件材料都在顾盼那儿，直接去取吧。尽早会见，马上就要开庭了。好的，知道了。宏图啊，怎么了，乔律？这一怄气就抠指甲的习惯得改改了，否则开庭的时候很容易被对方律师就看出来。不错，长大了。哎，这几年不见，你怎么跑最高院去了？我喜欢坐办公室啊。这样的话，我媳妇就能确定每天我这脑袋呀是扛在肩膀上，而不是挂在裤腰带上。当然了，我是通过了司法考试的啊。挺适合你的。哎呀，所以说我挺怀念当初咱们打劫利的日子。是啊，你抓人，我起诉，天衣无缝。嗯，但前提是我得选择性忽略掉那10几次把卷给我打回来，让我补真的时间。我也得尽量忘掉押运和抓逃的时候我穿防弹衣那段。意思。哎，你有没有考虑过出去干？我有几个同学，人在外边做律师，那小日子过得可滋润了。咱们现在这个岁数啊，就是机构的骨干力量，要是都下海了，让那帮老子小了怎么办？也是。谢谢。贩毒的2审，所以你们应该不用去单独阅卷了，材料都有。是这个案子。前一段时间我看还上新闻了，就是李可他们等9个人的贩毒案。咱们要代理的被告人是哪个？判的最轻的那个王明，1审判了14年，家属希望2审的时候能再判轻点。14年算判的最轻的。 2个死刑，1个死缓，还有2个无期。和这些主犯相比，14年确实是判得轻的。你是跳过经审理查明和本院认为，直接看判决如下了吗？我习惯先看判词，再往回翻。
被告人家属那边，王明的父亲王铁军跟主任见面委托了案件之后，已经回深圳了，说是2审的时候会再来。总之，你们加油吧。这小伙子只有23岁，能不能35岁之前出狱，就看你俩的了。八卦一下，咱们所的行政是有什么特殊背景吗？不了解。我只知道他的手机背景是极端乐队。这个我大概的扫了一眼，在这个团伙里边，王明是最末端的零售商，100片摇头丸，初犯悔罪，有一起没有被认定的离婚表现。2审开庭是哪天？后天。那咱们得赶紧去趟看守所。刚才咱们是不是聊到了行政的特殊背景？我说了，我不了解。是不了解还是了解，但不想说？你可以理解为这事儿你就不该问。海港支队我去过了，该问的不该问的，我都问了。我猜他们只说了该说的。哼，口误。把案件上的抓捕经过和办案说明给我复述了一遍。这案子比较敏感，我也理解。所以啊，我准备私底下会这个案子的承办侦查员。赵新成，我熟啊。我跟你在看守所这饭也不能白蹭了。没问题。王颖，准备撤了。哎，等忙完了别急着走，一块儿吃个饭，喝2杯。嘿，我这一时半会儿可能还真走不了。对了，有个叫乔少廷的律师，在行业里边也是个刺儿头，你听说过吗？他？介绍信真的好使吗？之前有过类似的情况，因为注册本不在手上，临时开个介绍信。咱们现在上律协的官网查询，也能查到我是在册律师，糊弄一下就过去了。赶紧糊弄，5点钟就不对外接待了。你对向阳看守所的情况怎么那么了解？哎，你怎么在这儿？我是警察，我在这儿不很正常吗？啊，我是律师，我来会见被告人也很正常啊。你一个人怎么会见？校长，我跟他是一块儿的。乔少廷律师，别人我不清楚，你不是刚被海港支队给拘了才放出来吧？我又没受过刑事处罚，这不影响我的律师执业资格。但我听说，现在律协给你暂停执业，也就是说你没本儿。怎么？难不成想弄封介绍信糊弄进去？海刊没待够，想来向阳再住几天。会见被告人，一个律师也是可以的。理论上是这样的，但每个看守所在实践中执行标准不一样。譬如现在，你就需要2个律师。我们先撤了。好。这么巧？如果小闯的妹妹跟乔少廷在同一个律师事务所，那就不光是巧的事儿喽。本儿没了，还想往看守所里混？南哥，你说海港支队咱也去了，你干嘛要私下见那个承办警员呀？这案子有不对劲的地方，但是碍于部门职能、程序和保密义务等等，我相信海港支队的人对咱们是知无不言的。但你觉得他们不够严无不尽？不管怎么说，去会会这个赵先生。行，那路过先去吃个祥安3节啊。要不然还是我开车吧。哎，你开太磨叽，帮我导航到祥安3节。
好的，将为您导航到青岛市向阳区长安山区公路。哎，小闯是你哥，亲哥。怎么说呢？家庭关系上是，他不是我的表哥，也不是我的堂兄。血缘关系上呢，不是，因为我收养的。我就是随口一问，没想打探你的个人隐私。你俩关系看上去不太好啊，而且是不好到那种见面就拆台的程度。很抱歉没给你展现一个兄妹情深的温馨偶遇啊。这马上都5点了，得赶紧看看哪位律师有时间，明天能陪我会见的。这向阳看守所也太落后了，现在不是很多看守所都能够网上预约办理会见手续吗？突然有个大胆的想法。喂，韩律师，什么事啊？今天晚上有几个朋友会到我这儿坐会儿，其中一个朋友是海港支队的，叫赵新成。什么意思啊？只是提醒一下，今晚店里酒水打折。你对一审判决有什么意见？你确定乔少廷不是故意安排这个时间来的吗？请你将涉案情况再简单的讲述一遍。和一审判决事实认定的部分一致吗？你有前科吗？他是不是察觉我们俩之间的关系，还是说你有什么举措让他开始产生怀疑了？稍等。这个案子是下午所里才派给我的，来看守所也是临时决定的。你要说巧合，刚才在门口遇到我哥，相比较遇到你，他才是我真正不想看到的人。你别总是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咱俩之间没任何关系，你我只是交易。好的。不好意思啊，请你再详细的说一说和被举报人马肖俊的关系。2.7公斤氯胺酮。王明举报的香港人马肖俊呢，是一个制毒的原材料供应商。公安机关是通过王明的举报才抓到他的，抓捕他的同时还起获2.7公斤的 K 粉。但问题在于，马肖俊被捕时，氯胺酮只是属于国家管制类药品，不算毒品。马肖俊呢也被释放了，2个月之后，氯胺酮才被纳入毒品归类。就差了54天。王明被捕的时候，收缴的摇头丸95%的成分都是氯胺酮。给他定罪的是另外5%的苯丙胺。哎，你这饼是今天中午剩下的吗？嗯，中午就咬了一口，扔了太可惜了。我的意思是，咱们可以找一个便利店的微波炉，把它热一下，你再吃啊。像吃这种饼，你得吃出酥脆的感觉才好。我哪有时间啊？你说这检举揭发，也得等到氯胺酮被纳入毒品之后才好啊。这事儿你是不是觉得很荒诞？如果今天颁布的刑法说杀人是犯罪，那你昨天杀的人就不算犯法，这是标准。法律不溯及既往。你不用跟我普及法理知识了。我们现在需要的是辩护的切入点。哎，是你需要辩护的切入点。肖律师，回家吗？我可以捎你一段。回啊。哎，对了，薛东在会见室就没给你参谋参谋？
跟薛律师，应该说是一面试之缘，恐怕是看你面子才陪我进去会见的吧？恐怕没有什么义务提供案子上的帮助啊。没想到他这么痛快的就答应了。难道其实我跟他之间的关系就没那么糟？这什么车呀？这是。坐住了啊！哎，也没多远，我把你送回去吧。说归说，还真的拿你当司机啊？今天已经很辛苦了，感谢。哎，还有啊，咱俩现在是工作伙伴，我这儿呢也没什么大规矩，以后你就不用您啊您的了。行，明天见。肖律师，咱们所3个合伙人，是不是你到现在才见过2个呀？您说韩律师吗？来，谢谢。你现在和乔律师是搭档？乔律师和我谈的时候呢，说的是全职助手这个词。您好像并不惊讶。他现在职业证被暂扣，外面好像还欠了外债。刚出来那会儿，把手表都当了。但他很快就赎回来了。恐怕他要赎的不仅仅是那块表。那看来他真是很缺钱。他的确需要钱。那个让他出事的案子，他是不会放手的。所以，我不知道你需不需要他，但是他肯定需要你。这酒真好喝，叫什么名字啊？黑色大丽花。是不是叫伊丽莎白或者肖特，都没有这个名字好听。他还有一个中间名，叫安。也不错。安宁说，你有事想找我了解一下，只要是我能说的，随便问。其实我们所还有很多律师，论经验、资历或者业务水平呢，都比我强。我不知道乔律师为什么一定要找我合作。那你知不知道他这次是因为得罪了什么人，才出的事？那你知不知道，他人出来了，恩怨还没了。那个大佬势力庞大，咱们所的律师都不是傻子，没有人愿意往沉船上跳。哎呀，看来是我比较傻。那我想问你啊，以你这么多年的工作经验和直觉，王博、雷小坤是想杀掉朱红吗？我入职1个多月了，从来没见过咱们所知名度最高的律师。那是因为他被关进去了。我说的不是乔律师，是您。我？弄反了吧？我可是咱们所知名度最低的合伙人，或者说，压根儿就没有知名度。目前国内刑法界3大元老级教授，应该是高原教授、邝伟平教授，还有您的父亲韩松阁教授。你要这么说的话，那我勉强算得上是一个知名度2代。咱们主任和乔律师是同学吗？是。张主任和乔丽是同学。还有金福所的薛东律师，大他们1届，他们仨还住过一个宿舍。你加了不少辣椒。不是说您的面条不好吃啊？
我这人口重，平时就爱吃一些酸酸甜甜辣辣的这些调料。酸酸甜甜辣辣的，疯狗357。王伯、雷小坤以非法手段替人催讨债务近2年，威胁和非法拘禁各类债务人的行为，恐怕有10几次甚至几10次，至少我在新闻笔录里头就看到几起，但是呢，从来没有闹出过人命。凡事都有第一次嘛，乔律。我觉得更像是过失致人死亡。我知道你想说，王博和雷小坤本来只是打算吓唬吓唬朱红。但没想到大力出奇迹了。那我也可以告诉你，如果那个铁笼能离悬崖还有10米远，你的说法就成立；但他如果离悬崖只有半米，故意杀人，没毛病。赵新成，南哥，鲁南，幸会啊。这是方圆。你好。你好。告诉他有点咸，我得喝点水去。出差期间别喝酒啊。不好意思啊，我刚喝2杯啊。休息时间吧。来一根，你来。而且我也希望你能尽可能放松的告诉我一些信息。你想知道什么呀？你的直觉。我的直觉就是告诉我，最好不要在最高院的人面前乱说话。那你就把刚才你不能跟乔尔廷说的那些话，都给我讲讲呗。你的意思是说，最高院对这个案子有定论了？目前我们还在审查程序。先确认之前从侦办到审判任何一个阶段的程序都没有被影响或者操纵。说实话，这个案子的复核呢没那么困难，但是正片之外，这花絮好像有点多。没错，乔尔廷前段时间就是被我们支队给收进去的。那你们警方对这件事怎么看？南哥，你在司法学院混那么久了，这种人肯定也没少遇见过。好好的律师不干，变着法儿的耍花活。这种人总是会有的。要我说啊，这种人就别再做律师了。行了，你在下边等着我。哎，你为什么不找洪律师合作？你这个问题还真的是问到我了啊！我没往这方面想过。他是你的徒弟，又一起合作这么多年，比我经验丰富，也更了解你的办案思路。更何况，他现在还是合伙人。那原因你都列出来了呀？是不是相比较我来说，他更不容易被糊弄？应该说，相比于你来说，他更像个律师。行了，给我看好车啊，别被人磕了碰了。钥匙在这儿，有事给我打电话。哎，你现在去歌厅是不是早了点啊？对王博来说，已经有些晚了。王博代人沈荣是这儿的经理，可是他有继续给王博请律师的意愿吗？我之前给他打过电话，至少现在已经争取到了一个面谈的机会了。哎，对了，那个贩毒案啊，我建议你的辩护思路啊再斟酌一下。那串数字虽然听起来挺唬人的，但是我并不认为刑事审判庭
会是一个能用煽情影响认定标准的地方。可是我开庭总得说点什么吧？改变一下思路，别一条路走到黑。喂，曹律师，听得见吗？喂。说什么？是为了看你这张脸吗？啊，是不是？再说了，这客人摸你一下怎么了？啊？还砸了我的饭碗。会好了。申女士，我之前跟您联系过的，关于您爱人死刑复核阶段的代理工作，麻烦您在这个委托书上签个字。人家都说呀，男人在外面养家，女人持家。哼，我倒好，这又要养家又要持家，还得出去打拼，挣钱把它给捞回来。哼，你说这个姓王的，是不是上辈子烧了高香啊，娶了我这么个傻媳妇儿？您签个字，我就能去看守所会见，尽快开展工作了。乔律师，你看我现在这一个人过得也挺好的，你说我要是花钱把他给捞出来，我有什么好处啊？我没办法把他救出来。即便是在死刑复核阶段，我能够为他争取到些什么，他恐怕也要在里面待很长很长的时间。如果非要说您这么做会有什么好处的话，我可以为您辩护，免费。为我辩护？非法拘禁加故意伤害，我不知道检控机关会不会往涉黑和组织卖淫上靠。像这一类的刑事案件辩护，我的收费一般是在6位数以上，现在0折扣送给你。那我要是不接受你的辩护呢？我另外给你指条道，现在把他们仨放了，委托书你爱签不签？
稍等一下，稍等一下，警察同志，稍等一下，稍等一下，两句话。还是得麻烦你把这个委托书签一下，你爱人可能罪不至死，真的，你相信我。这看样子我还用得上你的免费辩护啊！哦，不是，这是15分钟之前的条件。你现在把委托书签了，我不单独就我自己受的伤，向你提附带的民事诉讼，你明白这意思吗？就是你白打我一顿。那你能省下不少钱，没准够请乔律师给你做辩护的。真是个奇怪的人。干！行了吗？还有2个。怎么这么多事？好。喝啊！我可以解释。别解释了，赶紧去医院，该验伤验伤，回头到队里把笔录录了。手机里有通话的所有录音是吧？哦，我发你。肖大律师，你应该知道什么是录音证据的原始载体。密码0515。你换这手，换这手。好，这个案子我们打过报告，看来还受到了最高院的重视。审是审，核是核，正是因为咱们院这么严谨，才让我们的后续工作能展开得更全面。也感谢你们没打撒把。把可以撒，人命不行啊。不好意思啊。好，那再见。谢谢。好。哎，刚才跟110的兄弟们处理个案子，猜我发言人吧。肖少廷已经拿到了王博家属的代理委托。这家伙连本都没有，他是怎么说服王博家属签的委托啊？代价惨重。哎，行，就在这儿。是这房间吗？哎，你这不能走吗？你干嘛还要一推车啊？这不他要的吗？好了，稍等一下吧，等一下护士来给你处理哈。我这不能走吗？你给我要什么推车？你看你脸上的伤，要不然还是拍个全身的片子吧。不用，我没事儿。哎，是谁说不要一条路走到黑来着？这个王博的爱人沈荣啊，是我现在唯一能够找到可以签委托书的直系亲属，我只有这一条路了。那我就把我的名字填在这个受托律师后面了。先别填。死刑复核程序结束前，你的执业证不一定能恢复，有可能连听命程序都没结束。我知道。韩律师昨天跟我说，除了我以外，你应该没有更多选择。我现在头有点，回头再慢慢跟你解释啊。雷小坤的委托还没有拿到，如果你次次都这么惊险的话，就没有以后了。这次呢是有惊无险，再说了，这也是因祸得福。忙里偷闲还能到医院里头来，等着漂亮护士小姐姐给我包扎。那怎么着？我给你换一个。哎呦，那个，我给你介绍一下啊，这位呢是我会所里的工作搭档肖真，肖律师。这位
是我的爱人，唐初。准前妻。你好，你好。把话说清楚了，你快自由吧。那我先出去。表给我。哎呀，躺下之前你不说。怎么那么废话？手放肚子上。对不手。嗯，放肚子上。头不要动啊。这个伤害不大吧？不大。哎呦，你躺着吧。打架的时候怎么不害怕呀？唐医生，出去等吧。谢谢啊。辛苦了。王博的老婆打过他，这娘们疯了吧？我都没打过他，跟哪儿了他？他们现在已经被警察抓起来了，也不是那个女的，是那帮马仔打的他。就为了这个破案子。行了，说他也没用，他肯定是死要着不放，旧情难忘啊。什么意思？被害人朱红的老婆严秋，是他高中时期的女神。在我之前，那会儿大概的关系就是，老乔喜欢严秋，严秋喜欢邹亮，邹亮和老乔还是好兄弟。这么狗血吗？更狗血的是，朱红把严秋肚子搞大了，所以他们俩在一块儿真的是神展开。啊，这个你到时候给他。哎。说起来，没听老乔提过你啊？哦，因为我进德智所的时候，乔律师他……哦，那他现在怎么和你？他一向是喜欢自己独来独往，一个人办案的，是吧？那个他的那个执业证暂扣了。暂扣？对，暂扣。是暂扣还是吊销啊？是暂扣。那什么时候听证啊？还没有通知。我虽然是医学院毕业的，但我也通过了司法考试。那会儿反正就是跟着他一起复习呗，但是他真的太笨，明明看一遍就能记下来的东西，半年都背不下来，还自己急了吧，还跟我抬杠。那不服气就一起考呗，反正说了要输了呢，他向我求婚；要是赢了呢，我向他求婚，都一样。您刚来为什么说准前妻？啊，我们正在协议离婚。不过恕我直言，二位看着确实不像是要离婚的样子。婚姻嘛，保护的又不是爱情，你说是吧？可以出来了。谢谢。检查结果什么时候能出来？今天我还有好多事要办呢。反正这该消毒的、该上药的，护士都帮你弄了。把条形码给我，到时候结果出来了，我把片子打出来。下班之后。今天周二啊，你不是上夜班吗？阿祖他放假了嘛，我都调成白班了。干嘛？不想见我？想躲着我？拜托你啊，检查结果出来之后呢，如果没有性命之忧，你就别再把我招回来了。3位医生，谢谢你们，走了。你小心点啊！哎，那个消肿之前就先别见阿祖了。进来吧。哎，孤男寡女的就别关门了。
我去换个衣服啊，马上下来。真的，就你现在这样，未必打得过我。还是不关的好。你随便坐。这个案子呢，我不是特别了解，但是即便知道了大概的情况，从判决结果来看，没什么问题啊。咱们来捋捋啊，王波和雷小坤呢是两个混子组合，多年来一直利用威胁、恐吓，甚至暴力殴打的方式来替人催收。他们最常用的手段就是把人劫持在关亭湾旁边的山崖上，并且把人关在提前藏在树林里的笼子里，进行各种威逼恐吓。当时在山脚下有一水库管理员目击到了这一过程。你看一下，我给你选择了这么个风水宝地，你得感谢我。进去！快去！然而这次，也许是因为朱红不为所动，也许是因为王博和雷小坤想杀人立威，甚至有可能是比较年轻的雷小坤一时冲动。朱红，钱你到底还不还？没钱，我没钱，放了我！王博和雷小坤很快被捕。第二天，这个铁笼是在入海口附近被打捞出来。笼体经过水流的冲击和岩石的碰撞已经变形，但在笼内发现了朱红的衣物残留，并找到了 DNA 证据。朱红的尸体虽然没有被立刻找到，但是可以做出死亡的合理推论。王博和雷小坤对于杀害朱红的事实供认不讳，甚至在一审判处死刑后都没有上诉。你说，既然上诉不加刑，他俩为什么不上诉呢？哎，这是个好问题。这个等咱们俩提讯他的时候，可以好好问问。也许这是两个敢做敢当的讲究人了。对了，这个人叫邹亮，是乔少廷的小学同学。哟，赵警官终于言无不尽了。这就是我跟你说的他那个老同学，他在京港银行的信贷部工作。邹亮，来出去啊！他是被谋杀的。他死于毒品注射过量，具体的情况我也不清楚。那海港支队为什么会怀疑到你身上？现场除了到处都是我的指纹以外，海港支队还发现了我跟邹亮之间有一笔20万的转账记录。他跟我借钱。什么钱？而乔少廷给海港支队的解释是说，这个邹亮说他手头紧，跟他借了20万，但是没打欠条，也没有留下任何跟这事儿有关的文字和通信记录。好吧，
虽说没有证据也不算什么，但总不能说他刚借了人钱，然后就把人给杀了。海港支队还在邹亮的车里发现了他留给乔少廷的银行财务单据，是朱红和他家属的。你给凶手做辩护，为什么要去查我们家上上下下的银行财务记录呢？看来你跟邹亮不是好久不见啊。他到底是念的哪份情啊？还真的什么都跟你说。乔律师，你那样做应该是违背律师职业道德，甚至违法的。我可以投诉或者举报你。无所谓。虽然在我的记忆当中你不是那种人，但人都是会变的，对吧？这事儿很有可能有违规违法的嫌疑，但是也不至于要到把你抓起来的地步吧？海港直接拿着这些记录去进港银行核实了，所有的单据都是伪造的。那就是说，公安认为是你出钱让邹亮制造了伪证，然后他以此要挟你，想要更多的钱，是这么个逻辑吗？海港支队向京港司法局核实过，这个案子德智所一共就收了10万块钱，他乔尔廷花了20万去找人造假，权贵世家律师都这么会算账的？我看他自从参与到这个案子里啊，他的沉没成本可远不止20万。我觉得这个乔尔廷可能有点赌徒心理，他失去的越多，执念就越重。执念？他有什么执念啊？玩什么？是不是不听话？吃了多久？滚过去！我觉得王博雷小坤不是故意杀人。乔律师，你仔细看一下，非法拘禁和故意杀人这2个罪名很容易发生牵连或竞合，但在这起案件中，被害人遇害显然不是非法拘禁导致的一种严重后果，而是被告人故意实施的行为，所以应当按照故意杀人论处。就算是故意杀人，那也是未遂。这下麻烦大了。我认为朱红并没有死。哎，我正打电话找你呢。主任，疏购公司不再和咱们续约长天法律顾问这事儿了，你知道出了什么情况吗？不是连合同都已经准备好了吗？合同今天给退回来了，小顾打电话和那边联系了，那边的财务说暂时不考虑和咱们续约的事儿。之前肖律师处理过他们公司一个事儿，回头我问问疏购的刘总。刘瑞被抓了。什么？疏购集团向公安机关报案了，就把电购那边的刘总给抓了，好像是涉嫌职务侵占一类的。这肖律师最近经手的案子，我怎么有点看不透啊？你也不想想他身边是谁，有什么可看不透的？大白天的，两个大老爷们儿又是同行，你这整了个那什么似的，这样外面的人就不容易看到咱俩，就能显得更奇怪，幼不幼稚？咱俩又没什么了，想心虚什么呀？真的没什么吗？哎，那疏购公司是怎么回事？
收购啊，是不是我们所新接的那个常年法律顾问？你少跟我装蒜，你到底是哪头的呀？你这就没意思了啊！大家的想法不都是一样的吗？怎么讲？追求利益最大化，同时把风险降到最低。你可别忘了，会这么想的可不止咱俩。那个肖律师可不简单。你跟我说过啊，这个肖律师是可控的。没有，我只是告诉你，他是可牺牲的。这个贩毒案的辩护思路，我还是看看能否在那个没被认定的立功表现上做做文章吧。可当时氯胺酮就是没被纳入毒品啊，这文章怎么个做法？看从哪个角度上说啊，氯胺酮有可能对人体发生作用的最低致死剂量是500毫克。1克就能杀死俩？王明检举马孝俊的行为，从法律上并不构成立功，但是客观上呢，他阻止了有可能使5400人致死剂量的国家管制类药品流入市场，这是一种积极正向的协助国家司法机关的行为，也和刑法中鼓励嫌疑人检举立功的精神是一致的。你这个春秋笔法，那照这么一说，王明可以无罪释放啦？勉强也就是个闻过是非，而且我也不认为合议庭会采信。你电话。薛律师，麻烦您下次打电话来，先发个消息问我方不方便。不好意思啊，我就是想告诉你，收购的法律顾问我拿下来了，顾问费是上付的。说好的那一半，我是转账给你，还是给你拿现金？转账有记录，现金吧。但是我又不想见你，怎么办呢？您可以叫别人来取啊，或者我让高伟给您送过去。我想想吧。真是奇了怪了。什么意思啊？你就不关心你的那一半是多少钱吗？我挂电话了。你就那么讨厌我吗？咱俩可是合作伙伴哦。不好意思，我现在已经有新的合作伙伴了。你怎么说呀？也是律协的秘书长，让别人看见多不合适啊！我送我的老师出来，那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当然，很快您可能也就是我的领导。哎呀，这几年律协呀不容易啊！我本来希望过来啊替你们正一正风气，不过乔耀庭这件事儿呢，你们反应得很及时，处理的也非常果断，应该不用我这个老头子来多管闲事了吧？啊，瞧您这话说的，有老师亲自作证，我们出去说话都硬气。那老师您慢走，会吧。匡主任，好久不见。怎么样？主任的位子坐得可还舒服啊？那只是咱们正常的改选。您知道的，不管谁坐在这个位置上，在大家心目中对您的尊崇是不会改变的。也包括你和乔少廷嘛。主任，您能不能不计前嫌，放少廷一马？他自作自受，与我有什么相干啊？
如果您能够帮少廷说句话，他100%能够摆脱目前的处境。高看我了。我要真有那个本事，怎么会连自己一手创办的事务所都保不住呢？你来这儿干什么呀？来给乔少廷收人情啊？之前是有这个打算，但是现在没有这个必要。有我又能怎么样？你不一样参选律协的会长吗？可以试一试，试一试也无妨啊。等会儿你见着肖律师，我知道，煲汤鼓励收拢人心。主任，要是咱们所能把条件开得再好点儿，把收拢变成收买，我会非常有信心。乔律那边你搞得定吧？他可不怎么喝汤。你有什么建议吗？你是想问我乔律有什么弱点啊？乔律在乎家人，但可惜你不是黑手党，更何况主任，我怎么觉得有些事情你得先想清楚。什么意思？我有点搞不清，你到底是要支持他，还是试图约束他？我就想保住咱们所。小黑，你们怎么跑桥头去了？要不等等我？哦，我刚刚没听见。我不管是你进去之前，还是你出来之后，咱们所可以说是对你全力支持，甚至说是百般容忍。但如果你要老这么干的话，我这主任没法当了。我怎么了？你跟肖律师到底是怎么回事？你指的是哪回事？别站着了，坐吧。坐啊。哦。小肖，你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律师啊？我现在还没资格想这个吧，还是看看有能力成为什么样的律师吧。原来你跟我说的时候，我还觉得还挺好。我觉得就是你没事发给肖律师一些案子，然后你自己当个甩手掌柜的。可现在倒好，他一遇上你的事儿，人就不见了；一遇到所里的事儿，要不然这庭外突然和解，要不然就是常年客户莫名其妙的解约。你敢说这事跟你一点关系没有？常年客户，你说的是收购公司吗？我刚来的时候，主任还是邝教授。我跟着乔律师实习，我和他一起满金港跑，调查、举证、会见、开庭。那会儿复印既不方便，价格又贵。我曾经趴在法院的窗台上抄卷，抄了整整1天。晚上家里停电，为了准备第2天上午开庭，我在路灯底下写了半宿的代理词。我那会儿非常崇拜乔律师，我觉得他不仅是个律师，而且是个好律师。我明白您说的。一晃好多年过去了，邝教授离开了德智，张震做了主任，德智所也从一开始的路边小门脸儿，变成了拥有半层楼的知名大所。你知道乔律师有什么变化吗？他一点没变。我今天在律协见着邝北平了，你说的没错，他不会放过你，也不会放过咱们所。
我现在就是要想办法保住咱们所，让这所有人能够全身而退。你笑什么？有这么可笑吗？如果你坐在我的位置上，你还能笑得出来吗？没什么，我就是在想，咱不继续聊收购公司的事儿了。这事儿不可能善良，我回不了头。邝北平也一样。反正都是要连人带所一块折进去。这所本来就是人邝北平的，大不了还给他呗，这是咱们的报应。你跟宏图把我跟肖律师找过来谈话，宏图肯定想不到，咱们俩聊的是这些。我问你啊，肖律师是你招来的吗？他自己投的简历，怎么了？座被调了吗？自从咱们把邝北平赶走之后，咱们所里招任何一个人都会做详尽的背调的。当时你出事了，好像真没来得及。他有问题吗？我就想搞清楚，到底是你聪明呢，还是我运气好？在正好我需要的时候，就出现了一个这样的好搭档。还有邝北平那边，只要王伯雷小坤的案子继续查下去，我相信就会找到突破口。现在我也掌握了一些证据在手上。那你需要咱们所为你做点什么？离远点，别溅一身血。会议室。这个开庭的应到地点怎么是在中院？涉死刑的案件不是一审就在中院吗？判决，对啊，一审是中院判的，可是这个戳是高院的，传票是不是写错了？一共9名被告人，这案子是公审，可以旁听。有些被告人没准儿还委托了2律师，高院的访问呢现在还没借完，估计是借中院的大法庭来用。可我还是觉得王明那起没被认定的立功表现，应当做一个辩护论点。OK。主任叫你过去，是不是因为你带我办案子呀？他不担心我带你办案，他是担心我把你带坏。洪律师也是这么认为的。看来在他们心中，我被你洗脑的风险很大。宏图咋说的？我其实看待你就像我的妹妹一样。你现在就像当初的我。他大概觉得第一种态度还不适用于我和你之间。咱们这个行业对年轻人并不算友好，对年轻的女性更是如此。现在的你就像当年的我一样，在这种无助的状态下面对诸多挑战，会不自觉地把身边一个崇拜的人作为目标去依靠和追随。就连你现在跟着乔律师做事的样子，也和我当初一模一样。乔律师确实是一个业务能力非常优秀的资深从业者，但是他过时了。已经过时了。这话没什么问题啊。女人，你愿意跟谁学习是你的自由。我只是想让你明白，一个女人一定要开创自己的事业，而前提就是你不能跟在男人后面走。少提会。他用的是男人，不要跟在男人后边。不过他这个倒是没猜对，因为最近你都是跟在我后边。你别跟我说，马上就要开庭了，你只有这一个辩护论点。
那你这鸡汤还熬得不如宏图呢。当然，除了动之以情以外，还得晓之以理啦。根据这个毒品检验报告呢，可以得出王明贩卖的毒品主要成分有2种：氯胺酮和甲基安非他明。K 粉和冰毒。OK。K 粉、冰毒。这是一审判决确认的它的贩毒数量。这有什么问题吗？问题就在于占大比例成分的 K 粉在案发时还没有被纳入毒品。如果我们要重新申请鉴定，需要检验出40克摇头丸里冰毒所占的比例。常规情况下，摇头丸里冰毒的占比就是5%。假设这40克摇头丸是超级良心货，冰毒所占比例是50%，也就是20克。根据最高院的司法解释呢，这个数量的起刑点都没有那么高，所以肯定不至于要判14年。所以，你这个方案不一定行得通。做个最简单的假设，如果合议庭不接受重新鉴定的申请，你还有什么其他的陈词吗？乔律师有什么需要提示的吗？提示？最好就是明确一点的那种，至少要比在闽悦阁酒楼门前吃肉饼那次更明确。不需要提示，咱们是合作伙伴，我可以直接跟你说。如果一审判决通篇读下来，会发现，这一份判决在事实认定和法律适用上相当严谨。请把东西放进去。而我们有可能为王明争取到的切入点，在于不同被告人判决结果横向比较后的一个自由裁量空间上。你是说同案的彭达？彭达贩卖的毒品数量高达470克，其中含苯丙胺类的毒品350克，理论上判死刑都够。但是一审法院认定他有减轻处罚的立功情节。这个彭达，他有前科，属于累犯。彭达的立功情节是什么？举报了王明啊。也就是说，在同罪甚至同案的情况下，彭达贩毒470克，累犯有一起被认定的立功表现。王明贩毒40克初犯，立功表现没有被认定，原因是因为他举报起获的 K 粉在54天之后才被纳入毒品。两者相比较的话，不是彭达判得太轻，就是王明判得太重。京港市高级人民法院审理李可等9人贩卖毒品案2审，现在开庭。辩护措辞要有一点策略。首先，彭达和王明的判决都是在一个合理的自由裁量范围之内，不存在有失偏颇。本案的一审判决对被告人量刑过重，本案另一名被告人彭达同样犯贩卖毒品罪，其贩卖毒品达470余克，其中含苯丙胺类毒品350克。其次呢，不要说彭达判得太轻，我们要跟合议庭明确表示，
彭达的量刑和判决是公正的。一审判决亦认定，被告人彭达贩卖毒品数量大，罪行特别严重，依法应当判处死刑。但一审法院认定其具有减轻处罚的情节，最后判处了有期徒刑14年。你不是去对抗公诉机关，也不是去对抗二审法院，更不是去对抗其他被告人，你甚至不是去对抗一审法院。那我要对抗的是什么？一审判决。辩护人认为，如果以此作为量刑参照，那么一审判决对王明的刑罚明显偏重。以下是辩护人就被告人王明、彭达犯罪与刑罚作出的比较。都欠2个月了，啊！甭废话，赶紧给我搬东西滚蛋！你容我缓缓吧，啊！我孩子他爹现在还躺在床上起不来呢，我上哪给你弄钱去啊？你再容我几天，好吧？至少让我出去找人拆卸一下呀。你那个死老公啊，这辈子也下不了地了，啊，回回拿这个哭惨，啊，还有你那个坐牢的儿子也快枪毙了吧？啊，今天来二话。 赶紧给我办，不办我枪给你断扔下去！我问一下，您是雷小坤的母亲吗？我们见过，我姓乔，之前您儿子那案子呀，本该是由我来做辩护的。哎，你是干什么的？我是他们的律师。呀，律师很牛啊！啊，律师管不管交房租啊？不管。但是呢，鉴于现在这种情况。 打个电话报个警，对于我来说呢，算是举手之劳的事儿。报什么警啊？啊，欠租的占着房子不搬，我到哪都有理说。你知不知道我手机值多少钱？听好了啊，造成任何私人财物损失到达5000块钱以上的，构成毁财罪。而且像我这种不差钱的律师，坦白说，我根本就不会跟你赔偿和解。就算你认识个把片警也没用。看着干什么呀？把我手机捡回来呀，看看摔坏没有啊？哦，哎。 是这样的，关于您儿子那案子的死刑复核，我想向您提个请求。法院都判了，杀人是要偿命的，
况且我们家也实在没有钱请律师了。是这个我理解。这次我跟他的代理呢不收费的。您方便进去说吗？哎，你看你这手机还好着呢，是吧？还亮着。上那儿站着。房租的事儿，我一会儿跟你聊啊。站好了啊。来，您坐。不好意思啊，又来打扰了。我们准备提讯王博和雷小坤，所以想看一下院里的电子档案，以便把功课做扎实一些。没问题，这也是我们应该配合的。肖总，哎，上内网给他们调一下卷。好，我还马上得开个庭，有什么需求随时说。没事，你忙你忙。好，谢谢。这边请。梁哥，中午咱吃什么呀？这刚几点啊？院里的食堂还没开呢。我还没吃早饭呢。再说人咱们跑人京港中院调卷，蹭饭也不合适吧？从停车场过来的时候，我就看你一直盯着对面那家老孙家快餐。你现在真厉害呀！咱们这些餐补都还餐标够你点一份双拼饭，外加一份烤肠和蛋花汤的。完美，去就回啊！哎，校长，给您卡。谢谢。不好意思啊。看样子这庭开得不错啊。反正该说的我都说了，跟公诉人还过了2个回合，主要是没被认定的立功行为那部分，对结果大概也没什么影响。一开始我真的是非常紧张，这么大的案子自己一个人上刑庭。不过后来我也就慢慢的冷静下来。你的自控力很好，有点异于常人。等宣判吧，看看你的努力能不能有成果。嗯。顺利的，放心吧啊，别开心啊。对，要等结果。老爷子不容易，也算是老来得子。你别看王明才23岁，这老父亲已经60多，家境不宽裕。王明找了个女朋友，想要早点结婚办婚礼，就跑去卖摇头丸，人财两空不说，还害得这老父亲从深圳到金港往返奔波。乔律师也会同情案件的当事人或当事人家属吗？人活着吧，各有各的艰难。某种意义上，我们不比他更幸运，他也不比我们更不幸。李小坤那边呢？拿到了，我正想着我们吃个好的庆祝一番。那个公交车站在哪儿？你的车呢？这属于我不幸的那部分。那边。你把车押给雷小坤家属的房东了？那不然呢？那房东要把他们轰出去，我也不能在旁边看着呀。他们遇到了困难，我帮帮他们，那委托书签起来也痛快一点。估计雷小坤呢也知道他们家的状况，不想再拖累他父母了。那我怎么记得那车不是你的呀？哎呀，别提了。不过没事，我应该能赎回来。实在不行啊，你就歇歇吧。这先当表又押车，借来的车也给押出去了。我看你这块赎回来的表，没过多久也得当出去。照这么下去，很快你就会成为真正的穷光蛋，而光呢，还真就是自念自死。穷归穷，也不耽误咱们吃饭庆祝。照这架势，估计也是吃不上什么好的了。
乔律师，院里的法官除了开庭的时候穿法官袍以外，平时都是短袖制服吧？法院更换春夏和秋冬制服呢，基本上都是由地区中院和省高院统一通知。院里有中央空调，所以现在还穿着春夏制服。那北方的法官现在穿长袖制服吗？应该是吧？怎么了？哦，没什么，看见漂亮姑娘。啊，对，我跟方圆过来提醒一下被告人。没问题，您放心啊，我会尽快的。好的。前任叫你回去呢。等提醒完被告人，我就回去。哎，这复核案子咱们组庭了吗？就算是组了呗，你，回头我再问问张导或者焦志有没有空。这合议庭不就算是凑齐了吗？你这是先斩后奏，回去等着被挨批吧，到时候。哦，对了，我刚才在电梯里看见前2天怼你哥们儿那女律师了，就是他妹跟乔二婷一块儿那个，估计是过来开庭的。我去买饭的时候还看到乔二婷在院门口等他呢。看来他俩现在是合伙作案，就地分赃啊。老律师给年轻律师发案子做，不挺常见的吗？一个被暂停执业的老律师。那你的意思，就是乔二婷如果对这个案子不放手的话，顶在前面的很有可能就是萧闯的妹妹。哎，你怎么先吃上了？你不是说不饿吗？我这都饿死了。好吃吧？这家特好吃。今天呢，我3个辩护观点都说了，只是我有点没太明白，为什么我重新申请鉴定这个方案，你认为一定行不通呢？对涉夺案件的认定啊，在司法实践中，数量最大说和质量最高说是一贯原则。你在庭上提这司法解释，很难作为你申请重新鉴定的依据，明白吗？我能理解毒品都是有纯度的，尤其是化学毒品，有 A 级品还有 AA 加。但是像摇头丸这种以 K 粉作为原料且占绝大比例的，这是标准，法律就是标准。你能跟我解释一下，一个活了17年、364天、23小时59分59秒的人，过1秒会发生什么大的变化吗？前者就是未成年人啊。我们生活当中就是无数的这样的标准组成的。我们可以去跟合议庭谈一个标准是否合理，也可以尝试去探讨在同一标准下是否公平。我是不是根本没必要从这个方向进行辩护？每一个律师办案呢，都有不同的方式和风格。同一个刑案，切入点也不一样。你的这个方案呢，我认为不可行，但是我很欣赏你的思考方式。不管是做律师，还是做其他的任何事情，甚至哪怕是说你不做任何事，只在生活里独立思考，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习惯。针对季新律师的投诉，当事人那边我已经摆平了。既然您都说律协不会继续追究，那应该就没事了。那个律师跟着哪个合伙人呢？付超的人。哎呀，都跟了5、6年了。我立刻让付超开了他。律协竞选这种事儿，大家不一定拿脑子投票。只要有人投诉，人家可不管季律师冤枉不冤枉。明白，主任。不过这事儿我这么看啊，这次律协竞选，张正可谓毫无胜算。乔玲现在本儿都被扣了，想转锁根本就不可能。张正啊，现在肯定是在头疼，怎么才能甩掉乔少廷这个包袱呢？
我觉得德日所没有想甩掉乔少廷，还给他配了一个能出庭的律师。没想到啊，这么快就能拿到代理权，还这么顺利，可以向最高院去报备啦。挨了顿打，压了辆车，要这顿算顺利的话，拜托啊，不顺利的案子别介绍给我。哼哼，看来你现在连3万块的挂靠费都掏不起啦。钱我一定会付给你，但是不一定要把你的名字填在委托书上。小律师，你很愿意为这个案子出面吗？我无所谓，有案子就做呗。虽说有时候逃避直视对方是个本能，可是做律师呢，我建议啊，你这个习惯还是改一改。我无所谓，我有案子就做，这样行不行？你知道金港律师行业除了德智所和金富所之外，还有一个大所乐动所，去年破产解散了。乐动所的合伙人呢，张乐栋是我的一个前辈，他是咱们国家海商领域当中屈指可数的专家之一。3年前，他实名举报邝北平学术造假。然后呢？然后没有然后啊。很快就风平浪静，不了了之了，甚至在互联网上都找不到什么相关信息。现在和乔婷搭档的那个女律师，我怎么觉得有点眼熟啊？来咱们所面试过。难道德智所开出的待遇比我们好吗？人各有志，更何况他在咱们所应聘的时候说自己是乔少廷的铁杆粉丝。因为有了他，乔少廷就可以视投诉无误了。德智所这不是在钻规则的空子吗？那主任，您要是觉得有必要，要不我再去找他谈谈，看他能不能再回咱们所。不必，总不能说德智所只要给乔少廷招一个有本能干活的，我们就去挖一个吧。是。就在去年，乐动所呢代理了一起国际贸易纠纷，跟单信用证里的保对条款把他们搞死了。张乐栋认为是遇到了信用证诈骗，我跟张正呢找了一些国外的朋友，四处打听了一下，最后发现是供应商下的套，而那个供应商的法务叫詹英，就是邝北平07届的硕士。新入行的律师免不了毛躁，又是跟着乔少廷这种喜欢胡来的。你去查一下这个肖律师，看看他有没有什么违规违纪甚至违法的行为。主任，您是打算要我？这个肖律师如果做错了什么事，受伤害的人自然会投诉他，管理部门自然会处置。我打算什么？与我有什么相干吗？当然。尽快去办。别疑神疑鬼的，没人。什么事儿啊？这么着急？我正跟客户吃饭吃一半呢。主任让我查肖真的把柄。哪方面？违规、
违纪或者违法。还是这一套。合法伤害权这事儿，邝老爷子玩得太溜了。我琢磨琢磨吧，尽快回复你。你什么意思啊？主任这回是动真格的，一旦被他揪住小辫子，他真的会废了肖真。他不就做这么使的吗？哎，你从一开始就告诉我呀。我是说肖真是可以牺牲的，但我没有说过他是用来牺牲的。就别抠这些字眼了。再说了，他要是真被废了，后面谁替少廷出面办事儿？不是还有韩律师吗？你顾虑的事儿，我早就想好了。我觉着，一旦肖真出局，少廷就只能去找韩律师，他们俩会是完美组合。更何况，韩松阁的儿子不是邝北平想动就能动的。那要是真这样的话，肖真不就……当然了，少廷和韩斌联手，会彻底让老家伙把矛头指向德之所。不过这部分我也想开了，不管怎么，他都会针对我们做的。我爸跟吴老太太商量好了，要把这房子呢留给小东。虽说我们家一直都是我跟志华在照顾两位老人，可是小东他的经济条件不好，而且一直都跟两位老人住。您说说看，这房子要是没了，得露宿街头了。我爸死了。当时啊，也有提议说把这房子呢给老太太她的大女儿，可她有房子呀，她偏要说这是学区房，她还在这上学。你说上就上吧，那你得用房子来换吧，而且我们这房子面积大，你说这差价是不是得折现弥补给小东了？哎，这边，这老头老太太呀，都商量的好好的，还把我们都特地叫到一起，当着面立了遗嘱。那会儿我们谁也没想到，才过了1个多礼拜，人就走了。接下来呢，大家就忙忙叨叨的料理后事。我们以为等这事儿过了，小东自然就留下来住了呗，到时候我们再带他去过个户啥的。可是没成想，那姓李的俩孩子住下他就不走了，他还单拿出一份遗嘱，反倒说我们那份是假的。哥，咱爸死了。哎，乔律师，你可不要越过那根黄线啊！姓李那俩啊，说那一半是他们的，不让我们过去。您是我们这头的，那就别往那条走了。咱们进屋。前2天啊，因为迈错一步，还差点打起来了，派出所都来人了。啊，肖律师，您喝水。好嘞，谢谢。啊，乔律师，我大概听明白了，你们几位的父亲庞国老先生呢，在50多岁的时候，也就是你们的母亲过世之后，和吴秀芝结婚。吴秀芝呢有2个孩子，大女儿李琦和小儿子李贺。2位老人呢婚后情感稳定，临终前写下遗嘱，准备把他们共同财产的这套房子留给唐志东。对对。 2位老人先后故去，李琦姐弟呢就起诉你们，要求析产，并且拿出另一份号称是2位老人订立的遗嘱作为证据，是这个意思吗？哦，我父亲在美院干了大半辈子的行政工作，他虽然不是专业学美术的，但是他老喜欢随身揣个本儿。那走到哪儿，如果看到什么事情他觉得好玩的呢，就随手描2笔。 既然传票已经收到，答辩期也没有几天，你们肯定收到了法院给你们对方证据的复印件。那我们看一下材料吧。没问题，这儿。小律师，我瞒你说，你说这事儿，我真是一头恼火。你说好好的俩人吧，你在一道在一道，你非要结什么婚，领什么证？他们这儿好了，夕阳无限好了，我们这是人间无限愁啊！哥，咱爸死了。陈爸，我们当时候是不同意的，现在搞得一地鸡毛的。就是，你说什么破事儿？
我们现在天天要送孩子上班，还要照顾我弟弟。你这查什么呢？查相关人员的企业背景。整理材料就不能回所里吗？有一天我加班，主任路过，特意的上来跟我说，太晚就别干了，打印机也得歇歇。那至少我们可以找一个亮堂、清静点的地方啊。那你说哪儿啊？你家、我家还是哪儿？好了，行了，你不用说了。我现在觉得这地儿挺好的。对呀，这不是你选的地儿吗？我就是不想在1天之内见到2次韩律师。一开始你就说不清楚为什么不想和洪律师合作，怎么现在连韩律师也抵触了呢？要是说你跟这洪律师关系不好吧，我觉得他确实有点针对你。可是韩律师为人很温和呀，你为什么也抵触他？那你和张主任关系好吗？一般吧。那你和薛律师呢？我可听说你们是校友，还住一个宿舍呢。那个货我更烦。那你和你爱人呢？你到底想说什么啊？我就想问问你，有谁是跟你关系比较好的吗？哎，金玉。啊。来，坐着。你们随便点啊。啊，对，我可是接受不了新世界的红酒啊。哎，肖律师，这么有空？我刚到永清这边的一家红酒花园，一起出来坐坐。你知道我不会去的，这种多余的客套以后就免了吧。谁说的？我可是真心邀请您啊。真心的话，折现啊。王博、雷小坤的代理权我们拿到了，最高院的人应该来京港。可京港是有最高院的巡回法庭的，你见到的不一定是。巡回法庭哪来的刑庭啊？似曾相识，一见如故。什么？我说这姑娘，也说这酒。我说你整天带着这么一个漂亮的女律师到处瞎逛，就不怕你老婆有意见？我现在暂停执业，身边得有个能出庭的。你这妆，八成就是这女律师的男朋友给画的吧？就是我那个前当事人的老婆的心相好，手底下的马仔给打的。听你们律师说话太绕，不重要。这是你托我办的事儿啊，看看有没有用。这个邹亮啊，吸毒已经不是1天2天的事儿了。之前啊，他从那姓齐的手下拿货，后来这姓齐的进去了，他就从那菲菲那儿开始拿货，而且他死之前办了一次人身意外的商业保险，是在那个宏安保险公司投的保。但估计他这死法也没什么理赔的事儿。菲菲是谁啊？周飞啊，本地人，婚外城的，具体哪片儿我不太清楚。哎，南哥，你说我这儿好歹忙活的是将死之人的事儿，你那儿盯着那个邹亮都多半天了。这个死去的邹亮啊，总是让人觉得有点儿……我看你这是当侦查员时间太久的 PTSD， 你知道吗？哎，怎么了？这是不是超参标了呀？这是自费项目。你说你除了吃，
还刚只对赵新成说，邹亮为乔尔廷准备的被害人一家财务明细是伪造的。对，包括周红，还有他老婆严秋，还有他父母，还有他老丈人。那我就不明白了，你说这个东西给到乔尔廷，乔尔廷出庭辩护的时候作为证据使用，中院是会核实的呀。也就是说，如果真的是乔尔廷让邹亮去制造这份伪证的话，除非这个邹亮能篡改银行信息库的记录，否则毫无意义。随便一核实，西洋镜就被揭穿了。看来邹亮的经济状况是真的很不好，也难怪他会找我借钱。那吸毒的有几个经济状况好的？而且他之前，他们这个京港银行内部还做过一次审计，好像还真查出了点事儿。啊，当然这些我也都是从京港银行一个法务那儿听来的，没什么真凭实据。不过就冲他能跟你打电话见面这事儿，这也不太像是真的有事儿哈。那这法务参与了吗？内部审计，他肯定找外边人。京港银行外聘的律所有好几家，包括金富所。查查是谁。不管乔尔廷原本打算拿这份财务单据做什么，除了告知法庭说你看我伪造的单据真不真之外，毫无意义。你说这石家律师不会算账也就罢了，逻辑性也这么差。说到点子上了，所以我觉得这份伪造的银行单据啊，与其说是针对案子的，不如说是针对乔小婷本人。不管真的假的，或者有什么用意，乔尔廷根本就没机会拿到这个东西。你刚才说他们还查了哪些人？朱红和他所有的近亲属。歇会儿啊！要不要点点吃的呀？可劲儿点啊！今天我买单。工作这么多，全职猪头又不干活，哪有时间吃饭啊？我这个也是正事儿，我托我一个哥们儿帮我打听点消息。那我就知道你为什么不喜欢正常人了。哎，你看看他，有没有觉得他像某个日本漫画里的人啊？啥？一拳超人啊？啊？一拳超人吗？你大概真的是老了啊。这齐老师是做什么的呀？我之前帮过他一点小忙，他这个人呢重情义，包括今天那个抵掉那富康车就是他的，他认识我真的是倒了大霉了。关系确实不错。这个事儿你跟他说了吗？真不能说，这要说了关系就该不好了。我就让他帮我收集一些有关于邹亮的消息，就是那个我遇害的同学。跟你做同学真的不是什么好事儿。说起邹亮，他大概是我这些年最瞧不起的人。但是现在想想，我有什么资格瞧不起人家？为什么这么说呀？因为我远没有他想象的那么好。看什么呢？没事儿，我就是确认一下这是不是我住的地儿。我怕我这一不留神儿，就习惯性的直接回家了。我今天加班回去晚，顺路过来看看你伤怎么样。哦，多谢。你咋不给我打个电话呢？我要知道的话，我能早点回来，咱们俩就能一块儿。你过来。闭眼，闭眼。过来。应该再有2天就能消肿了。片子我看过了。
没有骨折或者骨裂，这些软组织挫伤就得靠时间养着。晚上要觉得疼呢，就抹点这个药。你给我抹点。哎，要不要上去？来都来了。乔大律师，我孩子还小，我得趁他睡着之前回家，我就不跟您上楼再续前缘了啊。我今天是回来的晚，所以顺路过来。离婚协议书呢也没带着。疼啊？我觉得你对我挺好的，你这么关心我，我很诚情。今晚月色真美。啊？嗯？今天没月亮啊。哎，看你这么早回去，我还以为你睡了呢。没呢，我找月亮呢。啊？什么？哦，没事儿，你说吧。啊，我问了那个法务，他说他们银行参加内部审计的常年法律顾问是金富律师事务所，开会时到场的是一个很有名的专家，叫邝北平。我知道了，辛苦。薛律，今晚咱们出来坐，也是我们哥俩有点事儿想找你谈下。说，你知道这段时间来，主任吩咐我们做了不少事儿，基本上都是针对乔少廷的。拆迁公司那个姓曹的，还有人心所的马律师。我知道你从马律师手里撬过来的那个案子，那个被性骚扰的女孩手里证据不足，案子你赢定了。就有点缺德。男女这种事儿很难说清楚。你的当事人做过什么，你心里头一清二楚，不是吗？不错，我也喜欢风流，但我讨厌下流。少廷，你怎么今晚有空给我打电话？你方便说话吗？有个事儿，我可能要找你帮个忙。难得你跟我开次口，说吧，只要我能做到。哎，你现在人在哪儿呢？没事的话出来坐坐。永清路这边有一个特别好的红酒花园，我刚到。哎，这档次……我跟你说正事儿呢。家伙呀，你能不能活得轻松点？哦，对了，我先问你个事儿。什么事儿？在你那儿能看见月亮吗？晚上，我和乔律师去了府南街一家叫朱哥的酒吧，在那里整理了西厂案的相关资料。
然后我们就分开了。那就是说，雷小坤的死刑复核代理权他也拿到了。是。但他现在不能把自己的名字写在上面。乔律师似乎向我暗示我，你觉得他会把这么重要的死刑复核交给你？我不知道，现在他还没有把我的名字写在上面，案件的具体情况也没有告诉我。肖律师，不要以为跟乔律办了2个案子就是他的心腹之人了。乔律是老江湖，他一时不变，只是利用你。我知道，只有洪律师真心为我好。你可以走了，明天有什么情况继续向我汇报。洪律师再见。我上天文网站查了，昨天是这个月的农历初1，晚上很难看到月亮，而且我还查了气象局的天气预报，从昨天到今天就是多云多云，都不是多云转晴。你问我有没有看到月亮，到底是什么意思？我就是随口一问。不，今天主要来找你是为了让你帮我一块儿去查一查。不可能。我跟你一个宿舍那么些年，我太了解你了，乔少廷，你绝不可能是随口一问。你到底什么意思，少廷？我真的就是随口一问。不对，不，我昨天在我们家天台上没看见月亮，我就觉得很奇怪，我就打电话问你一下呀。您说，有病啊！哎呀，你换车了？这宏图律师的车，我借用一下。那你原来的车呢？一言难尽，你哪儿那么多问题啊？走啊！你现在什么都不敢跟我说了，换车都不跟我说。哎呀，走！哎，昨天晚上的夜宵是你花钱买的呀？别客气，你就不用回请了。谁要回请你？我是说那个味道不错，而且你今儿还得请我吃顿好的呢。也是发现了什么可以邀功的干货了？你昨儿不是跟我说咱们无权进入公安内网吗？别跟我说你黑进去了。还没做到那份儿上。不过我有权进入咱们法院内网呀。废话，那我也能进去啊。我查了一下被害人朱红和他近亲属有没有过涉诉的记录，结果查到2年多前，朱红的岳父严培旭有过一起民事诉讼。隔壁邻居厨房渗水，相邻关系的损害赔偿。诉讼标的一共是600多块钱，估计主要是为了置气吧。但你看一下他的代理律师是谁？孟北平，金富律师事务所主任。他不是主攻刑法的专家吗？你说，是什么样的关系能让邝教授心甘情愿地为一个几百块诉讼标的的民事案件亲自出庭呢？说吧，想吃啥？别着急呀，你再看这个。我又查了一下邝北平这些年在金港的案件代理情况，发现他不止一次为金港银行的贷款案件出庭，或至少挂过名。金副所是金港银行的常年法律顾问。那个邹亮，不就是金港银行的？少廷，我可仔细想过了啊，你昨天是不是假装问我有没有看见月亮？实际上你是想提醒我昨天是个特别的日子，对吗？啥？6年前你们造反成功，邝主任离开了德智，带着我和付超成立了金府。
我记得就是在5、6月份的某一天，但是我记不得具体是哪一天了。实际上就是昨天，对不对？我也不记得是哪一天，我甚至都不记得是哪一年。我是真的，只是随口说了一声。我拜托你，你不要总是追问我，行吗？哎呀，你让开。哎呦，具体的您回去自己看吧。大概的情况就是，当时审查发现，作为信贷经理的邹亮，可能存在协助借款人伪造担保材料，并收受回扣的事实。邝主任参与了讨论分析，并跟邹亮进行了谈话，断定其并未构成违法或者违规，所以邹亮什么影响都没有，甚至连内部处分都没有。邝北平跟邹亮单独见过面。3月11号。怎么了？就在邹亮死的前一天。少廷，你该不会是认为邝主任杀了你那个老同学吧？你知道为什么当初我们会在得知造反，把邝北平从主任的位置上给选下来，甚至逼他离开吗？这需要什么特别的理由吗？市群里的幼师长大了，总要把头领踢开，更何况你和张正找来了韩松阁的儿子做靠山，不想再位居人下了。不是，是因为跟着邝北平做了那么多年的案子，我跟张正逐渐的发现，他是打着代理和辩护的名义，利用在行业内的资源和影响力，做了太多见不得人的勾当。违法吗？违法，而且昧着良心。哦，你不要跟我说良心这2个字。哎，如果用这种道德绑架的方式占领制高点，你可以批判所有的律师，但你能说所有的律师都没有良心吗？别忘了，我们是干什么的？我们是3产，我们是服务行业，我们要做的就是提供法律的技术支持。是我们的行业标准就是看合法还是违法，不光我们这个行业。哎，就算在法庭上认定事实，靠的也不是所谓道德和良心，而是证据。我知道你没法接受这个。对啊，我就是个没有良心的人啊！不，你是个真小人，但是你有良心。从某种意义上来说，你比我和张正更有良心。真的。感谢乔大律师终于对我的认可。我懂你的意思，我也不想冲什么伪光正。哎，东子，你跟着邝北平读他的在职硕士，又跟他共事了那么多年，你就一点儿都没发觉吗？发觉什么？发觉他其实是个邪恶的人吗？比邪恶更邪恶的邪恶。那是什么？伪善。我们有的，你可以都有。主任真的要是有什么状况，咱们仨谁都好不了。就算主任真有什么事儿，我们能怎么样？离开金峰？这些年，所有的资源都掌控在主任的手里，离开了他，什么都不是。来吧。目前倒真是没有证据显示东港拆迁公司对他们实施过暴力行为。还有就是他们请的那些律师
有点死磕的劲头，一再要求证据关门时间，可能还是不死心吧。这种小撮的底层律师不用理会，我会让他不要继续再闹了。你专心走好你的法庭程序啊。好。小丁，孙洛故意伤害的那个案子，用词准备好了吗？我还是希望争取一下无罪辩护，毕竟涉案凶器上采到的指纹不光是有孙洛的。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做案子不能光抠细节，要从最核心的法律关系入手。这明明就是一个有定论的案子，审判长老姜也是第一批复员从事司法工作的，我很熟悉。你尽量配合好庭审，给被告人争取一个最轻辩护就可以了。少宁，我觉得主任说的没错，咱们就尽好自己的本分，啊。少廷，你得改改你的臭脾气了。我们是律师，我们是办案子的，我们不是靠编排案子去坑当事人和被害人的。但他现在是主任，咱们所有的核心资源都掌握在他手里，咱只能听命行事啊。如果有一天你做了主任，你能不能向我保证？你说什么呢？我问你能不能保证，你不会成为另一个邝北平？行，反正我也当不了这主任，我跟你保证。我保证你会坐上主任的位置。你怎么上这儿来了？光天化日之下，两个大男人又是同行，在你们单位旁边喝个咖啡，这不是很正常吗？再说是你让我来的。张主任，今天还是冰美式啊，对，谢谢。好的。昨天你说那事儿有辙了。肖律师前不久承接了一起交通事故的损赔案，我们的客户是被告芈月阁，可是刚开庭不久，有个叫李彩霞的找到原告律师孙志英，向他透露了芈月阁在安全和劳动保障上的一些纰漏。孙志英以此要挟芈月阁，和原告达成了庭外赔偿和解。这个李彩霞是一个法学本科生，据说正在准备司考。他有一个同租的室友，叫肖珍，恶意串通对方，损害委托人权益，这可以吧？肖律师为什么要这么做？也许他们也收了好处，或者就是单纯的同情心泛滥，谁知道？你是怎么查到内情的？这也不重要。有证据吗？你只要把这个告诉邝北平，他就算是辩，也会给你辩出证据来。剩下的就交给律师法。先生，您的冰美式。哎，谢谢。你不会也是同情心泛滥了吧？肖律师才刚刚入行，你这么做会断送他的前程。拿不出把柄来，你没法在邝北平那儿交代吧？肖律师断送了前程，我也觉得很遗憾。可是，在保你还是保肖律师之间，我肯定得选择自己兄弟啊。再有，恶意串通对方这事儿，肖律师也不是第一次干了。我总不能让你去告诉邝北平，是你俩合谋撬走了我们的顾问单位吧？啊，舒伯的常年法律顾问，全都在这儿。瞧你，开个玩笑都开不起了。开得起呀！你都把我给逗乐了。
难得你想的这么的仔细周全。邝主任，交给我，我去处理。走了，先记我账。好的。这模范重组家庭，老家一走，为了房产打的是头破血流啊！庞家子女提供的这份遗嘱呢，是一份代书遗嘱。2位见证人谭鑫和马莲都是庞国生前在美院的同事，与继承人呢并无利害关系，所以形式上倒是没什么问题。2份遗嘱都有签名和手印，手印我不太能看得出来，但是签名的字体很像。要是提笔迹鉴定的话，对了，我走访了谭老太太，我觉得她说的应该都是实话。庞家子女也不至于伪造出一份遗嘱出来吧？问题在于，咱们手里的这份遗嘱呢，落款竟然没写日期，而吴家子女的这份遗嘱不仅是自书遗嘱，落款也是有日期的。理论上，没有署名日期的遗嘱很容易被对方主张无效。对方手里的这份遗嘱呢，订立时间是去年的6月26日。咱们手里的这份遗嘱，庞家子女说是老人过世前不到2周变更的，和谭鑫确认这份遗嘱的订立时间吻合，那它就能代表2位老人去世前最终的真实意愿。意愿真不真实，这事要靠证据。证据形式要件存在重大瑕疵的情况下，光凭代书人、见证人以及被继承人的证言是无法让合议庭相信我们这份遗嘱是有效的。那你说怎么办？这份遗嘱里有没有提到之前订立过其他的遗嘱？或要撤销其他遗嘱？没有。那你有没有问过当事人或代书人，为什么当时在这份遗嘱写的时候没有写上时间吗？根据谭老太太回忆呢，代书遗嘱的时候，她写完了就找二老确认，确认完没问题就签字摁了手印。她准备拿回来把日期写上的时候，这个时候床头的茶杯打翻了，茶水就把这张纸给泡了。结果谭老太太又重新抄写了一份，让二老确认签字摁手印。第一份就没有日期嘛，所以抄上的这份也没有日期。一来二回的一折腾呢，最终就是把这日期给忘了。听起来呢是有这个可能。那份被茶水打湿的遗嘱是不是已经被销毁了？早就撕了扔了。无所谓，就算找回来，那一份也一样是没有日期。另一名见证人马莲，你还是要再走访一番。办案子务必要穷尽手段。我们不一起去吗？我还要去海港看守所找王博、雷小坤签委托书。没有本儿你怎么去会见啊？穷尽手段。不是说这个案子的事务性工作也有我出面吗？你是不想让我碰这个案子了？你别误会啊，我就是自己心里头有点不安。以我对邝北平的了解，我俩一旦合作，他对我的打击一定会接踵而至。但是到现在好像什么都没发生，所以，难道说出门就得被人砍，你才比较安心吗？邝北平不是暴徒，他也不是黑社会老大，他一向都是利用某种看上去合法的手段，通过制度来打压对手，包括对待我。他除了利用制度让我暂停执业资格，剩下的就是尽可能的孤立我，直到让我行业性死亡。也就是说，你成了孤岛，而我，是你最紧密的行业连接。他要是打算继续孤立我，应该会对你下手。你是担心邝北平会破坏我们的合作？本来还以为搭上了一个有案源的老律师，非得把我从财政研身边赶走。这个邝北平真的是个坏人。很难判断在你的评价体系里他是不是个坏人。
只是王博、雷小坤这个案子牵扯到了朱红的失踪和邹亮的死，显然这2件事情都跟他有关系，不然这段时间他何必要如此的关照我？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他这么如此的针对你，是他在害怕。我知道，我一定是有做得对的地方，而我对的这部分，有可能是他犯的错。肖律师，你有没有考虑过风险成本？你是说来德智的时候，还是我们俩刚开始合作的时候？没区别吧？保持联络。乔律，你刚才不是跟肖律师出去了吗？哦，肖律师去取证了，我得去趟看守所。谢谢你的车。乔律，还有什么是我能帮上忙的吗？你什么都不做，就是帮我了。门给你带上了啊。什么事儿找我啊？我等晚上回家说。你和孙律师见面，没有透露我的身份信息吧？当然没有啊。那他为什么要让你谢谢我？拜托，人家也不傻。怎么了？哦，没事。又不接电话。东北，又见面了。哎，你说我俩刚分开不到2小时，又在我们所楼下邂逅了。对呀，怎么又见面了？我刚好路过这儿。你刚好路过，我又刚好看见，刚好我又上了车。哎，就冲这个缘分，我今天还得再用你一下。你被征用了，安全带，快点，我给你系。哎呀呀呀呀呀！行了行了行了，哎呀，慢点啊。你还不赶紧去上课？我要去取证了。上什么课啊？我签合证丢了。对了，你跟他们说呀。我在门口签到那儿跟那个人磨叽了半天，人家说只认证不认人。我能补办吗？人家说了可以补办，你拿着身份证去培训中心就可以补办。但是我身份证呢寄回老家调档去了，后天才能寄回来。真给我面子。哎，干嘛去啊？来，把这拿着，进去。分别会见王博、雷小坤，让他们把字给签了，可能得有一阵儿。正好我借你车用一下，在附近办点事儿。肖律师怎么没跟你一块儿来啊？他办别的案子去了。怎么了？你们主任打算对他下手了？
你这说什么呢？你这整天都什么奇怪的想法？可能是这2天姓邝的没怎么挑衅我，有点不习惯。哎，你要是皮痒这事儿，我还真帮得上忙啊。那行，让他有什么冲我来。下车。小心碰头。你少来吧。哎呦！律师到法院能说自己没带律师证吗？那公安去抓人能说自己的居留证丢了吗？这么重要的事儿都不上心，就你那姐们儿上不上课不打紧。走吧，我还忙着呢。您刚才说的呢，都是比较正式的场合，这是一个民办的收费培训班，也没必要卡消费者，是不是？不管你说什么，没带听课证，我没法放他进去。走吧。来一把。戴律师，等我下课再过来。好。您也是律师吧？啊，那怎么在这帮忙签到？您是政法毕业的？我这个是我原来同学开的，我就过来给他帮个忙。那您是我师哥呀？你也是政法毕业的啊？啊，我在政法读那个在职硕士。硕士？哪个方面啊？邝教授的刑诉。哎呦，邝教授的硕士啊？老爷子现在还收硕士吗？他现在很少收硕士了，我也是有朋友引荐才有的机会。谁呀？你为什么总是不接电话，肖律师？师兄？谁是你师兄啊？我？给谁？哎哎，你好，你好。哎呀，小戴呀，你怎么跟肖律师在一块儿啊？啊？赵敏，这2位是最高院的同志，需要提训一下王博和李小坤。哦，有律师正在见他们俩。不过没事儿，我可以优先安排您2位。总得讲个先来后到吧，等里面律师见完再说吧。正在会见王博、雷小坤的是哪位律师啊？哦，叫薛东，金富律师所。金富所。就邝美平那所。2位这边稍等一下。好。可以啊，这当了律师就是不一样啊，无证驾驶还有赠品。快去上课吧，我还得取证呢。别绷着了，心里得意就笑出来吧。快去吧，走啦。邝北平不是暴徒，他也不是黑社会老大，他一向都是利用某种看上去合法的手段，通过制度来打压对手。这乔尔廷有2下子啊，居然能指使金富所的律师替他出面办事儿。没办法呀，而且他现在这种尴尬的身份，没准对咱们来说还是好事儿。但他现在的身份是不能直接参与任何代理工作的。确切的说，他和王博、李小坤的案子名义上是没有任何关联性的。所以啊，如果需要沟通的话，咱们跟他之间也不存在任何需要回避的情况。
哎！有一双学位的人，都办完了，您还有什么吩咐吗？来，上车，我带你去个地方。你这是干什么呢？姚律师，明天资产重组的案子开法务会要用这些资料。你印这么多，那复印机不也得歇歇吗？那么多复印机呢，换着用啊，别给印坏了。哎，洪律师，主任，肖律师是不是又跟着少廷出去了？他俩今天好像没在一块儿。怎么了？咱们德智新兴又惹事儿了？芈月阁那个案子，肖律师私下串通了对方律师，逼着吴总庭外和解了，这事儿可能要炸。我就知道这事儿没这么简单。乔丽教他的？这事儿跟少廷还真没什么关系。那怎么办？我再想办法。行，我约了人吃饭，先走了。务必要保密啊。知道。他俩就是在这儿把笼子给踢下去的。那你带我上这儿来干嘛？我想把你推下去，测一下水流多长时间会把你卷到入海口。你好烦，真的，以后不许瞎开这种玩笑啊！我刚才真的是紧张了。紧张什么呀？要是你这么说，我肯定不会害怕。所以你看，还是我信任你多一点。把你推下去与我有什么好处吧？除非人家给我1个亿，啊不，起码3个亿，我才会把你推下去。虽然没钱拿，但是如果你把我推下去，一定会有人感激你，而这份感激会让你在这个行业里受用很久啊！来吧。这话说的。王伯李小坤把囚禁朱红的笼子从这儿踢下去，这笼子在入海口附近被打捞出来。朱红不在里边，我怀疑朱红没有死，所以我做了一些假设。假设朱红还活着，或者他想诈死，他会联络谁？家里人。所以呢，我让在京港银行工作的邹亮帮我查朱红家的财务状况，结果邹亮死了。当时留在车里的材料还都是伪造的。我也被抓进去了。这说明什么问题呢？邹亮之前涉嫌渎职，被内部调查，与会提供专家意见，或者说确定邹亮罪与非罪界限的专家，就是邝北平。邹亮出事之前，单独寄了一份材料到我家。这份材料里有朱红的家里真实的财务状况，这部分印证了我的假设。朱红的家属之一，也就是他的岳父严培旭，是邝北平当年在兵团的战友。你是想说，邝主任通过渎职挟制邹亮，然后给你提供假的信息？
最后把邹亮给杀了？这里面有一部分我也没想明白。也许邹亮是死于意外，或者是说因为其他的原因。咱不妨再做一个假设：如果邹亮没死，而我相信了他提供的材料，那你等于是向司法机关提供伪造的证据来陷害被害人的家属。这就是这件事情大概的来龙去脉。我觉得你可以了解一下。你这里面太多假设了。他说我为什么要了解呀？肖律师是谁派来的呀？你还是张正？还说你俩都有份儿？要再想蒙我，我俩就真的有可能会在入海口见了啊！就算是我吧。你把他派到所里来是为了私下帮我？当然不是。我是要派个人和你一起扳倒那个人，我好做上金富的主任。你，应该不会这么想。你也不可能真的把我给踹下去。可是你知不知道，你这么做就相当于把一个新入行的年轻律师置身于职业的悬崖上，一脚把他踹下去。这是他自愿的。这里头有什么风险，他很清楚。在我跟邝伟平的较量中，有很多人都在观望，而有些人发现他没有办法再袖手旁观，因为邝北平一旦干掉我，接下来将会轮到他。你原本可以观望的，不管你出于什么样的动机，你选择帮我，谢谢你。我只希望不要牺牲肖律师。你今天没陪他去看守所？今天他说他找别人陪他去了。你不在他身边，乔律还真是没抓手。今天我在律所碰到他，他还问过我。我当时正好有事儿，实在没工夫陪他去。那如果您今天有时间的话，您会陪他去看守所会见吗？当然了，大家都是同事，举手之劳的事儿。没什么事儿，我就先走了。洪律师，再见。肖律师，乔律办案喜欢掺杂一些个人价值评判，你最好不要被他带偏，否则真出了事儿，能救你的人不会救你，想救你的人救不了你。洪律师，请放心，不管是经手的案件，还是关于乔律师，我都会做出自己的判断。我只是希望不要牺牲肖律师，他很优秀，而且潜力巨大。像他这样的人是我们这个行业的未来。那你从一开始就不应该和他搭档啊！而且人现在在你那儿，我说了不算，还有乔少廷。不管是我还是肖律师，你心里比谁都清楚，跟你在一起搭档会有什么样的风险。你这会儿在这儿当什么好人？你说的对。我确实后悔了，我不管，你想办法让邝北平不要再针对他。我怎么可能呢？你帮我在京港银行调查资料的事，也许你能糊弄过去，但是今天在看守所，
你会见王博、李小坤的记录，如果邝北平要查，是一定会查到的。你负责保护肖律师，不然的话，我可能会出卖你。曹少廷，你说的对，我不是什么好人。你什么时候成了邝主任的在职硕士了？咱不是互相利用吗？能用到我就用了。今天我就在干本来该你干的事儿。怎么着？乔律师过来找了你，你是来诉苦的吗？顾问费的事儿已经提现了，怎么交接？今天有点累了，改天再说吧。你等等，还有什么事儿啊？你们俩最近有没有什么异常？什么算作异常？就是最近你们办的案子当中，有没有什么关于星象和月亮之类的？你要是再不挂电话的话，我就会有很多跟太阳有关的话对你说。辛苦啊！喂，哎，刘法官，是我。明天上午是什么证据？好的，明白。那明天上午10点第7法庭。谢谢您，再见。唉，看来明天也会很辛苦啊。不仅是辛苦，还有一些烦恼。韩律师，您觉得乔律师是个什么样的人？对于他，我不太了解。但是张主任给我讲过一个他们大学时代的事儿。张正、薛东、乔少廷那会儿住在一个宿舍，据说有天晚上他们嘴馋了，想吃宵夜。张正也不知道从哪弄来了几盒羊肉片，于是他们又从隔壁借了加热棒，还弄了一锅开水，但是没有调料。张正是个讲究人，没有芝麻酱、韭菜花和酱豆腐的传统组合，他宁可不吃，也不想破坏自己对铜锅涮肉仪式感的美好向往。薛东则不然，他因地制宜，用辣椒油卸了2块红方，用他的话说，这叫吃到嘴里就是真理。那乔律师呢？张正跟我说，乔丽劝他们先别着急，等他回家去调料。那时候可没有24小时的便利店，也没有通宵的火锅店。乔律师骑着车往返20公里，从家里拿回了芝麻酱还有别的调料。等他们3个吃完，天都快亮了。我能感觉出乔律师是一个很执着的人。照这么说，他是不是也很会为他人着想？如果你指的是他没有把你的名字写在2份委托书上这件事，那他应该是为你着想的意思。可我确实又有点想办这个案子。你的烦恼不是你能不能办这个案子，而是乔律师会不会答应你。如果他来找我，我会拒绝的。乔律师既不想伤害德之所的同僚，又找不到对邝北平无所谓的人，他剩下的选择就很少。韩律师，我想请教一个技术上的问题。请教不敢当，你说。 2份书写时间相近的书证能否通过笔迹鉴定区分出时间的先后呢？这个，我得帮你问一下司法鉴定中心的朋友。来，
你叫阿祖打架了？啊？嗯。阿祖今天把他们班一个叫99的男生给打了，鼻子都流血了。我一问，是你教的？他怎么打的？是正面出击呢，还是偷袭啊？有区别吗？有啊。大老爷们儿，明人不做暗事，除非别人主动欺负你，是我教的。那叫99的孩子总是欺负人，我就希望我们的孩子面对侵犯的时候一定要反抗。那反抗有很多种方式啊。他可以跟老师说，也可以跟我说，我去跟他家长交涉嘛，非得打架吗？你小孩子之间发生这种霸凌，好吧，也许不到霸凌的程度，那至少是有欺负人的状况，是不是？肢体上的伤害是瞬时发生的。我就希望我们的孩子不管怎么着要做出合理的回应，有什么错吗？他那么小的一个孩子，该还手就得还手，你总不能让他以德服人吧？行，我不想听你这些诡辩。明天下午3点，咱幼儿园见，咱给那孩子家长道歉，顺便把那离婚协议拿走。换锁了。哦，是，但不是我是房东，我之前不是进去了吗？然后，行，我给你拿一把新的过来，你等我啊。哎，小厂，怎么了？那个，虽说你是受害人，但也是案件的证人。不是你都答应我来做笔录的，这都多久了呀？你被打到住院了呀？哦，不好意思啊，我这一忙给忘了。哎呀，反正我伤的也没多重。哦，所以你就放了向阳分局的鸽子？啊？我说乔尔廷，你是有多不愿配合公安机关呀？啊？我真没那意思。你这样啊，明天我肯定去。我就是善意的提醒，你随便。哎，校长，你稍等一下。说。王博、雷小坤那案子，如果我有总结出一些案件疑点，我是说啊，我知道海港支队有很多人都是你的小兄弟，你能不能帮忙提醒一下他们？你是知道规矩的。现在这个案子已经到最高院了，你让我私下去找侦办人员，你几个意思啊？你听着，既然你死定这个案子不放，我建议你把你觉得有疑点的地方准备一份书面材料，按照正规流程向你觉得合适的机关单位申报，肯定会有人接收的。你的意思是，海港刑侦支队其实还在……我什么意思也没有，记得明天来录笔录。我问了一下，司法鉴定说，类似这样的鉴定，对于物证本身和用作比对用的检材要求非常高，而且通常情况下很难识别。但是有意思的是，今天还有一个男律师也亲自到了司法鉴定中心去询问了同样的事情。乔律师，我的朋友说，是他同事告诉他的，具体没有问，但根据描述，大概是那个骑行20公里往返去取了芝麻酱的人才能干得出来的事儿。看来大家都想到了这个突破口，但是此路不通啊。刚才另一个案子的法官通知我，明天上午还得去听一个录音证据，原告刚提交的，也不知道搞什么飞起。证据突袭是吧？嗯，没关系。如果当庭质证拿不准主意的话，你就跟他们说，回去和当事人核实。不想这么训呀，第一次突袭就被打得不能还手了。那你可以叫乔律师一起，他是反突袭的高手。当庭质证，还可以隐晦地向合议厅提议确认证据关门的时限。乔律师呢，现在一门心思的都放在雷小坤和王博的那个案子上了，我就别给他添麻烦了。再说了，他去了也就是做旁听席，真要有什么临场应变的，其实他也帮不上忙。你信任乔律师吗？
我觉得他很想信任你。其实你可以试着信任你身边的伙伴。韩律师觉得什么样的人能称得上伙伴？每个人不一样，应该是让你觉得有安全感的人吧。这个你应该分辨得出来。就像那天你吃的那一碗意面，一开始你不觉得辣，但是后来你吃出来它是刚出锅的，是热的。吃口暖食，总会让人觉得心安一点。韩律师，您是？你明天质证是上午还是下午？上午10点。那你还有没有时间去找当事人再拿一份委托书？可以啊。9点半，拿着委托书到所里，盖章出庭函，我陪你质证。我也是律师。我能不能来一杯？关于那笔顾问费啊，我跟你说一下怎么交接。哦，你说。今晚月色真美啊！你说什么？月色真美。你是说乔少廷？这话不是对你说的，我跟你说一下怎么交接。哎，等等。你刚才是不是说今晚的月色真美？这话是不是乔少廷说过的？他问我的这些话是不是就是这个意思？我跟你说的是实话，你自己抬头看看呀。还有那笔钱，你到底想不想给我了？不好意思，先生，我们已经打烊了。小豆，下班。伯父您好。老韩身体还好吧？挺好的。有金副所你不来，去和张正、乔耀廷这些人瞎搅和在一起，是我有什么事儿开对老韩了，还是你小子单单对我有意见呢？我一天到晚就忙这么点小事儿，去您那儿去，我还不够丢人的。再得知，张正从不管我，我呢，老一自在。有些事情不是你藏在吧台后面就能躲得开的。已经这么水火不容了吗？乔少廷经常到这儿来吧？前2天他还坐在您这个位置上，问了我一句非常有意思的话。他说什么？你说，到底是因为我们是这样的人才从事这个行业，还是因为从事这个行业，让我们变成了这种人？哪种人？囚徒，或者说是在囚徒困境里，自私、不安。即便有罪优解，互害也往往是我们的首选。我和德智所有过节，你不可能不知道。我知道，而且我猜德智所现在面临困境不假，您老也遇到了问题。您解决了乔少廷，也未必能解决到您的问题。谁跟你说我要解决乔少廷？您要这么说，那我就真的你刚不知道才说我遇到什么问题了？乔少廷有一个叫邹亮的同学死了，那是条人命不符。在金港，这件事情不可能不了了之的。
哟，哎，小吕啊，你好。啊，麻烦了。这就是你说的公事儿啊？我就是想把案件当中有疑点的地方，向咱们公安机关反映一下，这应该算是合法的吧？瞧你说的，这也是我们分内的工作。那咱们会不会根据我提出来的建议？如果是我们分内的事儿啊，我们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如果不是我们分内的事儿，该谁管，我就把这东西转给谁，放心吧。啊？哎，我新成啊，啊，好。喂，哎，你好，您现在什么位置啊？啊，我现在，你谁啊？啊，我是大雅司机，这辆港 GX0915是不是您的？哦，是我的。哎，那您现在在哪儿啊？我现在在海港区这边呢，海港刑侦支队门口。听吴总说，葛平的律师似乎并不愿意配合。这种涉及违规违纪的行为，是他说不配合就能不配合的吗？有律师叫什么？孙志英律师，这是他的相关资料。主任，瞅孙律师那个态度，显然真的是和肖真有串通，而且不排除他已经把闽月阁酒楼要投诉的事情通知肖真了。我知道了。哎呦，吓我一跳！你什么时候来的？主任，您找我？高副行长跟我说，你昨天去金港银行了。对。关于那笔政策性贷款展期的事儿，咱们之前出了法律意见书，银行的法务发现展期利率的计算方式和国家目前的金融政策有冲突，让我过去帮他们参详一下。闽月阁酒楼案子那个事儿，你打听到了吗？啊，我知道，只是跟孙律师直接联系的，并不是肖真本人，没有能够做事的证据，我就没有继续跟进。孙志英律师是魏银所的一个老专职，没什么出息。他们的主任叫什么，你知道吗？杨国辰，我认识。黄伟教授的博士。给黄伟打个电话，让他带着学生来见我。好嘞。闽月阁那个案子，肖真有可能串通对方律师的事儿，你是从哪儿知道的？乔尔廷告诉我的。为了打听肖真的事儿，我瞎编了个理由，让乔少廷带我出去转了一圈，路上不小心，他说漏了嘴。听说老韩和他那届同学想成立一个什么律师学院，正在和法学院谈合作，得院长点头吧？我知道这件事情，是不是您老能帮上忙，说什么话？你父亲不用我帮忙，他们老哥几个的事我不掺和。乔少廷和我的事儿你也别掺和。他应该没什么事会找到我。他现在有一个非常好的合作伙伴。放心，乔少廷很快就会来找你。所里几十个人，他可以和任何一位律师继续合作。那些人没这个胆儿。需要我做什么吗？跟我一样。
一帮倒霉就行。隔夜的火烧不好吃，对不对？所以我今天特意的给你带了一根火腿肠补偿你，一会儿饿了再吃啊。锁函我已经填好了。韩律师，给您添麻烦了。看来你是特意为他准备的食物，有没有想过把他带回家自己养？有想过，但是我现在和别人合租，房子也小，工作也没时没晌的。明白。任何选择都要付出代价。哎，大哥，您的车吗？啊，哎，那对了，没错。哎，大哥，您钥匙。哎，老板，您要方便的话，您提醒下您朋友啊，给个5星好评啊。这车你是从哪儿开来的呀？金海东路福联花园，一穿黄背心的大哥给的我车钥匙。那谁给你下单让你开过来的？哎，这我不知道，平台派的单，我们呀看不着名和电话。姓什么总有吧？姓，哎呀，我看一下，肖，姓肖啊。先走了哈，大哥。之前被告律师一直说他们卖的都是进口车，现在我的原告当事人准备了一份录音，是原告当事人和被告公司经理交涉时录下来的。我们认为这份录音证据可以证明被告相当于承认了他们销售的汽车是组装车。周总，你们拼装时做4轮定位用的还是原厂的生产线设备吗？那肯定不是。那你这就不能算是原装进口车了，这就跟合资车差不多呀。你非要这么理解也行，可正是因为拆开进口，这价格才能控制得住。涂先生，你自己说是不是？同样的车型，那4S店价格高出10几万去呢。被告律师，你对原告出示的录音证据听清楚了吗？听清楚了。对证据的真实性认可吗？这个不认可。刚才的录音听起来不是很清晰，而且录音当中被称作周总的这个人的声音，不像是被告公司高管的声音。今天早上是我去当事人的公司取的委托书，您并没有去啊。那你就当我去了呗。可是那确实是周总经理的声音。你的听觉系统又不具备语声鉴定功能，你凭什么认定那个声音就是周总？那原告要是申请语声鉴定呢？周总不是什么公众人物，在网上基本上查不到他的音频视频。语声鉴定非常复杂，它不仅需要剪裁，而且需要大量非常充实的剪裁。换句话说，就刚才那段几分钟的对话，鉴定机构要对这个周总至少要录上1个小时的音才行。所以呢？所以，你现在可以去告诉那个被告公司，让他们给周总放个长假，让他去环游地球。我们这不是……我们这就是在履行律师正常的工作职责。对方律师从开始透露这段对话，试图搜集录音证据时，就该做好准备。他应该预见到我们也许会对这段语音证据不予认可的回馈，他应该准备其他的相关佐证，用以证实他这段语音的真实性。作为有举证责任的一方，他们如果连这个都没有做到，那他就要承担举证不能的后果。可是您对何一婷说的不是真话。没错，咱们这是个说真话的工作，这是个选择。客户的利益，还有你自身的道德评判，有时候你不能什么都要。肖律师，你是回所里呢，还是去别的地方办事儿？我想给乔律师打个电话，看看他那边还有没有什么工作安排。那个死刑复核的案子，那个案子我还没有看卷，我想乔律师应该也还在犹豫。怎么了？我就在想，
乔律师犹豫的，可能是你该坚定的。三个多嘴啊，记得还原地球。喂，肖律师你好，我姓孙，是葛平的代理人，咱们开庭时见过。哎，孙律师您好，如果方便的话，我需要马上和你见个面。有什么事儿吗？肖律师，律协很快就会收到针对你的投诉，而我必须出面作证。你是打算利用乔尔廷？就算他现在没有恢复职业资格吧，但怎么着也算为被告人辩护那头的吧？不是要利用谁，只是如果这家伙对案件真相这么执着的话，他会是个助力。他的目的无非是为被告人减刑或者脱罪。啊，当然了，听上去倒是比那些光为赚钱的律师是要好一些。赚钱也没什么不好啊，又没有机关给他们发工资，不赚钱也让这些律师用爱发电。但你真的确定乔尔廷可信吗？过了前面那路口，靠边停车。赵新成那儿你自己去就行了，从海港支队出来跟我说一声。不是，你干嘛去啊？我去办点别的事儿。肖律师，鞋可以晾，裤子可以洗，这吃饭的家伙要是泡了，可就麻烦了。好在，至少现在还可以用。肖律师，你这胳膊手腕……哦，今天不知道在哪蹭的，没事，处理一下吧。嗯。谢谢。需要我帮忙吗？啊，不用了。好。芈月阁和葛平家属达成庭外和解后，还没有落实全部赔偿，剩下的那部分本应该明天交接。今天上午，吴总的秘书给我打电话说，他们不得不和解的原因是因为你私下和我们这边勾结，给出了不利于芈月阁的很多信息。他们要对你进行投诉，要我协助他们出具证言，否则他们不会继续履行和解协议，而是让我们打官司要钱。他们同时也会投诉我。谢谢你提前告诉我。虽然我知道跟我见面的那个女孩的背后一定是你，但我没有跟任何人透露。我相信你，孙律师。能为葛平做代理，你应该也不是那样的人。我也不怨芈月阁。没错，这件事情的背后就是我。
现在事情败露了，也没什么不敢承认的。有辣酱吗？有。这个辣酱有点儿……没关系，我要放纵一下。哎，付婷，已经提讯过了，还没有。我还需要一些时间再做些调查。这个案子有点儿……我知道，明白。这地儿不错。听说老板是个律师。律师开咖啡厅的好处就是，可以随时吸引两高的大员来就餐。你是哪头的？东郊民巷那头的。哦。我记得南门斜对面有一家云南菜馆，那家的炸春卷挺好吃。那儿的消费水平对我来说有点高，而且我们早就搬到花市北大街那边办公了。第二办公区，那你是审判庭的。你怎么知道我是最高院的？你刚拿那个老三星，是之前最高院统一配发的工作手机，还没换新的呢。现在已经改成每月几十块钱的通讯补助了。你怎么知道我是律师？我本来想说点评网站上有写，但是现在看来，我不如直接告诉你，我就是冲你来的，这样更方便一些。是赵新成告诉我你是谁？那咱们就开宗明义吧。你是想聊聊乔少廷吧？不好意思啊。哎，姐。喂。我知道是你干的。由奢入俭难嘛，我只是不想再继续忍受有司机没车的日子了。本来我打电话是想跟你说声谢谢，听你这么一说，乔律师可以请客吃饭呢。你在哪儿啊？我过去接你。我在商业广场这边。对了，我正好有事找你呢。我们得去趟庞国家，我知道该如何证明那份遗嘱的时间了。你恐怕得先陪我去趟幼儿园，不过没问题，我现在就过去接你，离得很近，10分钟就到。行，那广场东门一会见。乔少廷，乔律师。我司机。我想好了，我不会为闽月阁出证的。闽月阁无论如何都会投诉我。听证的时候，律协会传你，到时候你怎么办？不配合律协工作，还是在听证会的时候对律协撒谎？你我之间确实没有直接性的联系。想让这起投诉成立的人一定会找出证据，所以你不配合也是没用的。如果闽月阁不付钱，葛平的后续治疗怎么办？我跟葛平家属商量过了，他们接受跟闽月阁继续诉讼。代价太大了，这起诉讼可能旷日持久。我知道，他们会随便找个律师，先提管辖异议，再要答辩期，加上1审2审强制执行。没关系，我们有心理准备。肖律师，换作是我恐怕不敢这么做，但最起码，我不能对有勇气这么做的人落井下石。那就别让我白忙一场，去给闽月阁出证，让赔偿落实，让葛平得到全部赔偿。是我坏了这个行业里的规矩，只是没想到报应来得这么快。我第一次办刑事案子，
就是乔律师带我会见的，是个故意伤害致死的。被告和我同月生，我还记得当时我们在会见室里等，突然间就听见楼道里传来铁门打开的声音，然后就是哗啦哗啦的铁链声，一直传到门口。重刑犯脚上得戴戒具啊！当时我就傻了，就是那种第一次直面国家强制力的重刑。我能理解。第一次跟师傅去看守所提讯的时候，我也有这种感觉。乔律师当时问我什么感觉，我说感觉挺沉重的。他说沉重就对了，因为这个委托人未来命运的一部分，就有可能掌握在我的手里。所以啊，你务必要全力以赴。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乔律师是一个执念很重的人。他现在被暂停执业，但是还继续在跟我手里边这个案子。你们所对这件事怎么看？这你应该问问主任。张正吗？他跟乔二婷都是邝北平的手下吧？连这个你都知道？正因为我之前不知道，所以我现在才特别好奇，这里边有邝北平什么事儿呢？乔二婷自从接了这个案子以后，就一直在走霉运，而后来，在一次碰巧的机会下，我查到了邝北平这个名字。换句话说，乔少廷目前的处境，如果不是一个玄学问题的话，那有能力能把他打压到现在这种地步的，应该不是什么泛泛之辈。因为这个案子，他们俩的关系异常敌对，好像只有解决了对方，才能解决这个问题。那看来我猜的8、9不离10。乔律师的方向也大差不差。邝北平呢？他恐怕是错了，他的问题可不是只铲除了乔少廷一个人就能解决的，他那是自欺欺人。那他可太绝望了。你也快了。说实话，有数你这破车的钱，买辆什么2手车都比他强。哎，你看你，人情和嘲讽还总得花搭着来。做好了。我以为专职律师是可以调侃助理的。当然，您有本事，您说了算。那我可得趁着你拿回执业证之前抓紧了。去幼儿园干嘛？接着那的案子了？我儿子把别的小朋友给打了，但由于未到刑事责任年龄，情节显著轻微，社会危害性不大，姑且不认为是犯罪。没事儿吧？哎呀，至少他没挨打呀。堂姐说的那个阿祖吗？堂姐，你这才见1次面，你有必要那么近乎吗？堂姐。说到堂姐，你们俩这婚离的怎么样啊？你今天怎么了？这是吃错药了吧你？怎么了？偶尔放飞一下不行吗？阿祖跟99这么快就成好朋友了，你给他爸妈怎么洗脑？我的洗脑尝试很失败，所以最后我说准备起诉幼儿园，未尽到教育和管理责任。起诉幼儿园？你想让阿祖换幼儿园啊？哎呀，不是真的啦，找到一个共同的敌人，大家自然就变成盟友了呀。哎，辛苦辛苦。哎，拜拜。这就叫策略，打不过别人就跟别人成为朋友。签了吧。这阿祖还在这儿呢，别当着孩子爷们儿点面行吗？别拿孩子当挡箭牌。大姐姐，你好。阿祖，
哎呀，来！哎呦，我也不知道怎么他就鼓弄好了呀。爸，爸，1、2、3。爸，你怎么来了呀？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你别再玩这破铜烂铁的，多危险啊！危险什么？这车我已经修了好几个月了，终于发现原来是离合器的弹簧没了。这么难弄的件儿你都给淘到了，挺厉害的啊！昨天小唐给我打电话，说幼儿园有个孩子欺负咱们家阿祖。没有吧？今天我就过来看看，是哪个憨小子敢欺负咱们家？乔三仔，乔三仔！已经解决了啊，事情已经解决了啊，您就别在这儿给我们搞事情了。我说你们做父母的太怂了，你这，过来，你记住了啊！以后如果要是有谁欺负你，你就告诉我。怎么收拾他？看，咱爸怎么来了？我哪知道？你问我，我问谁啊？你不要打架，打架可不好。妈妈说了，人家也有爸爸妈妈。有爸爸妈妈怎么了啊？他们要敢破我们家3代，我就铲平他们家3代。打住！别当着孩子面说这个。爸，我下午还得回单位，我先带阿总回去了。啊。等会儿。想不想坐爷爷的碰碰车呀？想。不行，太危险了。危险什么？啊，我带着阿祖，又不是去吴强龙泡着。不是，爸，你误会他了。小孩太小了，他坐在那胯子里面也不安全，到时候你还弄他不好弄，是不是？也是啊。那这样吧，你就抱着阿祖坐在胯子里边，我送你们回去。我呀。爸，我开车了。开车？车在哪儿呢？停车场。那行，我送你们到停车场去。走啊，走啊！好。你真开车？真开车。别露怯啊！爸。哎，这，往这走。这是你爸。老爷子挺酷的。看着他，我想起了铁血战士。不是《疯狂麦克斯》里的某个反派，不死老乔啊？也姓乔。走，干活去。你把离合器弹簧给拆了。为了这个事儿，我是认认真真的研究过机械常识。首先呢，你得让他从一开始就开不了这车，那不能说半路出了问题，这样他很危险。其次呢，这个问题还得不容易被发现，打火装置那种第一时间就能想到的，那肯定不行。我的意思是，你要是觉得他开车很危险，你可以通过正当的劝阻嘛。劝阻？他那个样子，我能劝得动吗？看来啊，我只能是盼着他赶紧到70岁，驾驶权人道毁灭了。对了，你说，你知道如何证明那份遗嘱的时间了？哦，今天我听韩律师说，要进行语声鉴定呢，对检材的要求很高。对于这种书证类的书写时间鉴定，对检材要求同样很高。鉴定部门通常很抵触这类的申请，原因往往是得不到足够的检材。对了，你那天不是也去咨询过了？韩律师。今天晚上我还得再去给他摘个什么零件下来。你能不能专注一点？你怎么知道我也咨询过？我拜托韩律师找鉴定机构的朋友咨询的时候，人家说有一个男律师来问了相同的问题，应该就是你吧？哼！我现在更加的确定我有多不喜欢那个姓韩的了。还有呢，你们慢慢看。谢谢您。充分的检材包括了相同的书写颜料、相近或者相同的书写时间，最好呢是书写过相同的字，这都。光是画有什么用啊？鉴定机构需要的是文字对比。不是说
说他喜欢抄写名人诗词吗？哎，《满江红》。我，哎，你看啊，还有铲袜不相接，手提金鞋。这李煜跟小姨子偷情才长袜不相接，手提金缕鞋呢。乔律师回父母家也需要这么心虚吗？嘘，轻点，轻点，轻点。老爷最宝贵的就是这车，但凡有点风吹草动，它出现的比闪电侠还快。小一个，干嘛？和乔律师一起做贼的曼妙时刻，我不得记录一下啊？谁做贼呀？哎，你不是准备偷偷换掉老爷子好不容易才弄上的这个离合器弹簧吗？故技重施是没有用的，我想好了，我要三管齐下，先拧死他的火花塞，再剪断它的熔断器熔线，最后再放空蓄电池里的电解液。那你之前就换个弹簧，他兴许看不出来。你这次搞这么大的破坏，一看就是人为的。我们家老爷子头脑简单的很，你放心。哎，拿起子给我。起。臭小子啊！又拆我的车，装上。起来，给我回去！我让你这个三管齐下啊！我让你这个说我脑袋不行啊，我同事在这儿呢。啊，行啊，这个坐，丫头坐。谢谢叔叔。哎呀，别见怪啊。今天在幼儿园门口，这臭小子也没把你介绍给我认识啊。叔叔好，我叫肖珍，是乔律师的那个同事。你就是为了他和小常离婚的？哎，不是，真的不是。不是为了他，你们俩为什么要离婚啊？哎呦，爸，您不会聊天就别愣来了。啊？我不会聊天儿，好，吃饭会吧？啊，上个礼拜回来，你在家待了没有超过20分钟就跑了。今天你和同事回来，在家把饭吃了，一会儿我让你妈去超市买海鲜，做你最爱吃的麻辣花蟹啊。老乔，我买菜去了啊。哎，阿姨，我陪您一块儿去。叔叔再见。哎，走。我同事。听小唐说，你的执照被扣了，怎么回事？我之前有个案子出了差错，我有个同学死了。是你害死的？不是，但跟我有关。那就是说这个案子现在还跟你有关？别看他俩来回折腾，少廷和小唐离不了。现在的年轻人观念就是开放，过不了就离，离不了就复合。我看乔老爷子对他们俩离婚这事儿好像挺没所谓的。那老头更想得开，儿子儿媳妇这么折腾，他不管。大女儿嫁到江州没信儿了。大女儿是乔律师的姐姐吗？对啊。不过我也没见过，听说他家老太太过世的时候，连面都没照。呀，肉馅忘了，我去拿啊。
不用紧张。乔少廷附近的保姆总到这里来买菜，偶尔也能碰到。您是在跟我说话吗？您正眼看看我，我像是紧张的样子吗？你不要以为孙志英不配合米耶格，你就能没事儿。那就请您帮帮忙，甭管威逼还是利诱，务必让孙律师配合。虽然我已经跟他说过很多遍了，但总不如您这样德高望重的老前辈说句话好使。真是初生牛犊啊！你这种性格和胆识，挺适合这个行业的。而有时候，选择比努力更重要。您要是这么说，那我是真幸运，因为我还有选择，而您就只剩努力了。是我，怎么了？不要紧张，不要紧张，他这么大人是跑不丢的。没关系，我和他联系一下。好，也是为这个事儿挨打的。勉强算吧。你让阿祖还手，自己不敢还手，你打小我就看你太怂，可你妈说。这样挺好啊，保平安。我还手了，这不没打过吗？还是把式不行吗？我这是战略性挨打，你又不懂。我跟你说，我跟我妈说啊，别跟你妈说你挨打的事儿，不然她又要跟我叨叨了。爸。拆您车的零件是我的不对，但是您这一把岁数了，还骑着一台岁数不见得比您小的胯子上街，咱是能说您老当益壮，但是不是也该去顾及一下其他行人的安全呢？行了，你怎么跟你妈一样，一天到晚就叨叨这点事儿？我又不是天天骑，而且那胯子本身也跑不快，能有多大危险呢？昨天我还跟你妈说，爸。我妈已经过世很多年了，你又刚好给忘了。没忘，我记得，就是偶尔想到她，跟你唠叨唠叨。我知道，我也很想他。乔律师是吧？目前暂停执业，您可以叫我的名字，我叫乔少廷。你好。你好。你好。这是方圆，我们是最高院的。看二位有点眼熟啊。襄阳看守所门口跟肖闯一起，咱们照过一面。我就是跟你搭档在中院也照过一面。二位是哪个庭的？刑庭的。王伯雷、小坤的死刑复核是不是就已经送到？那这个时候咱们见面合适吗？有什么不合适的？等等啊，我们所确实是拿到了王伯雷、小坤那案子的死刑复核代理权，但是这委托书还没有往咱们最高院送呢，甚至具体承办的律师都还没有做出指派呢。我们知道这个案子一审是德智所代理的，你是代理律师，后来因为牵扯到刑事案件调查呢，换了宏图律师。
后来，你们所又拿到了死刑复核案件的代理，而且昨天是薛东律师去看守所找2位被告人签的字，对吧？所以你现在既然不是这个案子的代理律师，而且按你的话说，你现在甚至连律师都不算，所以咱们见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汉堡包也没找到，就吃小酥饼了。啊，挺好。不好意思，没跟你们说，这附近没有卖汉堡。来一个。哦不，我一会儿还回去陪我家人吃饭呢，你们吃。这案子的证据链啊，没什么问题，也符合先证后供。只不过受害人的尸体一直没找到。我还是希望这一部分能有个清晰明确的结果，而且这个不是你交给海港刑侦支队的吗？上面说的挺清楚的。那我就没什么可说的了。2位来跟我见面，是不是咱们院觉得这案子有商榷之处？从侦查公诉到审判，这样子没毛病。我不是替任何一个阶段去遮羞啊，实实在在，程序和尸体都很亮堂。只不过死刑复核是另外一个阶段的程序，我们做出的考量原则立场有所不同。自07年最高院收回所有的死刑复核权后，慎杀应该是一贯原则。瞧你这话说的，07年之前，我们对死刑复核也是非常的谨慎的。我们私底下经常有句话：死刑复核最怕出现2种情况：真凶出现，或是亡者归来。朱红的尸体一直没有找到，我不确定侦查机关是不是还在继续调查这个证据链当中部分有些模糊的环节。我看过你写的材料，你认为李小坤他的力量并不能把那个铁笼给拽下山崖。我知道这种推测很难去对抗本案中雷小坤一脚踹在铁笼上，导致朱红落水，并推断死亡的直接因果关系。我只是站在一个辩护律师的立场，该说的我总要争取一下。主观动机这种事儿啊，有时候很模糊。被告人的供述不可以尽信，而你刚才提供的这些推测和参照，那确实不如检控机关给出的强证据链有力。因为我们谁都没有办法知道，在实施侵害那一瞬间，李小坤他脑子里面到底是怎么想的。那既然这种推测没有足够的证据支持，检控和审判机关必然会去依托那些确凿的证明事实。那这么说，模糊的环节只有朱红的尸体。被害人的命是命，被告人的命也是命。咱们院到底是什么意思啊？你与其在这问我们呀，真不如去仔细研究一下2个规定，一个是死刑案件证据审查的，一个是排除非法证据的。都是最高院发的，2高3部联合发的。拜托，你是干这行的，好好抓抓业务学习。我之前只是耳闻，今日得见才更加确定。确定什么？确定你好像确实不是一个太靠谱的人。我也这么认为。回见。回见。曹律师。哎呦，你不是那个谁，就是那个……这2天有点敏感。这什么？
芈月阁的案子，肖珍会被投诉，不是我。乔律，肖律师有可能会被芈月阁投诉，这事儿你知道吗？我知道，昨天下班那会儿碰到主任，他跟我提过一嘴，真会出事儿。他也告诉你了，真成，还让我别往外说。喂？张征。如果有一天你坐了主任的位置，你能不能向我保证，你会和他不一样？你说什么？我问你能不能保证，你不会成为另一个邝北平？行，反正我也当不了这主任，我给你保证。刚才我们所的情况，我的同事大概都已经介绍过。我呢就代表德智所敬大伙一杯，诚意都在酒里了啊！哎，少平，你怎么来了？我这儿出来，正请大伙吃饭呢。出来。曾经的全国10家律师也是我们。先喝着啊。有事啊？有事咱们回头了。赵主任，没事，我们兄弟俩说点事儿啊，你们先坐。啊。乔二天，你他妈疯了！你们再和我还手了！就你一肚子苦水，就你委屈。别打了！别打了！这有什么情况？别打了！快拦着点！摔住了！别打了！别打了！好了。别打！别打！没事吧？没事，大家别看了，该吃吃，该喝喝。没事，就是我们兄弟之间的误会解除就行了。你看，现在不没事了？啊，学友，你问一下姚经理，损坏了什么？啊，你去安排一下。张律师，哎，别打了，小吕。算了，让开。着什么急啊？洗了也白洗。你还有完没完啊？为什么要把肖律师出卖给邝北平？你说什么呢？我给洪都打过电话了，你装什么呢？芈月阁那案子，他们要投诉肖律师串通对方代理人，而且你有办法把消息透露给邝北平，而这个办法只有你和我知道。那这么说，肖律师真的串通对方代理人了啊？那如果肖律师真的串通了对方律师，他被投诉很冤吗？是，肖律师被投诉了。可是你别忘了，他被投诉，就是德智所被投诉。你以为我们放着不管吗？邝北平怎么都会找到把柄。还有，我相信，肖律师跟着你，绝对不止干了这么一件出格的事。告诉你啊，不管跟邝北平最后能打成什么样子，你不能牺牲肖律师，他跟这些恩怨没有关系。真的没关系？我知道，是薛东派他来帮我的。那你他妈问问薛东是谁让他这么干的？是我。
是我让他去找一个能为你出庭的人，这个人要有能力，要不是德智所的老人，因为他要敢去面对邝北平。我是你的兄弟，我为你做了这么多，替你扛了这么多累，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对，他要有能力，他也有胆量。对于你和薛东而言，他是可以随时被舍弃掉的，是吧？我为了保我兄弟，我找了一个弃子，我兄弟现在要跑来跟我逞英雄。是，他是炮灰。可是弃车保帅这个道理你应该明白。况且我也不会随便就把他抛出去，一定是要等到在他和我兄弟之间做选择的时候，我才不得已这么做。难道你觉得我应该出卖你？还是说在你眼里，跟肖真比，薛东才是应该被舍弃那一个？少天，我是没有你有同情心，我是没有你有人情味儿，但是你从来没有站在我的位置上想过。你站在我的位置上试试，上面有一个邝北平，随时想灭了你；底下有几十口子人指着你吃饭，中间还有一个兄弟，说揍你就揍你。这个兄弟就是你，真是我的好兄弟。这话说的真漂亮啊！行，你要说到兄弟的事儿，张正，我告诉你，你记不记得当初你跟兄弟是怎么承诺的？你答应过我，不会成为第二个邝北平。你凭什么控制别人要成为你想要的样子？凭什么？你是什么？我他妈想成为什么样子，我心里有数，用不着你教我。你最好说到做到，要不然呢？不然的话，你要我说到做到。明月阁酒楼本应该在施华的路面设置警示牌，酒楼的消防通道被货箱堵死了，门口的停车规划严重违法，再加上你的当事人被明月阁酒楼强制要求在法定节假日超时工作，未按规定支付加班费以及300%的工资。你可以到明月阁去走访一圈，你会取到很多他们违规违法的证据，把证据给他们看。让他们跟你的当事人和解，把钱赔了，否则你可以向公安、交管，还有城管部门以及劳动局举报。当然了，当你们拿到和解赔偿之后，我要提升20%。您好。你好，我是肖真律师的同事，我叫乔少廷。作为明月阁的原代理律师，我跟你私下联络，并向你透露了大量不利于明月阁的信息，导致他们跟你的当事人不得不庭外和解。这里面的录音就是证据。
你是让我把这个交给芈月阁？既然是我跟你串通，芈月阁很有可能就会连你一并投诉。你不用给他们，直接拿到律协去投诉吧。如果接下来芈月阁要投诉肖律师，无论他们找到什么样的证据，都不可能覆盖这段录音的证据效力。谢谢你，乔律师。我知道您目前正遭遇投诉，那起投诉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不清楚。但如果我拿着这段录音去投诉你的话，乔律师，在职业生涯里，你这跟自杀没区别。那就拜托孙律师，务必让我死。你跟我请假说不能来晚上找我汇报了，就为了一个人在办公室跳舞。不是我那个，明天我要开庭。明天还能去开庭吗？看这末日狂欢的架势，你应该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吧？就算被投诉，也不会立刻停止执业吧？我查了一下相关规定，还是有机会通过听证向惩戒委员会申辩的。乔律师那种是属于特殊情况，在惩戒委员会做出决定之前，佐理会先停止你执业，这是规章制度。更何况，今年主任在律协参选，对这种事情，肯定要做出立场鲜明的表态。那我要被停止执业了，我手里的案子怎么办？放心吧，乔律会找到另外一个你的。希望他尽快找到合适的人选和我交接，别耽误了那些当事人的案子。我之前早就提醒过你，是否立即停止执业？作为合伙人，我会试着去向主任说情，但在事情结束之前，你先不要和乔律师合作了。会被投诉是我自己的原因，和乔律师没有任何关系。他身上的是非太多。再说了，你们一个被停止执业的律师，和一个正在被投诉的律师合作办案，让外面怎么看？你要是担心失去锻炼机会的话，我手上有很多案子可以交给你去办。只有我和乔律师会保护你。他现在是自身难保，我是在帮你。那是不是今后我就不用每天晚上去向你汇报乔律师的行踪了？看来你不知道今天晚上都发生了什么。乔律，今天电话没说完，怎么就把电话挂了？
而且晚上我听客户说，电话的事儿，很抱歉。你听说的没错，我挂你电话就是着急去办你听说的事儿。肖律师值得你做到这个地步吗？你也知道，为了我身边任何一个去追求和实现公平的人都值得，而且不仅仅做到这个地步。哎，你怎么来了？我不说了吗？我完事儿过来找你。再说了，为各种事儿奔波一天，我也会饿的呀。饿了去吃啊。那走。我不饿啊。邹亮的情况，当时主要是他涉嫌以京港银行的名义，向一些客户推销不属于我们行的社会理财产品，这里面有可能关系到一些非法集资，甚至诈骗。这个我们也不太懂。后来，经过我们行的法务部门和专家的研讨，一致认为邹亮的行为不构成犯罪。事前和事后，我们行的特聘专家都和邹亮面谈过。我的理解呢，大概是一种类似于审讯式的当面对质吧。啊，这是当时的会议纪要啊。这个邝美平是你们行特聘的法律专家哈。邝教授的水平非常高，跟我们银行合作很多年了。那你们的这个法务和专家就这件事儿讨论的这个会议啊，这个会议纪要上都有。好，我的意思是说，有没有视频或者是录音资料？这个有。吴经理，帮法院的同志调一下谈话的录像。这属于我们内部保密资料吧？咱们配合一下法院同志的工作。好的，您二位稍等啊。何副官，有点冲。咱们当年在兵团的时候喝的那个叫什么酒？我记得叫粮食白酒吧。60度的兵团白，那会儿都是纯粮食酒，不像现在这些勾兑的破玩意儿。你那会儿喝了不到半斤，人就滚到炕下面去了。喝完这杯啊，送你回去，孩子担心。还有，我以前跟你说过，别老到这边来。北平啊，当初在云山的时候，我跟你们这些人的心态不一样。你们有爹有妈有家可回，我没爹没妈，贱命一条。可没想到最后我还回到了金港，娶了媳妇儿，生了孩子，最后还有了外孙子。是啊，当年很多战友都留到那边了。
我特别知足。我从没有想到过，我这一辈子能够完完整整的过下来。我懂，我都懂。我这都是为了孩子。当初要是没有你，我也留在那儿了。老哥，你相信我，记住我一句话：过去你替我挡过什么，今天我什么都能替你挡。走好电话。团长，还有一个不情之请啊，刚才提到贵行的专家邝美平曾经找邹亮谈过2次话，咱们这儿有没有这2次谈话的视频或者是监控资料？这个我还不清楚，一会儿让吴经理帮你们找一下。领导，总行电话。不好意思，我去接个电话。啊，没事，您忙您忙。小心跑啊，小心跑！啊！一定要把他送到家门口。那您，我在这儿坐会儿。主任，肖律师说，那个黄伟和杨国臣还在等您的时间。跟谢东说，让他们带着2个人到这儿来见我。好。真抱歉啊，让你们忙活到这么晚。应该的，应该的，我这也有点不好意思。总行那边呢特别提醒我，等您2位啊把法院的手续拿到，我们这边呢一定继续配合。明白。打扰了。啊，再见。慢走。呵，这戛然而止啊！看来这邝美平是真不白给啊。现在怎么办呀？院里能给咱们出手续吗？你看咱们的涉案当事人里边有叫邹亮或者邝美平的吗？没上来查就这么大阻力，这里面肯定有什么。大差不差，看来乔晓婷的方向是对的。是不是吵到你和佳佳了？您去哪儿了？这么晚才回来，还喝酒了？就喝了1杯。是邝伯伯送您回来的吧？嗯。能不能跟邝伯伯说说，不要再为难乔少廷了？你怎么还替那个小子说话呀？在邝伯伯面前，乔少廷跟这蚂蚁没分别，但他不是坏人。那你意思就是，我跟你邝伯伯是坏人了，是吧？行，不说了，睡觉吧。
慢点吃。21号，韩国身体恢复之后呢，他又在日记中写下了19号订立遗嘱的全部过程，甚至把日记的内容也写在了里边。现在这篇日记呢，不仅可以作为笔迹鉴定最有针对性的检材，而且还可以是19号这篇遗嘱强有力的佐证。我在写完代理词之后，我认为对方律师很有可能会提出。这样吧，21号自述日记，19号呢代述遗嘱，逻辑存疑啊。19号代述遗嘱现在缺乏有效要件之一，就是日期。那么，如果遗嘱本身无效的情况下，我们可以主张无视其他间接证据。就算日记记录了遗嘱内容，那也是韩国自己写的，涉及处置吴秀芝那部分财产，他们还是可以不认啊。更别提他们大概率会先行质疑日记的真实性啊。所以我就想，在证据形成均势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引导双方进行调解或庭外和解。好主意。虽然我认为双方很难接受和解，可是房产具有不可分割的属性，我们站在旁家子女一方是没错，但是如果我们站在被告一方，我总认为这个案子应该找到一种让双方都能勉强接受的，怎么说呢？也许你还没有意识到啊，从开始办案，你一直在追求一种相对公平。相对公平？对。就比如说我在我们接触的很多案件当中啊，民事案件呢，往往既有经济利益，也会掺杂到道德和情感。那么商事案件呢，双方互负责任，连礼剑不先，甚至是刑事案件，会有起刑点到最高刑期的自由裁量空间。因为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往往没有绝对的对错和好坏。那么，公平的实现，往往是相对的。乔律师一直信奉这样的相对公平吗6年前，我跟张正把邝北平赶出德智所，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我看来啊，他破坏了这种哪怕是仅仅的相对公平。你说的没错，我信奉这种相对的公平。如果每一个案子你都这么竭尽全力的话，那么对你而言，律师会是个很辛苦的职业，值得吗？是的。我也认为值得。没想到到了最后，不是最后。不管你到德智所来是因为什么目的，也不管把你派来的人要如何利用你，对我而言，你就是我共同进退的伙伴。所以，请你相信我，这绝不是最后。今晚的月色真美。乔律师最近是喜欢日本近代文学呢，还是单纯的欣赏夏目老师这句话呀？啥？你是随便说的吗？不是，就前2天那个唐出来找我，他突然一下就抬头，他就说今晚的月色好美啊。你可以上网查查，没文化呢不可怕，但是别和时代太脱节。今晚月色很美啊。
赵婷怎么又被投诉了？芈月阁的案子。肖律师，芈月阁的案子不是你在负责吗？为什么乔律师被投诉了？乔律师有没有在查找？这受理通知书上为什么还提有录音证据？还真是债多不愁还。主任，那我先去开庭了。行吧。乔律师呢？联系上没有？电话没人接。黄律师，唐国家西厂案今天要开庭，麻烦您签一下出庭函，盖个章。看来他还是有能力保护你，或者说，这事本来他也有份儿，相对公平。爷爷，这刚几点啊？就喝上了。哎呦，不耽误干活。你打听到宗飞的下落了？哪那么容易呀，我的乔大绿啊！我这帮兄弟都是混社会的，那宗飞那帮人那是犯罪团伙，那不是一圈子的。你这真那么快的就找到他们行踪了？我这帮兄弟就跟他们一块儿进去了。那你叫我过来干嘛？你之前不是给我看过一个叫朱红的照片，还有一个姓严的老头，严培旭，朱红的岳父，怎么了？昨天我一帮兄弟在西平港吃饭，看见个老头，感觉特别眼熟，然后就拍了张照片，你看看是这个吗？西平港，离他们家20-30公里呢，怎么跑那儿喝酒去了？后来你看又来一老头，你看就去找那个老头，你看是这个吗？这不邝伟平吗？进来。我说了，进来。废物，邝伟这个废物！主任，往好处想啊，乔少廷这回可以说是自绝后路，在这行，他算是废了。那不好的那头呢？他身边恐怕多了一个死心塌地的同伴。无名小辈。现在问题关键在于，这件事情乔少廷是怎么提前知道的？既然孙律师有可能私下跟肖真联系过，那乔少廷知道也就不奇怪了。什么时候联系的？怎么联系的？乔少廷和那个姓孙的见过面没有？你们谁能告诉我，昨天晚上究竟发生了什么？从现在开始，乔少廷和他那个搭档的一举一动，我随时都要知道。主任，您的意思是说……我不管你们做什么，也不管你们怎么做，都给我出去！南哥，你这么着急走啊？
领导说了，我今天要是再不去找他汇报案子，我就可以直接述职了。他现在人在南京，让我去那儿找他。瞅这架势啊，估计我得先挨顿拳头。那你干脆带我一块儿去呗。行了，就甭废话了，踏实跟这儿待着吧。估计他们会需要你的帮助的。乔二婷、赵云成还是肖成？所有想找到朱红的人。那你说，要是朱红真的死了怎么办呀？那就找到他的尸体。一路顺利，拜拜。怎么了这是？裘二婷那孙子昨天晚上发神经，把邝北平操纵闽月阁投诉肖真的事儿迁怒于我，就把你打成这样。哎呦，要我说，少廷这人下手也太重了，差不多就得了。我看你差不多得。邝北平那时候啥反应？你什么时候见过他站起来骂人？你早就说过，要治他，还真得是少廷那样。少廷固然是怼得漂亮，可他也把邝北平给惹急了。以我对他的了解，靠，我好像也不大了解他。之前我还真想象不到少廷会怎么反击，但今天看到你这张脸，给到我新的启发。你就别光顾着幸灾乐祸了。出了这档子事儿，邝北平一定认为他的影响和控制力受到了直接挑战，他会使出更多手段的，而且他会越发不相信他身边的所有人，尤其是你。哦，那我还真得小心点儿。不管少廷那小子现在想干什么，你得主动帮他，要不然咱们都有危险。我怎么主动帮他？你猜的没错。他们既不愿意调解，也不愿意庭外和解，是对方不同意？所有人都不同意，他们宁愿接受诉讼带来高昂的时间成本，也不愿意各退半步。乔律师，你又被投诉了。我说呢，怎么所里一直在给我打电话？张主任的脸是怎么回事啊？他脸怎么了？伤痕累累的，他说是自己不小心摔的，我猜是不是摔倒的时候脸下边搁了个拳头？问你手呢？我也是摔的呀，就正好很巧啊，我拳头底下搁了个脸啊。真是诚恳的让人感动啊！还有更感动的呢。说正事啊，邹亮在出事之前呢，私下这个寄给我。房屋抵押贷款，就在朱红失踪的第3天，严培旭呢，把他还有他女儿严秋以及他外孙朱家共同居住的房子抵押出去了，在银行申请到了200万的商业贷款，而且就在之后的1-2天，严培旭把银行各个账户里的钱全取了出来。会不会是老头讲究，替女婿还债去了？那我们就一起来证实一下，他到底是不是真的讲究。说，我现在在巴恩斯，就是那个网红餐厅。跟我有什么关系啊？上回你不是让我去金港银行查邹亮的事吗？
我今天正好去那边办事儿，我可听说，昨天晚上有法院的人在查邹亮和主任对话的相关资料。法院的人，然后呢？然后因为他们缺少手续，银行没有把这部分资料给他们。嗨，在有的时候啊，这些守规矩的司法部门不见得有什么优势。你的意思是说你拿到了？来求我。Hello， 我不会在哪个法院开庭都会遇到您吧？哎，不，我是专门来找你的。您的西厂案子怎么样了？虽说您在系统里能查到我代理的所有案子，这通知开庭的时间也能查到吗？不用什么内部系统吧，你们这案子公开审理，我看今儿的开庭公告就行了。你上车吧。嗨。就一杯水，什么都不要。不必要吧，兄弟，我请客。我揍张正，把你给揍爽了是吧？你别废话，到底有什么发现？我还没听到有人求我哦。我回了。哎哎，你这人能不能有点幽默感？先生，您要的水。谢谢。你不是让我查邹亮和邝美萍谈话的相关资料吗？我动了点关系，调到了他们谈话当天的监控录像，还录了几段。他们聊了多久啊？大概半个多小时吧。你是觉得可以找唇语专家去分辨他们在说了些什么？你别着急，你再往后看，还有第3段呢。这车应该不是你同学他老婆的车吧？我又不是想查他婚内出轨的黑料。再说了，一台跑车能说明什么呀？里边坐的是男的还是女的都不一定呢。你要想通过这段不清晰的监控录像查唇语，肯定没戏。但是车牌看得清清楚楚，我通过车牌往后查到了这个车主是一个21岁的 KOL。KOL 是啥？关键意见领袖，俗称网红。那你直接说网红不就完了吗？你同学拱的这个嫩草真名叫陶晴，网名叫黄油果冻。通过车牌找到车主这么没有技术含量的事儿，我就不问你了。我就想问问你，对我要查的事儿有什么帮助吗？那可不一定哦。你也是个已婚男人，你们已婚男人有一些不方便跟自己老婆说的话，是需要找一个倾诉的对象的哦。怎么能找到这个果冻？你走路是目不斜视的吗，大哥？啊，你从进来到现在也不过10分钟，你难道一点印象都没有吗？哦，车，人。好犀利呀，东哥！谢谢。给，谢谢。不客气。你们手里的那本附卷是最全的，还用得着看律师的办案卷。我只是想确认一下，这南哥的记忆力啊是真赞。方法官在法院门口特意接我，是有什么事儿吗？你跟那个乔律师一直没有放弃对这个案子的调查吧？我
乔律师还有他的好基友金毅，乔律师的车也是金毅借他的。有什么进展吗？进展，被害人朱红的岳父严培旭呢，在案发第3天向银行申请了一笔抵押贷款，用途是商业经营的债务清偿。这很可疑吗？不好说，不过我和乔律师准备追踪一下这笔贷款的资金流向。我先不问你们是怎么得知这事儿的啊，单就你们第一步来讲，你们要追踪的信息都在银行。友情提示一下，昨天银行甚至让我跟南哥吃了一闭门羹。那我们用商业查询平台搜搜。既然严培旭申请了经营贷，那么有经营债务需要清偿的这家公司，一定是严培旭任职或者有股份的关联企业，挺合理的。那然后呢？哎呀，然后我就再想办法吧。车到山前必有路嘛。我还以为你跟这个乔律师有什么突破性的线索呢。那你慢慢查吧。好，谢谢你的奶茶。不客气。撤了啊，拜拜。锦林园艺。喂，你好，京港银行信贷部。哎，咱们公司股东严培旭先生啊，在咱们这里申请了一笔抵押贷款，请问这笔贷款已经到咱们公司账户了吗？喂，你好。哦，财务出差了是吧？那麻烦您能给我一下他的电话号码吗？哦，严培旭先生已经退股了是吗？那严先生最近在公司有增资吗？好的，再见。哎呀，看来我走这段时间，肖律师不像是有什么突破的样子。锦林园艺，我查到严培旭用这家公司申请了经营贷。主任，主任，京港银行的吴经理刚给我打电话，说最高院巡回法庭因为他们行的一个案子，打电话询问了某几天申请抵押贷款的申请人和相关事由。他也说不好有什么奇怪的地方，只是时间上正好是那个案子发生之后的1周内。把孟欧叫来，还有，晚上帮我向银行预约大动提钱。哎，喂，老哥，是我，说话方便吗？主任，大宗是200万，漂亮。我这边呢也很可能有新的进展，等我结束之后我就联系你，我们一起往下跟进。好的，就这样，拜拜。乔律师那边也有新的进展，晚上我会和他再碰一下。哎，你看啊，我查了，想要结识他呢，得先关注他，然后加入粉丝团，在他直播的时候尽可能给他高额的打赏。你看，哎，这个打赏啊，还有排行榜的，只要进入了当月的打赏排行榜的前10，那我就有机会在月底的粉丝见面会结束之后呢，跟他一起吃饭。那样的话呢，我们才能跟他当面沟通，并且这个电话。魏小律师，不管是作为金福所的合伙人，还是你的合作伙伴，我每天也很忙的，我也有很多事情要做。拜托你能什么？你怎么知道我跟他在一块儿？他都知道了？你可别吓我啊！他现在连张正都敢揍。什么事儿，陆法官？什么叫我要搞走私啊？我不搞那玩意儿。我是说如果，那要看走私什么东西了。豆包咸菜什么都可以。
我想用什么样的运输方式呢？海运。那我要先找到一个合适的码头。怎么个合适法？你现在哪儿啊？南京。薛东，他和乔少廷在接洽另一条线索，他会再给我配一个实习律师。这不是他第一次帮乔少廷了吧？而且他还是矿北兵事务所的合伙人，有点意思。哎呀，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刚刚是聊到哪儿了？哦，这姑娘虽然不是头部主播，但想要进月榜前10，不是挖苦你的，你答上得起。踏踏实实坐在这儿，交给我。哎，美女，能坐吗？哎，这是用直播啊？对。你在播什么呢？就是聊天。虽然那天在现场听乔少廷提过一句，但我猜他应该不是来给沈荣做辩护人的。你俩醉翁之意不在酒吧？在酒在食无所谓，也说不定顺便把沈荣的案子给接了。如果说你俩跑来会见是酒，他给沈荣做辩护是10，那么他的真正目的应该是11，也可以说是你俩的目的。你们是来跟王博、雷小坤案子的？我就是听说这姐们的手下把乔少廷给打了，他到底都犯了什么事儿啊？这姐们罪名可多了，非法拘禁、组织卖淫、故意伤害、寻衅滋事、非法经营，这还不包括有可能涉黑的部分，以及治安管理处罚法那些轻罪。现在预审正在汇总他跟他们手下的口供，看看哪些能吸收，哪些得并罚。哎呦，卢法官，你怎么才回我电话呀？我还一直惦记着你那个走私副业的事呢。你可真够闲的。你知道你那条短信给我惹多大麻烦吗？出什么事了？细节我回头再跟你说。现在解决麻烦的机会来了啊！你先决定要不要帮我。你这可算是胁迫了啊！说，需要我说什么？我可事先声明啊，这事儿存在一定风险，你先掂量掂量。俩在一块儿。说实话啊，跟我现在的处境相比啊，你让我干什么都行。鼓起来一点。太好了！首先，你得马上出发，1个小时之内赶到京港机场。剩下的我路上跟你说。没问题，我马上出发。乔律，你真不问问我具体要让你干什么吗？你哥说，沈荣那个营业执照经营范围里根本就不能卖烟酒。但从查账的情况来看，虽说夜总会是另有卖点吧，但他们烟酒收入还真不低。每个月都有各种土豪在他们那儿一晚上消费几十万。几十万？我听说啊，就那个3万多的 XO 能开个7、8瓶，各种威士忌、白兰地能喝个10几瓶，20多年的法国红酒，还有各种名牌香槟都是按单喝。就这收入水平，我都怀疑王博干催收纯属是业余爱好。贫穷还是限制了我的想象。你能喝酒吗？你要请我啊？哎，不行不行，出差期间那个南哥说了不让喝酒。我是问你酒量。一般吧，反正上大学那会儿，我们班女生我不知道啊，男生没一个能喝过我的。得个起步的量。40多度的1瓶。明白了。你说这什么土豪能一晚上找10个8个你这样酒量的陪他喝酒啊？是。虽说这个沈荣嘴很严吧，但还是露出了马脚。去他那客人都太能喝了。不过话说回来，你在会见的时候，我一直在看监控，他在撒谎。你怎么知道？说我一刑警的，跑学院法庭干嘛来了？你果然是我见过胃口最好的抓访专家。那你不赶紧抓紧跟我吃好吃的去啊？
如果有必要，联系一下，看看有没有其他对标的物感兴趣的潜在买家。二拍必须拍出去。我们不能让这个案子最后转入变卖程序。说吧。今天您给我办完手续之后，我就去开了继承案子的庭。之后见到乔律师，没说两句话，他有事就先走了。树，什么时候通知的？是电话通知的，还是送的书面传票？不行，那2天我要出差，跟合议庭要答辩期，那就提管辖异议，等我回来再说。这种事情你以后应该知道怎么处理。没了，就这些。乔律师舍己为人，英雄救美，你俩没激动的拥抱一下？乔律师似乎不知道他自己被投诉这件事情，我告诉他之后，他好像也并不在意。看来你俩现在彻底穿一条裤子了。肖律师，别以为躲过了初一就天下太平了，15之前都算你了。你大概知道是谁在背后操纵了这次投诉，他不会善罢甘休的。洪律师，你有没有发现你现在很酸啊？说什么？乔律师在继续追查案件的过程中，没有拉上本该最信任的你，而选择我，这件事情是不是让你很不爽？一开始他应该是想要选择保护你，不想让你冒险，可是他到最后都没有选择你。你该问问你自己。你一开始就暗示我，对于乔律师而言，我是个随时可以被替代掉的工具人。可是你心里很清楚，他一开始就选择保护你，那今后他也不会出卖我。你到底想说什么？如果我和乔律师最终彻底被邝美萍打压下去，德政所也不会有什么好结果。我们面临的是共同的敌人。乔少廷是好律师，您也是，所以可不可以不要再内耗了？咱们这个行业，总得防备可能出现的恶意。即使是这样，也并不妨碍某些人去释放善意。洪律师，再见。喂，从上次咱俩通话到现在呢，连灭霸的手套都满钻了，你俩还在谈？要照你这么说，在刚刚度过的有趣的2个小时里，我差点就以为他要打响指了。什么意思啊？一言难尽。我这边呢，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结束。这样啊，1个小时之内如果没有联系你的话，那咱明天再碰。你跟他约会是整晚吗？约会是不假，但是呢，是薛东跟一个女孩在约会。那你在旁边干嘛？看着。
慢用。谢谢。传说中的韩律师，韩松阁的儿子，才给我上菜。这就是人家的店，好吗？谢谢。韩律师上次陪我去质证，还没来及谢谢您。谢谢你信任我，一同出庭。听说乔律师又被投诉了，涉及的案子也是你办的。嗯，那我是不是可以推测，你逃过一劫？真要再劫，就难逃。做好心理准备，今后针对乔律师的，也都会针对我。可是邝美萍如果越针对我们，越说明我们走对了方向，而且离目标可能越来越近了。恐怕你们以后要担心的，不只是邝美萍。为什么？因为邝美萍只是最招摇的那个，行业容不下的是乔少廷。再来一杯，我要冰。哎，我来介绍一下，这位呢是我的室友毛毛，正准备进行司法考试。这一位是乔律师的爱人。乔大嫂，久仰久仰。新华路口是不是向北？是不是向北？西，一路向西。我问你住那个别墅是不是新华路口向北？嗯。这要不是因为你，我就跟那姑娘上他们家看片去了。我够仗义的。就你跟那小网红在缠绵的时候，我从京港机场坐过山车一路到嘉华中心，我差点把命给搭上了。我现在心情不好啊！你如果没给我问出什么有用的消息，你信不信我待会儿把你的别墅给点了？哎，开慢点，我要吐。你给我前头找个塑料袋。没事，你吐脚底下吧，想吐哪儿吐哪儿，反正不是我车。韩律师，我们互相留个联系方式吧，这样以后有什么问题呢，我好请教。哎，我跟你打个赌，他绝对要不到老韩的电话。我这个人经常不怎么用手机，你要找我的话，不如直接打这里电话更方便。韩律师为人挺和善的。老韩跟老乔是一样的人，他们都特别知道怎么有教养的和人保持距离。你说这个行业里容不下乔律师，总不会是因为他社恐吧？很多行业呢，就像个江湖，讲资历、讲出身、讲门派。所以张正知道拉来韩松阁的儿子做合伙人，薛东也知道去邝北平那读一个在职硕士。老乔跟他们不一样，横空出世的一个毛头小子，既不是什么学院派，也不投靠什么业内大咖。最关键的是，他还被评上了全国10佳律师，分了别人的蛋糕不说，还抢了人家风头，这还了得？他们3个不是同学吗？他们仨，顶多算得上是同宿舍的室友，说是同学，多少有点水分。张震跟薛东虽然不是一届的，但人家都是正儿八经的法本毕业，有学位。老乔就是个法学的大专生，这在人家学院派眼里啊，根本不入流。可是乔律师专业能力很强啊，办案又负责任，虽然有时候会越过规则，但并不会颠覆公平。是啊，那又怎样呢？他越是有本事，就越应该把那些出风头的机会让给那些成名的大侠们，否则他就是旁门左道、奇技淫巧、靠偷师和暗算成名的宵小之辈。大家会想尽办法的往他身上泼脏水，拉他下马。其实我觉得，他
要是真的最后被吊销了职业资格，也挺好。你说他何苦呢？就算他撼动了一个邝北平，也撼动不了整个江湖的利益格局，对吗？我们刚入行，给点信心好不好？咱俩都是女人，对咱这个性别的不友好，可不仅仅是某个江湖而已。他跟你那同学，那不是小三儿，那就是单纯的炮友。他俩是有真感情的。你再不说人话，我走了啊！说起来，我想擦把脸。来擦擦。喝多了，真喝多了。行，你先歇着吧，等你们酒醒了以后，我再问你。陶青说，周亮那天这么告诉他，邝北平让他伪造一份银行单据。伪造银行单据？是的。说呀！你让邹亮去查朱红及其亲属的银行资金的往来记录是邝北平让他伪造的。行了，别看了，那么大人了，你还怕他被检视啊？这姑娘聪明得很，吃不了亏。那个才是真正的孩子呢。你和乔绿还离婚吗？该离离呗，咋了？会不会担心对孩子有什么不好的影响？如果阿祖长大以后觉得我是拿生育权去向一个男性效忠，我觉得这才是对他最坏的影响。很前卫的想法，只是个选择。我既不犯罪，也不伤害其他人，我只是尊重别人的选择，所以我也不喜欢别人来对我指手画脚。当然了，如果想对我指手画脚也没问题，反正我不在乎。老乔呢，他特别知道一个男人的自信应该从何而来，而我也很明白。一个女人的独立应该从何而来？有录音。他说，邹亮不知道是为了保险起见，还是想日后讹邝北平，反正他是把他们俩的谈话偷偷录了音。那天中午，他把那支录音笔交给了陶晴保管。等等，你是说邝北平要挟邹亮，让他伪造银行单据？邹亮把他们俩之间的谈话录音了，而这个录音笔现在就在陶晴手上。你回来干嘛呀？走走走，看片去。哎呀，我送你。这不是看片就能解决的问题，好吗？什么意思啊？这姐们儿特别的轴。她说邹亮答应过她要离婚，所以两个人弄了一个什么幸福生活基金。哎呀，简单来说就是两个人在一起的时候，每年买5根100克的金条，啊，这些金条都存在邹亮那儿，可能是为了日后什么度蜜月旅行吧，反正3年一共15根。哎，他让我把这15根金条给他找回来，他就把录音笔给我。不是这上哪儿找去呀？这不是我的问题了好吗？邹亮是您的同学。这样。15根金条1500克，市值多少
40-50万，我把钱给他行不行？你，我拿40-50万买15根金条给他总可以了吧？哎呀，要么我干嘛说这姐们特别轴嘛？她有这15根金条的证书，每张证书上都有编号，她就要这15根金条。按她的话说，见证了生命中的一段美好回忆。啊，是。不好意思啊，我又起晚了。好嘞，辛苦你啊，还特意来接我。我就是想确认一下，你到底有没有任意门？怎么，火眼动车，有点累啊？软卧还是挺舒服的。哇塞，院里现在给你报销软卧了？做梦吧你！当然是自费了。最后一趟动车只有软卧了。那你这一天打一个来回，庭长那边同意了？我这路上写了一份20多页纸的书面报告，不但交给了庭领导，院里边也收到了。哦，那这么说，他们都愿意挺你呗？我可不敢自作多情，他们挺的是案子。哦，对了，你要那干净衣服，我给你放后备箱了。啊，好。你在南京折腾半天，到底怎么回事啊？张涛和肖志那边案子出了点岔子了，霍庭让我过去帮帮忙。出岔子了，严重吗？小事一桩。小绿，看招！嗨。这是什么人什么本能啊？啥呀？你往左往右都能躲过去，你就怕我冲太猛掉下去是不是？所以傻站着不动。你想太多，我就是一宿没睡，脑子不转了。你跑这儿来干嘛呀？我在看王博和雷小坤的卷呀，别光在脑袋里勾勒案发现场，所以来现场转转。据说到现场看的次数足够多，就有可能会发现以前忽略的某个细节。时间越长，现场破坏的越严重，这些细节就算找到都没用了。也是。就算我坐在这儿变成望夫石，朱红的尸体或者活人也不可能突然从水里冒出来。你别在那儿转悠了，危险。昨天那个姓方的法官主动来帮忙，所以我现在大概摸清楚那笔贷款的流向了。我比你深入一点点。我好像摸到邝北平了。那太好了，那一定得抡圆了打回去啊！你说倒地的时候，脸跟地面之间也硌着个拳头的那种？我倒是希望是狼牙棒，大的那种。你为什么要当律师啊？从54年开始就说要恢复律师职业，实际上到了80年代初才开始有了系统性的制度出台。最早的律师呢是通过申请、推荐、考核的。86年有了律考，02年改了司考，律师从业人员逐渐增多。可即便是到了今天，你知道咱们的老百姓打官司需要有多高的成本吗？我指的不光是钱，我能感觉到。时间、精力、财物、心理状态的负面影响，这些高昂且繁多的成本，让很多人不得不把法律途径作为最后的选择。所以呢，当案子到了我们手上的时候，这些事情已经是糟得不能再糟、难得不能再难的状态。
那些当事人就像不会游泳的人掉进水里拼命挣扎，绝望的时候伸手乱抓，最后他们能够试图抓到的是法律。法律是救命稻草？当然不是。我们的工作就是确保每一个落水的人，最后一个手里抓到的不是稻草。律师有可能还是我的工作，但你不一定有机会重新执业了。相对公平。曾经有律师托人带话向我致谢，说什么？他说没人知道你做过什么，但是我知道，我会记得。邝伟平也会记得。哎，对了，你为什么想当律师啊？我啊，生计。这么说，他就不在原著的法律范围之内。可我们就这样不管他了吗？那你说怎么办？我那个侦察系的师弟，脑门缝了4针。才缝了4针，看那口子好像挺大的。你拿什么东西打的？挎包抡的，应该是上面那个装饰用所砸的吧。那个学弟人挺好的，家里条件也不错。哎，就算你觉得我给你介绍不合适，见一面回绝人家，或以后再也不联系了，不就完了吗？你干嘛动手打人呢？他干嘛要对我说那些话？说什么了？他不明白我为什么要来法院中心实习，还是说一个女孩子不要做什么司法类的工作，踏踏实实找个工作单位挺好。这话有什么问题吗？相个亲，凭什么跟我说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然后第一次见面就和我说那些黄色笑话，还说上学期间喝了多少次酒，打过多少次架，这种无聊的自吹自擂。行，你清高行了吧？哎，挥手说拜拜总会吧？你为什么要打人呢？我还告诉你，人家是看我的面子，真要还手，10个你绑起来都不够。而且如果报警的话，你现在已经构成了故意伤害，你知道吗？我跟他说拜拜了，他尾随我，我走，他纠缠我，他一直抓着我不放，把我的胳膊都握出印儿了。把你胳膊握出印儿来又怎么样？你又不会。我不会觉得疼，我就不应该反抗，对吗？我就不应该觉得自己受到了侵害，是吗？我就应该让他拉着我，带我去任何他想去的地方。我不是那意思。我想让你明白，我也是为你好。爸妈跟我说你性子倔，都这么大了还没找对象，担心你。他们年龄也大了，唯一的希望就希望你能平平安安的过一辈子，找一个好人家。你刚才说那情况，我真不知道，他这么对你啊？这小子这太不懂事了，这也。那个，哥刚才也是有点着急了，欠考虑，别生气呗。哥，你说爸妈什么时候才能明白，幸福平安的过一辈子和要不要找个好人家并没有什么直接联系？小乔，哎，资料复印好了没有？马上了。哦，快点啊！好的。许先生，许先生稍等一下，你把材料留下吧，我看能不能想想什么办法。刚才那个领导说这不归咱们管，我可以单独给你做代理，这跟法院中心没关系。你待会儿给我签个委托书就行。我出不起请律师的钱。我知道，你别担心，这个案子我会帮到底。那太感谢你了。大美女，这不自己在这干活呢？是啊，讨生活嘛，哪有钱赚我就干什么。哎，他干嘛去了？停车。嗨，他那破车，门不锁都没人偷。坐，随便找个地儿坐。哎，坐。
挑干净点。没给你带酒啊，下次补上。呵，跟我客套。长话短说啊，上次你给我看那照片，就是严培旭跟邝伟平见面的那个地方，我再给你确认一下。是西平港吗？你要想知道是哪一家，我现在给你问。别了，让你的兄弟们不要再找了，集中精力帮我盯着西平港。那老头还是邝北平？如果他们出现，你也告诉我，关键是宗飞一定会在那儿。好在那小子现在开不了口，警察也拿他没辙。但是再这么追查下去，难保不会出问题。你赶紧想办法。我能有什么办法？你不是什么法律行的大佬吗？你托关系找人呢。你的事儿我兜着了，我的事儿你不管了。我都给过你钱了，我给了你那么多钱。你想清楚，警察要再这么继续跑，等我出了事儿，我就只能拿你那点事儿去论功行赏了。喂，喂，爸。哎，怎么了？哦，没事儿，有家公司那边的物流出点问题，能解决。那我去上班了。好，慢点啊。哎，哦，我这车这么停着没事吧？就你这破车，碰上谁车谁倒霉。你要是不放心，你就上车里等我，反正这戏我自己也能演。材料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有保全申请就可以了。那盖章呢？个人债务纠纷不用盖章。全世界就你最机灵。还有你。喂，毛毛，你不会又忘带听课证了吧？我现在在公安局，他们叫我来做个询问，有什么事我需要注意的呀？公安局？哪个公安局啊？这上面写着向阳刑侦支队。向阳支队？你惹什么事儿了？没有啊，说是昨天咱们走了之后，韩律师那儿可能出了什么事儿。哎，少廷，忙着呢吗？啊，我在外面呢，什么事？你还不知道吧？韩律师昨天晚上被向阳支队拘留了。出什么事了？毒品？你说在他的咖啡厅里卖毒品？把人给打了，因为什么事呢？不用注意什么，你实话实说就行。有什么情况你再给我打电话吧。那是正当防卫吗？不好说，反正人到现在还没出来。我能做点什么？也没什么，我就是告诉你一声，毕竟是所里的事儿。好的，多谢。那你忙吧。张正。喂。你脸上的伤怎么样了？嗨，咱兄弟之间没有隔夜的仇。啊，挂了。张正说韩律师被他们给拘了。那应该是一个事儿吧？昨天晚上我堂姐毛毛我们在那喝酒，我和堂姐先走的，然后毛毛紧接着就走了，应该是之后的事情。张正的意思呢，可能是正当防卫。嗯，韩律师不会平白无故的去打人的。那主任现在让你做什么？还是你自己准备做什么？以韩律师那个家境呢，就算要做什么也轮不上我呀。再说了，不管发生什么事儿，打人的是他，关我屁事的。你那边呢？他明确告诉我是询问，不是讯问，应该没什么问题吧？那咱们继续。你是被乔律打残了，还是单纯的闲者时间？我在考虑我到底要不要退学。
看来不是闲着时间。我先表个态啊，作为合伙人，我不同意。你就这么坚定地支持我？只有你当上了律协会长，这德智所才能我说了算。哎，你倒是敞着啊！不过说真的，就算我去参选，希望也不大。为什么？你怕邝北平了？还是因为咱们所接连被投诉？总不会是因为你和乔律真的撕破脸了吧？邝北平，那是历史遗留问题。乔少廷，是我的现世报。哎，这他妈还有一个飞来横祸。韩律师，对我来说，到底参没参选，真的是个小事。如何保住德智所，这才是让我最头疼的。我是德智所的律师，我姓肖。我的当事人呢，和贵司股东之一的严培旭先生之间呀，存在一笔个人债务纠纷。我的当事人已经向法院提起诉讼。为了确保诉讼标的的最终给付呢，我的当事人申请了诉讼保全，需要查封严先生名下的房产。在查封的过程中，我们发现这套房产上设置了他项权利。严先生用这套房产做抵押申请了商业贷款，现在不知道会不会涉及一些轮候问题。法院要求我们对每一个环节都进行核实。我们也去了京港银行确认了这笔贷款的存在，它的用途呢？是作为贵司的一笔经营债务。其实就算查封账户也没用，那笔钱严老先生第2天就转走了。贷款是真实存在的。是的，严培旭以股东身份申请经营贷，到账之后就立刻以现金的方式提走了。他是怎么做到的？肯定是财务上耍了什么手段呗。不过我问他有没有收到对方开具的发票时，那个财务有点少说其词。现在很多的经济往来当中都是先票后款。那他要是还款前就收到发票了，有什么不能和我说的吗？那看来就是没有收到，或者说压根就没还款。想要彻底弄清楚这部分，咱们只能到债主那儿接着演。你在这儿我还能忽悠忽悠，到债主那头纯靠演戏估计悬。那你说怎么办？除非冒充银行的新男监管。这不还是演吗？不懂，这叫 cosplay。哎喂，喂，老乔，向阳刑侦支队要我去配合他们的询问，说是昨天晚上韩律师的咖啡厅出事儿了。你有没有什么要叮嘱我的？你已经到了？我在路上呢。那你到了等等我，我马上来。好。啊？汤初被你哥那边叫去询问了，我得去趟向阳支队。哎，同去吧，我也得配合调查。主任，我陪樊总的儿子接受过公安的询问调查了，没他什么事儿，您放心。不过，好像是韩律师出了点什么事儿。情况我大概知道，你这几天让樊总他们有任何情况都要第一时间通知你。丁景那小子，除了让他最近别惹事儿以外，昨天晚上的情况，别让他向外透露。明白。我就进去把情况都说了一遍。来了。你怎么样？没事吧？我还没进去呢，能有什么事儿啊？你能不能换一个不那么套路的开场白啊？芳姐，笔录做完了？按你说的那样，实话实说呗。
反正也没我什么事儿。不对，这事儿多少跟我有点关系。总之你们得帮帮韩律师。昨天晚上情况呢，肖律师在路上大概跟我讲述了一下。我们想知道的是，在这个时间段里到底都出了什么事儿。昨天晚上一起喝酒那2个人，一个姓樊，叫什么我不知道，反正另外一个人一直叫他樊哥，他好像是个什么2代吧，反正不太会聊天，还有点招人烦。另外一个人叫阿乌，应该是个外号。你们都聊什么了？差不多11点多的时候吧，我觉得有点晚了，喝的也有点多，就准备先撤。没想到，干嘛去啊？你怎么还没走？想给你尝点好东西啊。什么好东西啊？可上劲儿了。毒品吧？应该是摇头丸。你刚办完那案子，王明是不是就卖的那把？昨天你怎么没报警啊？我好歹跟人喝了半天酒，哪好意思就报警？再说我也不确定那是什么。没吃着，很遗憾是不是？不过韩律师看见了。没事儿，我不玩，不用，我你试试嘛。哎，我有东西真的没事，真的没事。放开我，放开我！真的，你试一下，试一下。韩律师。大概是听明白怎么回事了，但是咱们还是不知道韩律师到底动手打的是谁啊？是那姓樊的，还是那什么阿乌啊？和你室友一起喝酒的那2个人，有一个叫樊以沫，是我们所一个重要客户老总的儿子，主任让我陪他接受了询问。一来二去，这里头的事儿大概弄明白了。被韩律师打的那个阿乌，真名叫什么？李良，跟姓樊的富2代什么关系？夜店认识的，不是很熟，就是喝过2次酒。是买过几包摇头丸吧？喝酒，就是喝酒。他们昨天晚上都是临时约的，而且都不是一起走的。他不知道那个部分，你知道吗？连听带猜，知道个大概吧。昨天晚上11点半，樊以沫就离开了。李良离开的时候大概将近12点，然后你们韩律师就追出来，在咖啡厅以西100米的地方截住了李良，问他是否在店里试图兜售毒品。估计李良否认了，韩律师要报警。李良上前攻击他，拉扯之间绊了一个跟头，后脑勺磕在了门口的台阶上，当场就昏迷了。韩律师打了120，又报了警。李良被送去了医院，韩律师就留在了向阳支队。伤得重吗？枕骨碎裂，做了一个开颅手术，命是保住了，但一直昏迷，估计也就醒不了了吧。韩律师是遇到一个毒贩袭击他才还的手，他摔倒不管是韩律师推的还是自己撞的，总归都是正当防卫。人家不一定是毒贩哦。毛毛看到他带了一包类似摇头丸的东西。公安在他身上什么都没搜到，你那个室友是在哪儿看见的？门口。那个地方好像没有监控吧？那他们动手的地方，真不凑巧，也没有监控。但这些都不是我找你来要说的重点。这里边有邝北平什么事儿啊？邝北平似乎格外的关注这件事儿。今天他回所里的时候，在邝北平的车上看见坐着一个人，左手手背上有大面积的烫伤疤痕。袁培旭，薛东不是搞差了吧？
让他俩坐不住的，恐怕是咱们在调查紫井流向的事儿吧。金港有很多毒贩吗？我明白你的意思。也可能是我对毒品和毒品的关联词太过敏感了。这样，你跟唐初做完询问之后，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情况，咱们还是要继续把紫井流向的事情查清楚。至于韩律师那边是不是正当防卫，就算没有视频，公安这边也会想办法查明事实，咱们也帮不上什么忙。完了，现在网上到处都传开了。知名律所合伙人无故将人打至昏迷，疑似毒瘾发作。知情人爆料，韩彬律师为何有恃无恐？原来背后是法学世家撑腰。小伙嫌女友深夜买醉，竟被酒吧老板施暴。这届网友不干了，甭管你韩律师背后是谁，都大不过法律。25岁男青年秒变植物人，知名律师秒变暴徒。细数律师韩某的七宗罪，坑你钱要你命，这都什么东西啊？是那个人女朋友。现在这网络环境啊，你们那还没接受询问呢，这造谣的就先来了。虽然队形不大整齐，但是开炮的方向是高度一致，这有点奇怪吧？那要是等公安的调查结果出来了，发一个官方的案情通告，是不是就可以打这些造谣者的脸了？你想的太简单了吧？案情通告里要是韩律师真有问题，那就骂对了；要是最后韩律师被判定是正当防卫，那就是法律世家真是不一般啊，真能只手遮天。啊，他们怎么连公安的调查结果都不相信啊？现在点开任何一条链接，下边都排队在骂。可你们谁见过新闻事件反转后下边排队道歉的？这有点奇怪，但是没道理呀。韩律师对邝北平也构不成什么威胁，没必要这个时候来黑他呀。这明明是件连你带咱们所可以一并往里卷的事儿，竟然没提你。看来是这些媒体精神领悟的不够透彻。你看没看？现在网上有，看过了。这才半天时间，显然是有人在带节奏、助推舆论，而且是冲咱们所来的。也不能这么说。我看了半天啊，我发现没有几篇提到咱们所的名字，关键是没有一篇提到乔少廷的名字。以他的光辉形象，稍加渲染，咱们所就是贼窝。为什么没提？你看，你也觉得奇怪吧？你说手拿个燃烧瓶，前面就是油库，他不点，他会要往身后的这个水泥地上扔。是有人在试图保护咱们所和乔律。我也不知道这件事情的幕后推手为什么这么针对韩律师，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他一定不想引起少廷的注意。你别担心，我也得做笔录，我和唐姐一起进去。哎，来了。这位是唐姐，唐初。昨天晚上我们俩是一块儿的。你好，你好，唐女士，这麻烦你跑一趟啊，不要有顾虑，我们就想多了解下情况啊。韩律师怎么样了？案件正在调查，我什么都不能说，这个你懂。而且这个案子承办警员也不是我。那劳您大驾，为了别人的案子出来接我们，真是太荣幸了。那你是想多了，我是来接他们的。哟，乔律师，法官啊！哎呀，你可以啊！辛苦辛苦！哎呀，真是非常感谢你这么支持我们的案子啊！不管怎么说，你的大力配合，我记在心里边了。不用记，正好我有事儿，你得帮我。喝了一会儿，大概在8点多，我看到肖真和王某。
等堂姐了吗？事情处理完了，各干各的呀。怎么的？难道还要在向阳支队门口吻别啊？真是活该人家跟你离婚，一点都不照顾别人感受。那韩律师的事儿，咱们也不管了。干嘛加个“也”字啊？公安能做的事儿也轮不着咱们管啊。我听说现在事情最关键的在于，这个李良到底是不是从事贩毒的犯罪分子？如果是，这韩律师呢，往不好了说，那是正当防卫；往好了说，甚至是见义勇为。你这一直在外边等我们，都是听谁说的了？咱俩不是说好共进退了吗？你和那个卢法官，是不是有什么龌龊瞒着我？事儿是有瞒着你的事儿，但不龌龊。这李良有前科吗？人家已经刑满释放，重新做人了。你不能说靠着翻旧账就认定人家还在贩毒吧？他身上有搜出毒品吗？没有。那他有给樊以沫提供什么毒品吗？这个不好说，就算提供了，樊以沫也不会承认的呀。现在很难再找到证据。那他身上毛毛看见的那包摇头丸去哪了？总不会是韩律师抢来吃了吧？你记不记得毛毛说，李良从卫生间出来之后，看到他们在吧台说话，然后马上又退回到卫生间了。我怀疑啊，他是察觉到情况不妙，所以呢，把那一包东西又扔进了马桶。那可以对他进行毒检呀，抽血，还有头发。不是说头发可以检测出半年甚至更长时间他是否吸过毒吗？你能想到的公安都能想到。这个樊以沫，你看能不能让薛东来牵个线？咱们可以跟他谈。他不敢吧？那是京副所重要客户老总的儿子，不管你去还是我去，邝雨萍知道了怎么办？薛东死定了。哦，那这个代价也不是不能接受。除非能够做通薛东的工作，但见面不由我俩去。你不去，我不去，你让谁去啊？樊以沫现在被禁足了，如果我把这姑娘带进去，很有可能被樊总发现。你确定这个女孩是谁？不会传到主任的耳朵里吗？不确定。但如果就是邝北平操纵了明月阁这案子的投诉，极有可能他已经知道李彩霞是谁了。李彩霞是谁？就是毛毛。好吧，我不管毛毛是谁，我就知道这件事情弄砸了，很有可能会搞死我。肖律师是你找来的吧？肖律师本人呢，没否认，张正已经承认了，现在就剩下你还在武装可爱了。张正拿我当枪使，去打击邝北平，那是因为他不想把自己跟德智所都牵扯进来。他既有利益目标，也算是存在生存困境。但你不一样啊，你完全可以不管的呀。我为了利益啊。万一你们赢了呢？金副所能握你手里啊？大客户能认你吗？邝北平的社会资源你能接手吗？还是说另外2个合伙人你能搞定？你就踏踏实实在那儿当头马，不挺好的吗？为什么？什么为什么？为什么要帮我？我就是看不惯邝北平的做派，我想出头，有他压着我就输不了头。除了这个没有了，别把我想的那么高尚，我就是个利己主义者，行吗？烦死了。你大概是特别的感激我当时找到了涮肉调料，是吧？啊，你说的是当年宿舍那回事吧？那感谢你找到调料的不应该是我呀，我吃什么都可以呀。你别说，
你当时找回来的调料还真的挺全的。你呀，就是徒有其表。想当个坏人不容易。我知道这事儿有多大的风险，相信我，你冒的险是值得的。你是更认可我这个兄弟是吗？那我告诉你，张正也挺不容易的。他想要竞选律协的会长有什么错吗？就像我想要当京复的主任一样。可是到了您这儿就不一样了，我算是落着好了，您把人家暴啐了一顿。你别忘了，6年前帮你扳倒邝北平的是他，现在帮你找到帮你的人还是他。走了，毛毛，别让那个流氓欺负了啊！小心吧，走吧。我没摸他手，从头到尾，我连一句暧昧的话我可都没说过。我也相信你什么都没做，但是现在人家一口咬定你们昨晚喝酒的时候有肢体骚扰，你应该去澄清一下。如果你觉得不方便，我就跟韩总商量。哎别，这事儿可别让我爹地知道，因为李良的事儿，已经骂了我半天了。哎不是，这女孩到底想干啥？要钱啊？不像是。以我的经验，经历了昨天晚的事情，经历了今天的公安问询，他整个人是一个受惊吓的状态。好歹你是当事人之一，你应该去跟他聊聊，舒缓一下他的情绪，基本上就能解决问题。真的？既然你确定自己什么都没做，既然他不是真的要讹钱，这事儿纯粹就是情绪的问题。解决了情绪，就解决了问题。放下你的身高，放下你的姿态，低下头。安抚情绪，记住了。安抚情绪。让毛毛和樊以沫聊，到底想了解什么呢？咱不妨把昨天晚上的情况分为3个阶段。李良在进咖啡厅之前，他们3个人一起在咖啡厅喝酒，以及直到毛毛离开之后。毛毛呢，给我们讲述的第2个阶段，第3个阶段恐怕只有韩律师才知道。我们现有可能了解到的，就只有第1个阶段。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有可能知道第1个阶段发生了什么，但是想要证实李良贩毒行径的线索，这个恐怕几率还是低了点。希望渺茫啊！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其实你不想管这个事情，去找薛律师，其实是照顾我的感受呢？咱们俩是一条船上的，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看看怎么样？你的演技我是不指望，但是 cosplay 应该 hold 得住。我要让你看看什么叫金港马龙白兰度。Action。你好，金港银行信贷监管，麻烦问一下，你们的财务在吗？据他们那财务所说啊，应该是邝伟平叫着他的司机带着现金去平账的。当然了，这事儿啊也无证可查，只能是一个合理推测。但是我更奇怪的是啊，他们怎么那么快会知道我们也在跟进那笔资金的流向啊？他既然这么着急的要把这个窟窿补上，有哪说明问题啊？严培旭把那笔钱提出来，肯定是有什么见不得光的用处。哎，毛毛跟樊以沫聊什么呢？你听了那么长时间。你要不要听？我没你那左右互搏的功夫。听下这段。他说他在北京后吃饭呢，我就去那儿找的他。
到的时候他都吃完出来了，他就说等他拿包烟就走，然后我俩就开车走了。那个饭店啊，死贵死贵的，而且还难吃。行，我明白。这李良不是说了吗？拿包烟。你说这李良会不会把车留在那个饭店的停车场啊？应该不会。如果是这样的话，公安肯定会知道啊。而且李良手上呢，肯定是有车钥匙的呀。万一那辆车没有登记在李良名下呢？再说只有车钥匙，你让公安怎么查？公安也询问了樊以诺。刚才你也听了，樊以诺很可能不知道他之前是开了车的。如果说啊，李良呢是个小毒贩，那么他肯定会有老大。极有可能现在他们已经找到那台车，并且开走了。那你待会儿要不要受累陪我去证实一下？那麻烦你受累陪我把这吃完。好嘞。太饿了。快点，快点啊！怎么？我记得你抽烟身上带着呢吗？抽完了。主任，您真是太累了。不光是今天，这么些年也没见您像这周这么忙。当舆论都指向一边的时候，公众对案件的预设立场就会明显倾斜。公安不会受这种影响，但舆情是不能忽视的。剩下的只能是盼着调查重心在韩冰身上的情况下，对另一边能有缓解效果。这我不太懂，但主任的办法一定是高的。高不高不一定，得罪人是一定的。主任，我就是一开车的，有句不当讲的，您对那严老爷子真是仁至义尽。当然我知道，您是全京港最罩得住那个，我就是有点担心。对，你小子别看读书少，也许人越单纯，直觉可能就越准吧。那个被抓进的韩冰，确实算半个法律世家子弟。我听说了，他们家那老头可比您差远了。韩冰曾经跟我说过，我遇到问题了，而这个问题可能无法解决。囚徒。哎，薛东当初答应你什么好处啊？好像是什么隐秘合伙人之类的吧，我也没仔细听。这待遇都没落实，你在我这就倒戈了。这薛东是真瞎啊！反正呢，他吓不吓我是不知道，我就是觉得挺有趣的。要不然你说我这个小律师怎么能加入你们各位大佬的神仙局呢？现在除了也把你纳入为眼中钉的邝北平，这个局里头其他的大佬基本都是泥菩萨。但不管怎么说，我觉得你啊，挺意志的，你有异乎常人的胆识和自主性。这算是夸我吗？没什么，就是让我想起了几年前我在法院中心
遇到的一个实习的小姑娘，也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人家过得怎么样，不需要你操心。好了，鞋换好了，咱们接着找吧。哎，啊，现在是高峰期。那你在这歇会儿，我先去想想办法。我这辈子有过不少后悔事儿，因为贪心，因为自负，或者干脆就是缺德。老严对我有恩，该报要报。更重要的是，就在现在，在我发现自己回不了头的时候，我竟然不觉得后悔。您关照过的人太多了，这天底下本就是强者说了算，绝没有您拔不掉的刺儿。您要是还不想回去，要不我开车，您看看找个茶楼或者什么地方。不必，去买一盒好点的烟吧。哎，小孟，记住，你什么都不知道。哇，你找到了，厉害啊！哎，这牌照有问题啊！这防拆螺丝一拆就下来了，而且这上面还没有港字标。这牌照莫不是假的吧？乔律师，乔律师，轿车你在不在行？是不是这台车还不确定呢？就是这台车，我刚才已经去问过保安小哥了，他查了监控和入场时间，这辆车从昨天晚上停到了现在。你直接说不好吗？我在这折腾半天。某些人说什么餐馆傻贵之类的废话，还有脸说我了？就算咱们能确定是这台车，那咱们应该先打电话报警吧。且不说咱们打不开这车，就算能打开，咱们也不能干扰公安取证啊！你别瞎碰。好，那我去给肖闯打电话。我把地址发你了啊，你赶紧过来。好嘞。哦，我以为你不在行呢。不是我，我没动。我是追的，你看着车。不是你追他干嘛？车就是他解锁的，他肯定和李良他们是一伙的。拿着。哎呦，我真是。
走就许我走。你哪来那么多废话？而且我一女的，你一大老爷们儿，我跟着你，你怕什么？想清楚了，刀就架在脖子上了。你不搞清楚谁在威胁谁，我再往前1厘米，你就是3到10年大狱；2厘米，你就是10年起刑。要是再扎深点儿，搞不好的话呢，我会在那头等你。你什么人啊你？啊？别慌啊！不像是这样，你怎么也不像大哥呀？干什么呢？别跟着我！让开！别追了！你怎么样啊？啊？我刚才有点感觉到害怕了。刀架脖子上，搁谁都害怕。我很少感觉到害怕的。我现在比你还害怕呢。我看看，没事吧？没事就好。我第一次感觉到刀这么凉。知道害怕是好事儿。以后再遇到这样的情况，别瞎逞能。行，一会儿你让他们都做好东西，然后带回局里啊。好，知道了。我妹呢？他说他有事儿，录完笔录他就走了。那你怎么还在这儿？车里头有没有发现能够证明李良的？非礼勿言。乔律师，别总让我提醒你。就刚才在巷子里头，那个持刀威胁你妹妹的那个人，大概就30多岁，然后穿了一个花衬，就是这样。我妹比你靠谱。总之呢，还是得谢谢你。这辆车是很关键的物证，我们一直在找它。没事。你等等。他这个人我知道，这事儿怪不得你。只是我想告诉你，他有无痛症，一种遗传的感觉自律神经障碍。因为他感觉不到疼，也就不知道什么是害怕。所以拜托，以后类似这样的情况，千万别让他一个人来冒险。我明白了，不会再有下一次。哎，这事你别告诉他，要不又该说我干涉他了。小吕，虽然他不怎么叫我哥，杀人不过头点地，死刑我都认了，怎么？你们天天过来这样遛我，还不如去保一下小雷呢。他的事儿咱们回头再聊，先聊聊你吧。就算我杀了10个人，有什么不敢承认的？啊？给你发活的那个人是谁啊？姓张的，我说过很多遍了，他具体叫什么名字我真的不知道。我们都是靠行动，然后走现金。你知道他住哪儿吗？不知道。联系方式呢？你觉得这种事情，电话里合适吗？你们见面也得打电话约一下吧？你当自己是城市猎人呢？你说什么？你不可能不知道他的联系方式。我手机不是在你们那儿吗？你们可以去查呀。公安机关呢，从你那儿一共起获了6部手机，而且怀疑还有手机是被你丢弃或者销毁掉的。
所以啊，我劝你给咱们大伙都省点事儿，趁早坦白了得了。二位法官，我说的都是真的，我跟老张球关系都没有。他给我们揽活，我去要账，然后钱平分，我走我的，他走他的。如果我知道他的事儿，我肯定向你们坦白，因为我临死的时候有个垫背的多好啊，是不是？但你老婆可不是这么说的。什么老婆？你们在你老婆的夜总会交接讨债酬金，顺便把钱洗干净，一举两得，对吧？不可能！你们俩相信那个臭娘们说的话？他可不止说了这些，而且我们根据他说的情况，也查到了相应的证据。你每个月交接的时间、方式和数额，我们现在都已经掌握了。协助公安机关找到你的上家呢，这也算是一种立功表现，是吧？当然这不是最重要的。如果找到你上家，那你们整个犯罪行为的分工就能够完整的链接在一起了。根据你爱人沈荣的供述，他的行为已经很接近是你的共犯了。这么跟你说吧，其实你的上家是谁，我们已经知道了。今天过来就是想给你个机会。我老婆真的坦白了。二位法官，我隐瞒是因为我不想牵连我老婆。男人一人做事一人当，我做的。干非法催收的啊，按规矩就是半批。你这倒3成，比放高利贷能稍微多一点啊。但是这有点太不符合规矩了吧？他每次购买都是从国外的庄家那里去买，3成2成都有，都是花钱买。除掉成本以外，剩下就是我俩的，就给我3成，这都是他说的，我怎么相信他的话？你先别着急啊，他那个联系方式你有吧？没有，我没有，每次都是他的手下来找我。你别那么急，你把前面的按程序和格式都补上。王博，最高人民法院刑事审判庭指派鲁南法官和我方圆法官，就你和雷小坤涉嫌故意杀人一案的死刑复核，对你依法进行讯问。你对我们的身份有异议吗？没有。是否申请回避？不申请。你是否自愿向司法机关提供为你介绍非法清收业务人的基本信息？愿意。他的姓名。宗飞。别动啊，我给你开一个。来，少廷，来，我给你介绍一下。不用。薛东说你手上有段录音啊，而且这段录音很有可能涉及到邹亮和一个身居高位者的违法往来。少廷，这事儿得慢慢谈。怎么了？你真当人家是无知少女呢？都是跑江湖的，直来直去呗。录音在哪儿？金条在哪儿？我没法帮你找金条。你说你有证书，那你也要提供相关的票据，以及证明这一部分财产，你确实交付给了邹亮。在确立了权属关系之后，我们再来谈这东西在哪儿的问题。今天我来找你拿的东西，跟金条不金条的没有任何关联。合着你闹了半天，就是空手来问我要东西？怎么？邹亮的东西是东西，我的东西就不是东西，是吗？如果你需要对价支付的话，我可以想办法按照那些金条的市值把钱付给你。我要的不是钱，我说了是见证了生命中一段美好回忆。
邹亮死了那么长时间了，你既没有去他的家里闹，你也没有向任何司法机关提出民事诉求，偏偏等到薛登出现之后，你想起了要见证这件事情。欺负人是？行，那我就不给了，怎么着吧？我告诉你啊，等我拿到这段录音，一旦发现这里面的谈话内容涉及到违法犯罪，我肯定要交给公安机关的。如果今天你不把录音交出来，我只能告诉公安机关你手上有这个录音，而且拒绝交出。到那个时候，公安机关会依法传唤，让你调取物证。好好想想，你怎么去解释你跟邹亮的关系？还有，探店网红跟已婚男性，你会掉粉的。就算我把录音交给你，你不是一样要交给警察？我可以跟他们说我是在其他地方弄到的呀，我也可以说是在邹亮家里找到的，或者是说邹亮在生前就交给我了。只要录音内容是真实的，那就不影响证据效力。把录音交给他吧。这段录音里面的谈话内容真的有可能跟邹亮的死因有直接关系。至于那些金条，我继续帮你找。如果实在找不到，我个人想办法补给你。有那个录音，真的能查出来亮哥是怎么死的。应该能。那你们好好找找，我没有这个东西。但是真的有那个录音，亮哥亲口跟我说的，也给我看了那支录音笔。我的意思是，他没有交给我，但那个录音确实存在。跟你说多少遍了，事儿办完之前别给我打电话。怎么说我们也是发小，是吧？再说，是我在帮你办。说你帮我啊，我要的东西呢？2礼拜了，还就这几天，到时候再给你个惊喜。如果我听过，甚至觉得那个录音跟亮哥的死有直接的关系，我早就去找警察了。还有，大律师，我没有那么在乎掉不掉粉。你在这儿等我吧。老马不是你师傅吗？带我也见见呗。总得给老前辈留点面子呀！啊，好吧。您这不会是特意跑到金港来请我喝茶了吧？说起来真是巧啊！昨天我刚放下电话，我那边单子就出状况了，担保公司金港。巧不巧？金港哪家担保公司啊？需要我帮忙吗？不用不用，我那都是小事儿。哎，你那边提讯进行的怎么样？我听说金港出了个大案子，有2个小混混为了讨账，把人给关在笼子里踹水里去了，有这事吗？师傅，你应该知道的。知道知道，哎呀，这离开院里好几年了，还是这习惯。你不说，我不问了啊。很谨慎，我要是中支管理局的，我现在就跟你小子分房。不说这些了，你今天要没有什么安排，喝完茶咱们找个地方吃饭。哎呀，您别说，我今儿啊还真有点事儿。再说了，我出差也不能喝酒啊，这话还是您教我的。
人走茶凉啊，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啊，你小子也学得这么跟我说话了。从我知道金港的担保公司从不接受私企反担保开始。陆南，我大老远的跑来，紧赶慢赶的，都是为你好。有人跟我反映，说你们办案人员手伸得太长了。我早就跟你讲了，在咱们法律圈，你不知道哪块云彩下雨。要是真招惹了不该招惹的人，什么后果？谁找的您？您让他自己来找我。师傅，我堵您的嘴啊，才是为您好。要不然等您把话都拖出来，我可能就只能办你了。踏踏实实挣钱，该买房买房，该买车买车，这不香吗？哎呀，时间差不多了，我还有事儿。回北京啊，回北京陪您喝酒。这么快，老马一定很不开心。能全身而退，他就偷着乐吧。哎，说夏阳支队找到李良的车了，而且从车内起获了300多的摇头丸和大量现金。老马好办啊，但是这事儿可能还不算完。会有人盯上你？那这人可算踢铁饼上了。输赢还不好说，不过就算这把牌我跑不了，好歹先把炸弹给扔了。走吧。真是不好意思啊，给你们添麻烦了。没事。我当时真是慌了。那个受伤那人现在住哪个医院啊？我不行，哪天我去看看他去。你这属于见义勇为。哎呀，不过要我说啊，韩律师，以后得策略点儿。你像这种事儿，你就直接报警。虽说咱都大老爷们儿吧，但你没经过专业训练啊，万一有个什么闪失，多不值得。我这不也第一次碰上吗？真慌了。行，那我就不送你了。哎，谢谢啊。好。这是乔律师被投诉的听证材料，包括我写的一些申辩意见，你看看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如果有可能，作为米耶格的代理律师，你也出一下你的意见，弄完之后送去律协吧。好，知道了。这个里边怎么还有你的监管问题？乔律师当时被拘留调查，案子本来就是我派给你的。要真是他出来之后还私下串通对方代理人，我肯定有监管不力的责任。那我的材料怎么写？就按你正常代理行为做陈述就好。你是无名小卒，怎么写不重要。一个领导，一个案外同事承担了责任，我这个代理律师反倒没事。责任这东西，你下次再争取吧。可算是出来了，给我担心坏了，受委屈了。韩律师，韩律师回来了。韩律师回来了。韩律师好。好。哎。肖律师，等我一会儿啊。韩律师，我都听说了，谢谢。哎呦，您别这么说，主要还是乔律师。我知道乔律师也有参与，可他恐怕也是看在你的面子上，人情我领了。肖律师以后再到我店里，不许花钱。公安呢，虽然把事实查清了，网上确实还有很多人在骂，您也别太往心里去。勒庞的书我也看过，少上网就是。忙你的吧。好嘞。宗飞，什么人？是我们海港辖区的吗？
那我不清楚，但邹亮的案子总归你们管吧？没错，那案子是归我们队查。哎，你们有认真查吗？难公安道和法院是一样的，都是在职权和管辖范围内进行。需要我们出司法建议书吗？啊？你知道的，在我们审理案件的时候，如果遇到影响案件复核但又不属于我们法院管辖的问题时候，我们可以依据司法建议权向有关机构出具司法建议书。没必要搞那么麻烦吧？宋飞是吧？我去跟领导反映啊，保证啊。哎，小赵，找我是吧？对。这有点太敷衍了吧？他压根没让咱们掌握邹飞什么情况。人家有纪律，就不算是敷衍。赵新成真是那个意思，万一他就是敷衍咱们呢？你有点边界感好不好啊？尤其是干咱们这行，边界就意味着全责。你先别说教我，要不要咱们赶紧去跟肖厂说一声？这案子的任何人和事儿都不归向阳管啊。王博老婆就羁押在向阳呢。你咋不说他儿子还在柬埔寨留学啊？啊，他儿子在柬埔寨？我就是打个比方好啊。这些人都不是咱们复核案件的涉案当事人，就算他们被羁押，也不是因为咱们复核案件的案由。可大家都是刑事司法体系一份子，这时候分这么清楚，这事儿摆明了是有很强关联性的。反正我是干了这么多年，规矩我都懂。上有老下有小，对面还坐着个大领导，我是不敢胡来啊。这事儿里面，宗飞肯定是个关键人物。对，但是这事儿不归你管。田培旭的资金贷款流向也很可疑，说不好，而且这事儿还真不归你管。那对脱线律师现在调查的方向都是对的，而且很有可能他们手里掌握了重要的线索。也许吧，你别跟这俩人瞎掺和。是别跟他们掺和，还是真别跟他们掺和？靠边停车。我们一人去哪，南哥？注意安全啊！你好，交一下材料。怎么，还在努力？这就是你要成为的人吗？你觉得你能够帮到某个人，救到某个人，能够挽回某件事，探寻到什么真相？为了任何能自洽的正义目标，不惜跨越规则，就为了完成自我感动。要是说践踏规则这事儿，任何人在您老面前那都是班门弄斧。你看错我了，我从来没有践踏过规则，恰恰相反，我在建立秩序。只有在秩序之下，才能振兴这个行业，才能帮到很多人，救下很多人。那我就有点没搞明白了，就这丰功伟业的还不够您忙活？天天还有闲工夫在这构陷巧巧听，是他一直在针对我。
那现在不止他一个了。你有一个哥哥在向阳刑侦支队，没错吧？从王博爱人到韩冰那件事儿，里里外外都是他在办。程序法里好像有什么相关规定，我记得不是太清楚。但是他这么粗心大意，就算外面没人说，内部也得有人管吧？你想怎样？你说过的，你还有选择。张正退选，你交了吧？我哪有资格教主任怎么做呀？多事之秋，大概主任有他自己的考量。我不管你们那些破事儿，韩律师，你这次能够平安无事呢，主要是公安机关找到的关键物证。当然了，肖律师呢也出了很大的力气，还遭遇到了一些危险。是，我知道，所以我真的是非常感激。我就是来找你要回报的。肖律师呢跟我是搭档，你欠他的人情，我来替他跟你讨。没问题，只要我能办得到。左亮遇害那晚，在我抵达现场1小时之前，自他停车的江州银行门口周围2公里内，交通、安防、民防所有的监控录像我都要。肖律师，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你要的这些，我不仅没有任何权利调取，相关机构也不可能泄露，这根本办不到。这就是那晚出事的地方吗？那天晚上天太黑，我没什么印象。这离你店门口也就不到100米，只有这一片区域呢是监控盲区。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在其中，而你呢，还在监控画面里。乔律师，你这么说什么意思？你那晚保护过毛毛？是。他跟我说那个小伙子有可能要引诱他吸毒，所以我赶紧让他先走了。不是那会儿，是更早的时候。来，准备好了，15、20、20。来，15、25，15、20、15，15、25。不好意思，收拾一下。快，15、20、15。哎呀，小豆，来过来收拾一下。我不知道为什么最终你还是不肯放过李良，可能是因为你真的很讨厌毒品，又或者是说你无法容忍有人在你店里搞事情。正当防卫，有可能，反正监控没拍到，没有人知道是不是发生了防卫挑衅。我真的想不通你为什么会这么看我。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当然，你和肖律师的人情我肯定会记得，只是你确定要这么做？尽快找来。哎，你是不是接到挪车电话了？挪车？没有啊。也对，我才是车主。没事没事。哎，一会儿你要是接到那挪车电话，你不用管，我的车被套牌了。好像就你开那辆。我非逮着这孙子不可。哎，你别冲动啊！你找着之后打122报警。
妹妹，刚才是你给我打的电话吧？我打的。那孙子的车呢？套着牌那个。没车也没套牌，我打电话就为了把你翻过来。站住！又没人埋伏，你心虚什么呀？哼，你这姑娘真逗，是不是中午吃水果吃多了齁着了？啊？哎呦，法院呢？是不是可以协助一下我们的工作啊？您这刑事审判庭的大姐，刑事，我怎么协助你？你怎么帮你那个好基友呢？给我们也招风抓个药呗。哟，我这儿今天可比所里热闹。不是因为免单，因为我辣酱吃完了。保证供应。我第一次感觉到被人威胁有多么恶心。邝北平，你怎么知道？尽管我想不出来还有谁能够威胁到你，但只要有，你8、9成都会去找乔律师。现在跑到我这儿来生闷气，那只能说明你怕告诉他了之后，让他替你担心吧。总之呢，我是非常非常的生气。说来也巧，今天也有人威胁我，还是借你的人情。乔律师吗？他为什么要威胁你？乔二良，乔二良，你给我出来！尊重一下人家嘛。你能不能在乎一下人家窝尿的人的感受啊？你为什么要这么做？那能怎么办呀？去邹亮家里头翻个底儿调，找金条。如果真的是有这段录音的话，那将是扳倒邝北平的决定性证据。你现在要搞清楚，你到底是要扳倒邝北平，还是查清邹亮的死因，还是找出朱红的下落？这俩其实是一件事儿啊。不是朱红的下落首当其冲，这才是我们的工作。如果你说严培旭那笔银行的贷款流向可能和朱红有关，这我认。但是邝北平和邹亮之间到底有什么可能和朱红没有直接关联？如果这个线索查不下去，就别跟进其他线索了，你越界了。照你这么说，我俩都不是第一次越界。是我们都不是第一次越界，但是你之前说过相对公平，我们之前一直在追寻的是这个相对公平，不是像现在这样连底线都放弃。不是小律师，我是不管你为了什么，如果遇到阻碍就寻求非法手段，那你找韩律师干嘛？找邝北平不是更好吗？要风得风，要雨得雨，你认定的黑脸能洗白，不可能也能实现。可是你当法律不存在吗？我真的崇拜过你。看来到此为止了。我以为你是不会变的。喂，美女，大姐，江湖救急。金爷。对，江湖救急。怎么了？妹妹，你大胆地往前走啊！你们俩怎么会在这儿？我这被他听官方的回答，官方的。我俩偶遇，他非说要请我吃什么海鲜喝气泡水，说这儿的海鲜特新鲜，你们坐啊，一起吃点。这个气泡水海鲜都不长肉。这户外景观大卡座，除了物美价廉，还有什么别的妙处？你们俩上回找完我之后，派几个兄弟在这儿蹲了一段时间，发现这个宗飞的主业就是专门低价收购境外赌博公司的债权。当然，仅限欠债的在金港之内，把这些债权收回来，大家钱一分，就有点像那个不良资产处置。对，有点那个不良资产处置那意思啊。
那你俩在这蹲谁呢？啊，这么回事儿。这最近啊，这外城的码头啊，人人皆知，有一个搞海运的老梁在网上玩百家乐，欠了大几百万，4艘船，1个厂房，都抵进去了。不出意外，这笔单肯定是宗飞来抄底。我这么问吧，那这位方法官为什么会和你在这儿啊？这姑娘，法官大人非得问我在哪片替你找宗飞，我说西滨港啊。他说这宗飞最应该出现在什么地方？我说船厂啊。然后他就买了这些东西，那我就吃呗。所以你认定宗飞肯定会来这儿？关键是这笔账的数太大了，而且这外城码头这本身就是他地盘，他应该会亲自来收这笔账。我猜测啊，你们明断。逻辑缜密，果然是聪明绝顶。我是赵新成，正在除暴安良，出了副本就回电，不回就是捐躯了。现在有一个非常严峻的问题摆在我们面前，你们谁认识宗飞吗？或者说谁知道他长什么样？那就算他来给我们上菜，认不出来也没用啊。为什么跟着我？你能搞清楚谁在威胁谁？干什么呢？别往那边看，穿花衬衣、小矮个儿领头那个，他跟贩毒的有关联。之前就是他用刀威胁肖律师来的。快点！有熟人这事儿什么？这船厂码头一般都有3、5伙人，余杭没准儿也有6家助理。可这摇头丸、托拉斯，这肯定是只能1伙人，要不然非得打出狗头来不可。这家伙要是跟贩毒的有关系，那肯定跟宗飞是一道的。那你自己能搞定吗？拜托，不是所有的光头都是超人好吗？我能对付2个，你们俩怎么样？那还能怎么样啊？报警啊！报警？你说什么？人家又没打又没杀他。肯定是非法催收啊！这么多人，要不然就使用暴力手段，要不然就以暴力手段相威胁。你相信老梁会在公安面前承认自己欠赌债的事儿吗？怎么还不报警？说好的底线呢？首先我们要搞清楚我们来这儿干嘛。如果宗飞没有出现，我们就报警了，会不会打草惊蛇？别干了！哎，老板娘，老什么老板娘？别干了！去跟着他们，你们在这盯着那帮马仔，要是什么情况的话，给我打电话，我可不想被卷后包架。我跟你一块儿去。我这就3个人，这一群呢，你好歹假仗一下。这事儿没得商量，不会让你一个人去的。你走我后面了。哎，我，哎，哎，有你们这么跟踪的吗？大大方方的不行吗？就你们这样，分分钟能被人发现。我先过去探探虚实。哎，
如果情况不妙，立刻报警。阿贝嘞，阿贝嘞。哎，谁呀？你管我谁呢？宗飞在哪儿？我要见他。有一哥什么事？他卖的货把我一哥们儿给抽死了，你说什么事儿？快点，让他进来。他会不会有什么情况啊？这样的程度，肯定有情况啊。那咱们报警吧。从判决结果来看，没什么问题啊。朱红并没有死。情况是不太妙啊。记清楚，就他俩人，绝对不敢做。俩律师，一个法院的，你们仨不好好打官司，跑这儿来干嘛来了？你看什么了？哈，没什么，随便看看。雷哥说了，有两人看着他新娘的，其余人都过去。这谁啊？穿西装打领带的，房屋中间。哟，还别个徽章。飞哥，宗飞。
这人我不认识。你不认识？来我这儿买东西的，我大部分都不认识。哎，你知道他是谁吗？不知道，连交钱那老头叫啥名我都不知道，更别提他了。什么交钱的老头啊？长什么样？就长那样呗，老头还能啥样啊？这手上有个……闭嘴！飞哥，不是这仨人怎么办呢？你看我这，我意思是说，屋里这人可都遭苍蝇了。你要把他们仨换个地方接着问。这人也是顾客介绍过来的，房东也是卖我面子，现在翘了，得帮人收拾收拾。飞哥，老丫挺，跟他说了这玩意儿不能注射。飞哥，这东西吧，平时卖的不便宜，今儿就请3位免费的爽一把，不是诚心要坑你们，大家互相有个前置，省得你们出去以后乱说。来，你要扎扎我。嘿。臭娘们儿，你他妈让我沾上毒品了！哎，救飞哥，飞哥！哎呀，哎，把他们给我宰了，赶紧追！追！哎，别动！都别动！梁哥，别闹了啊！再有你这么搅和下去，我这行动报告没法写了。知道是法院的还这么嚣张，就是欠收拾的。现在这事儿会怎么样还不大好说。总之，和你妹妹以及她事务所其他律师有关的案子，你都先回避一下。是。别想太多了。哎，新成，怎么了？啊？肖真怎么了？嘿，我今天算是见着狠人了。跟你比，谁都算得上狼面。是，我就看着那帮人刚从窝里出来，我刚要给你打电话，就把我给摁那儿了。要不是有法院的同志在场，我就等着宗飞把你剁成了肉酱再说。你敢？哼！不是故意劫你的增援啊，盯了1个多月了，局面都在掌控之中。邢毅这家伙好不容易走上正道。我就怕他这一着急给你帮忙，再干出什么出格的事儿来。干什么呀？朱红是属于毒品注射过量的。我哪知道？但至少看上去不像是被淹死的。只能等着晚上老何加班赶出验尸报告了。我那同学邹亮啊，据说呢也是死于毒品中毒。我刚刚听他们说，在朱红的尸体旁边有那种白色晶体状的东西，说那个东西只能吸食不能注射。那个东西跟邹亮的那个是同一种。那东西叫灰碱，也叫冰糖，还有很多其他乱七八糟的名字，是冰毒里边的特调，药性极强。只能拿来喝，要是注射的话，
正常剂量1半不到就能致死了。那这种特调毒品啊，每一批生产出来的时候，它的成分配比，那会不会有误差？我是说啊，邹亮注射的毒品和朱红注射的毒品，有没有可能通过毒物鉴定，去识别出是不是同一批灰碱？有这种可能吧？这东西又不是麦当劳，它总不能标准化生产吧？如果他们体内毒品的成分是相同的话，那么他们很有可能就是同一个人被害死的。而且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那人是谁。你带着佳佳进去。爸，进去吧，放心。我找到朱红了，他死了。我想你应该不会意外。死人不能说话，但是朱红的身边还有很多能说话的活人，就比如他落脚的那地方的那个女房东，还有给他提供毒品的宗飞，他们俩都见过你。为什么？你为什么死咬着不放？那家伙打我的女儿，打孩子，赌博吸毒，这个家被他毁得七零八落。不管有没有人推一把，他迟早都是死。为什么这种人的一条烂命可以让你不惜毁掉我们一家祖孙3代呢？朱红不是我的当事人，他这条命到底什么价值，我不想评判。也许在你看来，他死了，对于你女儿还是你的孙子都是最好的结果。但是，如果你真的这么做，就极有可能让2个不该死的人把自己的命给搭进去。你是说那2个讨债的人？他们一样不是什么好人。法律上没有说过不是好人就应该去死。还有邹亮，他注射的毒品跟朱红注射的毒品很有可能是同一种。公安迟早会通过毒物检测完成比对，这是迟早的事儿。我没想要害死他。那个叫什么碱？灰碱。宗飞只是说那东西劲儿大，他也告诉我，那个东西只能稀释，注射会死人的。你是怎么搭上邹亮的呀？虽说他是我研究的同学，我很早就认识他。小时候开家长会，会儿都能见到他。你根本就不认识他。他是你之前在兵团的老战友邝北平给买通的。就是我认识的。北平跟这事儿没关系，我跟他不常联系。真的是好战友。那行，我问下一个问题：你是怎么跟宗飞这样的人认识的呢？在西平港那边钓鱼的时候认识的，
盘谈起来，他们家也是从北边迁过来的。我在兵团那会儿，他爸和他三叔就在后山的林场。那你就敢这么信任他？因为我没得选。爸，是我。朱红，你在哪儿？关廷湾这边，他们要饿死我，还不上钱，他们肯定饶不了我。啊，我得找地方躲一躲。你说，如果他没有死里逃生，那不是正好解决了所有的问题？可是我没想到，他居然有脸来找我。找你干什么？找我帮他。帮他什么？炸死。朱红，爸，朱红，那两个人要是真想杀你，你可以直接报警啊！警察抓了他们，你还怕什么呢？那俩就是催账的，警察抓他们没用。债主还可以找别人来催账，万一碰着比那俩更狠的，我就死定了。爸，我这次死里逃生，那笼子门撞开。你在外头吃喝嫖赌的烂账，你自己想办法解决，不要再给我女儿和佳佳找麻烦。爸，我想过了。这次我没死，干脆就假装我死在关廷湾了。你找个地方让我藏一藏，等过了这风头，我再想办法啊。往哪藏啊？你一个大活人，你让我把你往哪藏啊？哎呀，爸，我求你了，你帮帮我呀！你帮帮我就等于帮研究孩子呀，爸。宗飞甚至都不知道朱红的身份，他凭什么帮你呢？因为钱。那笔抵押贷款，我一定会去查那笔贷款的资金流向的。你既然已经把钱还给了宗飞，你就不可能再拿去还账。不光是那笔贷款，为了安置那小子，我赎回了理财，还提前对付了国债。因为这个，你要杀了邹亮，他讹我。邝北平已经买通他，做了假的对账单据了。他讹你什么？我不知道他从哪儿打听着是宗飞安置的朱红。他经常在宗飞那儿买毒品，花了很多钱，让我给他报销，或者单独给他从宗飞那儿买。他之前在宗飞那儿买的都是注射用的冰毒。不是这种经过调和过的烈性毒品，你不会不知道，而且宗飞肯定告诉过你。你还把这个东西给他，就是想让他通过注射把自己毒死，对不对？你那个同学不仅坑了你，又讹诈我，自己还吸毒，这3点，大凡他不沾一样，都不会死。你错了，他没有坑我，不然我怎么可能会查到这一步啊？还有，我想知道，
你让宗飞收留了朱红那么长时间，应该是不想让他死。可是为什么突然又把慧简给了他？因为我养不起他。爸，你给他钱呀，爸！之前为了安置你，我已经把所有积蓄都搭进去了。这2个多月你又吸毒，我又搭了7万多块，这不是长久之计啊！爸，我求求你啊，你别抱着你那棺材本了吧？啊，我每天在这捧着你，我坐牢了吧？我找我老婆去，我给我老婆一个惊喜，我告诉她我还活着，妈呀！我不想让他再去祸害我女儿和佳佳。何必呢？你走的每一步都是错的。你为什么要来找我说这些？如果你认定这些事是我干的，而公安又找到了朱红的尸体了，你就不怕我逃跑吗？公安要采取措施，需要证据，要有手续。你想跑是跑不掉的。这一半天的功夫，如果你可以把家里的事情安排好，我劝你去自首。这是个法定量刑情节。当然了，如果严秋可以陪着你一起去，这种陪手送手，效果会更好。你说我每一步都走错了，如果换做你，你能怎么办？我不知道。我应该一开始就会跟严秋还有孩子说出真相。真相？如果我把这些告诉他们，不是他们不能接受，而是你没有勇气把真相给到他们。薛律师，听说王博、雷小坤那个案子被黑人的尸体找到了，不是他们直接杀害的。哦，那还是遗憾，怎么死的？我刚得到消息，德治所的张正退选了。那妥了，这回没人能跟主任竞争了。是啊。别美啦，要变天了。什么意思啊？按说只要是主任参选，张正哪怕只是个陪跑的，这种姿态他也要硬撑到底。现在他主动退选，如果不是他打算遁入空门的话，那就是咱们的主任这边要出事儿喽。主任要出事儿？张正退选，是为了主动避嫌。他是怕有人戳着他的脊梁骨，说他趁人之危。而且，2个最受关注的参选人，如果其中一个人出了什么事儿，那么其他人就会拿着放大镜去查另外一个人。以退为进，几年之后这个位置还是他的。更何况，主任要是真的倒了，金富还怎么跟德治争衡？你刚才急匆匆的从西滨港去哪儿了？我去见了趟严培旭。见他干嘛？周英成不是说派人监控他吗？已经派了。我就想过去跟他当面对质，看看能不能套出来邝北平在这件事情里边都做了些什么。那匡出话来了吧？没有。他嘴严得很，自己都扛下来了。这点你应该能想到吧？总归得试试吧。首先呢，现在公安机关有了充分的证据能定他，
就算是我过去给他提个醒，他也有时间安排一下家里的事儿，没准能自首呢。你这好心是对他还是对他闺女啊？什么意思啊你？你瞪我干嘛？就你那点情史，堂姐都告诉我了。哎呦呦呦呦呦呦呦！有那么严重吗？这个问题？紧张。SC46778 from 呼和浩特，杭州 did not arrive on schedule due to airline reasons。虽说你不会是这个案子的代理律师，但是还是希望能在北京见着你。我替被告人和他们的家属，还有邹亮谢谢你。祝你能顺利通过听证。嗨，无所谓了。干嘛还这么愁眉苦脸的呀？不是因为投诉和听证，这么说吧，现在有一个很关键的物证能够揪出幕后的操纵者，而且邹亮把这个东西曾经在他的外遇对象的面前展示过，可如今呢，谁都不知道在哪儿。我就一直在想，看看能不能有什么借口去他的家里头。也不一定在他家吧。怎么说？就南京那事儿，他也是有一些东西不方便藏在家里，或者交给别人代管。你猜怎么着？那哥们儿愣找了一辆不在自己名下的车，把它当成了移动保险箱。哼。拜你和肖律师找到朱红所赐，甭管王博、雷晓坤最后是不是被认定为故意杀人，这结果都是未遂，死刑复核大有希望。我还听说朱红的老丈人也给卷进来了，啊？指不定最后会把谁供出来的。你这算是双喜临门吧？你瞎扔什么？双喜临门可还行？大半夜的，给我拜年来了？邝北平处境不妙，可人还在呢。你和张正后面有什么打算？我是我，他是他，我俩肯定想的不一样啊。张正退选就是笃定你能干掉邝北平。邝北平要是没了，这盘点心就是你跟张正分，占少吃多的事儿，你该问他呀。等这一切尘埃落定了，你要不要考虑来我这儿啊？你明白的。干掉邝北平，金副所就是你的；要干不掉，好好想想你该去哪儿。哎喂，小赵，怎么了？你今天跟严培旭说什么了？我跟他出什么事儿了？你现在在哪儿？我在家呢。是你现在自己来支队，还是要我们过去拘传你？
怎么样？没事吧？严培旭昨天晚上独自外出，出车祸，死了。就朱红那老丈人，是意外还是？海港支队的人呢，一直都在监视他。昨天晚上也有人跟着。他走到环线路入口的时候，谁也没明白他想干什么，突然就横穿主路，被后面一辆高速行驶的货运卡车给卷进去了。畏罪自杀？应该是吧。虽然没留下遗书，但是在家里头留了一张意外身故的保险。受益人是他的外孙。哎。这算是了后事了。写遗书显得太像是自杀，保险公司很有可能拒赔。现在看起来更像是意外，没准还能给外孙留笔钱。保险单都留好了，看来是担心事发之后保险公司不会主动寻找受益人。我这高配的按摩椅舒服吧？你刚说什么？说这按摩椅舒服啊？不是，保险公司怎么着？我是说啊，这保单要是没有交到受益人手上，受益人有可能压根儿不知道这件事情，保险公司才不可能主动好心去找受益人赔付呢。那照你这么说的话，那邹亮不也一样吗？任何生前跟他有往来的机构，不管是委托关系还是雇佣关系，一来无从得知他的死讯，二来就算知道了，也可以装傻，是不会主动去找邹亮的家属进行结算的，对吧？也许是吧。你什么意思？那哥们儿愣找了一辆不在自己名下的车，把它当成了移动保险箱。你京港银行的约我到江州银行见面，几个意思啊？啊？准备跳槽啊？开车。你是怎么找到录音笔的？如果邹亮生前曾在京港银行以外的金融机构设立账户，他的死讯，其他银行是无从知晓的。就算知道了，也不一定有义务去通知家属结算清户。今天我跟薛东去江州银行，发现了邹亮在那儿开设的保管箱。发现了，你们也没有权利打开啊。我们是没有权利，但是在手续齐全的情况下，邹亮的爱人可以。你的这位同学可真行啊，债台高筑都没有卖掉这10几根金条。看看结案之后，能不能把这些再还给陶青。这是什么？古董吗？上学时我见他带过，他说是他爷爷留给他的，应该是有什么纪念意义吧。这东西怎么用啊？直接就能听吗？你别告诉我，这个是锡纸包装的巧克力，哇，十足震惊哎！你们是刚抢银行了吗？放下，那是物证。这个录音笔是用储存卡的吗？在这儿呢，可以用读卡器。来，戴上手套。
你手是湿的，不会电池漏液了吧？你这位同学可真行啊！这不会损坏录音的文件吧？不好说，电池漏液的主要成分呢是氢氧化钾，有腐蚀性的。试试看吧。即便是偶有犯禁呢，那也不是非要一棍子打死。其实我不说，我想您可能都已经知道了。这次审计，我们内部可能遇到一些问题，然后可能会牵扯到一些。你别暂停啊！没暂停啊。这储存卡不会坏了吧？怎么回事？这怎么回事？还能修复吗？这谁知道？还是不行。要不然，咱们先把这个交给公安吧，也许他们有技术能修复呢。但如果是硬件损坏的话，我估计也是。这怎么搞啊？交给公安听他们两个人聊天的开场白吗？那现在咱没听着后边的内容，也不知道有没有邝北平违法的证据啊。没有违法，邹亮会平白无故做一个假的银行单据给我啊。我知道你的推断有道理，但是咱们现在需要证据。这是最有力的证据了。如果现在这个证据没有，我拿什么去扳倒邝北平啊？说句不合适的，如果严培旭没死的话，也许公安还能从他嘴里问出些什么。毕竟他们有执法权，也有专业的审讯技巧。还有个办法。乔律师，这不可能。怎么不可能？先不说我哥在这件事情里是不是应该回避，案件是海港的，我们找向阳支队帮忙算怎么回事？如果把这个东西交到海港，我就不可能再知道事情的进展。对，除了那个赵新成，再把我拘传回去做笔录。你先冷静一下，我们可以看看有没有其他的角度或切入点。我办法已经给过了呀，只要你哥愿意利用向阳支队的资源。不是，这不现实啊！肖律师，我们已经走到这一步了，我已经在律协见过邝北平了。他还是肖闯，在案件承办上没有遵循回避原则，支队那边的领导已经找他谈过话了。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呢？我告诉你又能怎样？你帮得了他吗？你会不会猜疑我？对不起啊，我不知道，也牵连到你的家人了。即便没有肖闯的事情，我也不可能答应你的。有些事情是底线，乔律师。你不是那样的人，可一旦越过这条底线，你就变了。人都是会变的，对吧？喂，肖律师，听说你在西滨港遇险，还好吧？没什么事儿，谢谢邝教授关心。你们这些年轻律师啊，做事儿还是要谨慎点儿。肖少廷有时候不管不顾，他的那些行为既危险，又不一定合法。您什么意思？私自调取有可能作为证据使用的被害人遗物，这类事情
我建议你以后尽量少掺杂其中。您消息可是够灵通的呀。不过我们这个物证呢，好像对您不太有利。是吗？那就让乔晓婷交给公安机关好了。您打电话给我，应该不会是想让我督促他吧？我有我的条件。你说。为什么要选在这个地方？人多的地方，我怕您不放心；没人的地方，我不放心。这么谨慎啊，邝教授。总得吃一堑长一智吧。哎，够你买很多新的手机。我那3个条件呢？让我先听一听录音。你找我有事要说啊？是，教授，我知道您这次来是协助我们做内部审计的。剩下的你回去慢慢听吧。我怎么知道有没有备份？该我验货了吧？他应该是通知邝北平了。你真的觉得替他做眼线，有一天他就能光明正大的认下你这个女儿了？你们怎么知道？从你来所里应聘那天，我们就知道。 100万现金，还有让你成为金副总、移民合伙人协议书，还附有一个事务所合伙人的决议。但你这个协议上的签名，我怎么知道是不是真的？而且，我好像没有看到薛律师的签字啊。薛东和乔少廷有故。 这件事情暂时不要让他知道的好。再说，我和付超还有刘昊天都已经签字了，已经是合伙人的绝对多数了，决议是有效的。知道为什么我只问你要了100万吗？不是我炫富，其实你可以多要一些。因为我觉得这个数额呢，应该不至于让你记恨我，而且我拎得动。 姑且相信你这份协议是真的。最后一个条件怎么兑现啊？你是说肖闯吧？他真的有违法行为吗？当然没有。如果确认他是干净的，领导不会为难的。这件事情和我不相干。 你猜的没错，我确实做了备份。事实上，你拿到的这个就是备份，原始载体我留了，万一有一天我不得不交给司法机关，总得有个刑事要件的效力问题。跟您老人家合作呢，我得万分小心，因为据我所知，能和您共事的，要不然是心甘情愿的死忠，要不然就是有把柄在您手里。 而我
不想成为任何一种。现在，我好像有把柄在你手里啊。这您宽心，也不是多大的事儿。您想，邹亮不是您杀的，朱红也不是您害的。就算你让邹亮伪造了银行单据，又替他掩盖了渎职行为，但依我看，就算经了关，这些加在一块儿，也顶多判个3、5年嘛。你以为我怕坐牢吗？你如果不怕的话，为什么一定要毁了乔少廷呢？我从来就没打算毁过他。你知道，他是我的学生，我一手把他带出来。他不念这份恩情也就罢了，这些年，他一直就针对我。我只是找个机会提醒他一下而已。你都快给我跪下了，你还端着呢？你就是害怕乔少廷，因为你知道他锲而不舍，总有一天会揭穿你。你担心你的声誉，担心你的地位，你担心这一辈子在这个行业里苦心经营的关系网瞬间毁于一旦。你更害怕坐牢。从法学泰斗到阶下囚，这个落差会让你感觉到耻辱和恐惧。而乔少廷是有可能将这一切变成现实的人。这次，只不过是他运气好。老严也是多此一举，把那个姓邹的小子给要死了。要我说，邹亮的事情你就不该告诉严培旭。你说错了，是老严来找的我。所以严培旭并不知道自己有什么纰漏。是你发现了他的纰漏，加上邹亮有渎职行为，然后就被你抓住了把柄。邹亮，那只是凑巧而已。就算没这个小子，只要我想，乔少廷绝对拿不到银行真实的单据。不管怎么说，严培旭女婿诈死，让你有了可以坑乔少廷的机会。老严的事儿，我不可能不管。我知道你们是兵团战友，我们俩是过命的交集，双方倒塌了，滚烫的锅炉，朝我砸过来，老严扑过来，把我压在身下，我捡了一条命。可是老严他深二度受伤。对，在你们看来，我虚伪，我阴暗，我让邹亮制造伪证，我变相协助朱红诈死。我一直想把乔少廷驱逐出这个行业，可我不是冷血动物，我有我的为人做事的原则。我有我要保护的人和东西，在金港，我才代表这个行业的规则。我不管你和乔少廷之间有什么恩怨，我也不知道你做了多少亏心事，这些我都不了解。不得不说，我今天确实有一点被你感动了。如果你们没有害死邹亮的话，我们害死了邹亮？开什么玩笑！邹亮、朱红。还有那个王博、雷小坤，他们是什么玩意儿？吸毒的赌棍，涉黑的流氓无赖，他们就像蛀虫一样侵蚀我们这个社会，他们自甘堕落，连粪土都不如，死不足惜。就算是坏人，哪怕是你，也有权利得到公平。黄北平，跟我们回警局聊聊吧。
我有什么涉嫌违法犯罪的行为吗？我让邹亮知道伪证，我变相的协助朱红诈死。我一直想把乔少廷驱逐出这个行业。你别看我，你搜过了，我身上没有窃听设备的。还回来吧。这个钱是你在金港银行取的吧？大笔提现呢是需要预约的。这就是你们想要的公平。没错，相对公平。你猜的没错，他拿那个什么东西在我身上绕了一整圈，幸亏你和赵星辰说动去了。等等，我有个问题想问他。你怎么知道我拿到了邹亮和你的录音？是，之前他跟我提过，他可能想用这个事儿来要挟我。你就知道邝北平能答应，对吗？在你想好那3个条件之前，那些条件呢，虽然有点贪心，但是并不过分。这条件，动过心吗？傻子才不动心呢，说的时候可爽了。那你为什么要选择帮我呀？动心归动心，总觉得实操起来风险太大了。虽然你跟我一起把邝北平送进去了，可是以后在外面你得罪的人可就多了去了。哎，这个我权衡过，我如果得罪了你，等于也得罪了一票狠人，那肯定扳倒邝北平更划算呀，看起来也更正。我还以为你是念及伙伴情谊呢。你要这么想也行，毕竟曾经我真的挺崇拜你的。王者归来，不知道这个案子是不是得重审啊？在公安给出最终结果之前，我还是以你们的辩护意见作为参考吧。这个案子确实牵扯出很多事情，我们就是盼望法院能够秉承一个公正客观的立场。哎喂，乔律师，我是5万，记得吗？借你钱那个。哦，我记得。我借您的钱不是还没到还款时间吗？啊，没事。你现在哪儿呢？我现在北京呢，有什么事儿吗？啥时候回啊？我今天下午2点的飞机，应该5点多到。得嘞，那机场见啊。这是你第一次来北京出差吗？嗯。感觉怎么样？有点冷。还好吧，可能是你不太适应北方的气候。我小的时候就有很多朋友问我，你是不是觉得害怕吗？从那么高的地方往下跳，仙人球长满了刺，伸手就抓，伤口流着血还嘻嘻哈哈的。因为我的身体不会告诉我什么是危险，所以我不会觉得害怕。我以前试着拿刀划自己，一刀下去没什么感觉，我就再划一刀，等血凝固了，就再划一刀，血越流越多，我开始觉得自己的手指慢慢的发冷，我才意识到对我而言，冷才是危险的信号。
在害怕什么？薛东一开始找到我开出条件，让我去德士所帮你，但是我不知道这后边还有张主任。这算不上一个恶毒的阴谋，就算有个人利益掺杂在里面，但发心是好的。再说了，这事儿已经过去了。一直到最后，我都站在你这一边，是我自己的选择。我知道。只是我不知道自己选错了没有。你为什么会这么想呢？铲除了邝北平，在京港这个行业从此就是金福和德智的天下了。换句话说，也就是你的那2个校友的天下。这个局面有我一开始就知道的，也有我没看透的。乔律师一开始是都不知道的，还是全知道？我当时并没想那么多，但是你说的没错，现在确实是这样的局面。站在行业塔尖上的到底是邝北平还是张正？真的区别有这么大吗？会好一些吧。说句自大的话啊，只要有我在，张正不管怎么说也会收敛一点。和张正不一样，你是个温暖的人。但是乔律师，如果你想要自己牵制他的话，总有一天他也会容不下你的。但他要是敢，我就和你一起干掉他。行了，乔律，咱俩2清。2清了啊！我不跟你借了，你哥们儿替你还了。我哥们儿连本带息。叫什么名字？叫什么名字我还真没问。那长什么样啊？戴个眼镜，挺不招人待见那样的。哦，你说韩冰吧？那他除了替我还钱之外，他还说了什么吗？他还说他和你一样，不喜欢欠人情。哦，对了，你好像真的误会他。走了。别皮了，这多危险啊！到处都是车。你这什么情况啊？幸亏你劝我悬崖勒马，这韩律师呢又有那么一点讲究。所以你的车赎回来了。但是现在有个涉及到命运抉择的问题需要选择。